老牛，这么巧啊！好久不见，干什么来了？啊，我陪我老婆出来取点钱。你好，取个钱还是要？站住！秦总，出事了！松树坪中安银行抢了又抢了，抢了7万块钱，当场1死2伤。张可汗，肯定是他。马上调集案发地点的监控录像，把他逃跑位置给我锁定了。明白。我知道了，秦总，刚刚接到群众的举报，张可汗搭乘摩的去了城桥。城桥。喂，你马上打给陈队，啊，如果这个张可汗在城桥下来的，那他有可能会往4个方向逃窜啊，抓紧布控。第一条，继续沿城桥街往前走，与之相连的是国道319线。第二条呢，倒回这个中丰路，沿红岩正街离开。第三条，沿一条公路乘车，它会进入那个城桥附近的工业园区，这里人密房多。最后一条啊，顺着一条小路会踏上铁路，在城桥正街附近，有2条铁路交汇。哎，你干什么呢？把身份证拿出来！各位观众，现在我们已经来到了案发现场，可以看到案发现场已经拉起了警戒线，到处是警车和围观的民众。同样，我们也看到法医在进行现场的取证，我们的医护人员也在第一时间来到了案发现场，将受伤的民众送往医院进行救助。跪下！怎么了？秦总，我们的铁警在巡查的时候碰到了张可汗，牺牲了。秦总，这不就是你说的那个第4条路线吗？这条路线出城最慢，他为什么会选这条路线呢？秦总，铁路线离云乐山不远，张可汗从小在那边长大，对那片山熟得很。这会儿他应该朝云乐山方向跑了。阿峰，去调视频，把案发现场铁路沿线200米视频全调出来，看看能不能确定他行动路线。快去！是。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云城警方调来大量学生支援调查，目前已枪声再次响起，云城再发血案，爆头哥重出江湖。810抢劫杀人案案发之后，警方立即调集了大量警力，追踪嫌疑人的逃跑路向。聂警官，我们警察学院的学生都调过来了，这是第一批，后面的马上就到。辛苦了，这边。没什么困难，张总队长，这次情况比以前好，比以前规范。那好，你们抓紧展开工作，全程布控，防止嫌疑人外逃。我接到通知要到国外出差，有什么紧急情况直接联系陶婷。好。秦总，现场的视频已经提取了。哪个？在那儿。秦总，您看。还有另外一个角度的。
就是他，就是他。秦总，签单结果出来了。哦，中安银行用的是 M20，山海铁警用的是9毫米手枪，就是319杀哨兵那把枪是吧？嗯。马上通知下去，各胶东要道设卡排查。秦总，西城跟中城飞过来了10多个人，说是来支援我们的。还有个事，中城警方在网上发了消息，说我们云城放走了犯罪嫌疑人。他们怎么能这样呢？太不讲兄弟情义了吧！来，各位，开个会。来。西城的人在哪里？让我看见你们。这里。中城的人在哪里？让我看见你们。这里。云城的人在哪里？让我看见你们。这里。好，同志们，这一次是我们最后的机会，也是考验我们意志、能力、耐力、综合素质的时候，所以我希望这种时候大家先不要抢功，心里先想着能不能把人抓住，再想着立功的事儿，好不好？好不好？好。队长，秦总，坏了，我刚从山上面下来，云城的人都跑到云乐山去了，3万人呀，把云乐山给围了，7000的警察，2万3的部队。喂，陶定，我。现在这个案子必须得拿下来了，啊，影响太大。我的意见是，发动群众，根据张可汗那个照片，发 A 级通缉令。我知道，现在这个案子媒体炒得很热，但是现在我们已经顾不了这么多影响了。我们要的什么？我们要的是这个人归案。8年了，这个人戏弄我们8年了，啊，一次次错失机会。不是差这儿就是差那儿，这简直就是在检验我们警察队伍到底行不行，到底能不能打赢仗。太凶残，太猖狂了。我们研究他那么久了，他所有的反侦查手段都是针对我们公安机关。但是老百姓，他反侦查防不了，因为他必须生活在老百姓中间。警察有多少人，老百姓有多少人？我们不能铺天盖地的把老百姓变成警察呀。但是我们可以让每一个老百姓知情。陶婷，你的意思我都明白，我也非常支持你。我来协调，发 A 通。
秦总，A 通批下来了。立即印发通缉令，300万份，准备车辆人员，把云城的大街小巷都给我贴满了，把华江沿线主要城市全都给我贴满了。2012年8月10日上午，云城市松树坪区中安银行一储蓄所门前发生一起持枪抢劫杀人案，犯罪嫌疑人张可汗杀死1人，杀伤2人，抢走死者随身财物后潜逃。张可汗，男，汉族，42岁，松树坪人，身高1.67米左右，中等偏瘦身材，肤色较黑，长方脸，眉毛较浓，双眼皮。右眉中部有1颗黑痣，左耳廓后有1颗黑痣，右上唇有1块泛白胎记。云城口音，会驾驶汽车。对发现线索的举报人，协助缉捕有功单位或个人，将给予人民币50万奖励。喂，你好，派出所，请问有什么可以帮你？我在那个大顺商场，刚刚在那个1楼上2楼那个自动扶梯，我看到了张可汗。我们到了，你在哪里？我就在那个商场门口呀。你挥个手，我们看一下。你还没看到我呀？哎，这里。行，我看到了。是你报的警？是我，刚刚我还看到他在那个商场门口，转眼就不见了。人在哪里不见了？就在那个里头。就是这里。你不要急，你慢慢说。当时我从下面上去，他下来，他还看了我一眼。我手机里有照片，绝对不会做的。快点，就在前面。这里，他从这下来，我在这上去，在这里他看到我的。你有没有看见穿什么衣服？有没有包？穿了一个条纹开衫，手上拿了一个黑色皮包。黑色皮包，条纹开衫，黑色皮包，覆盖找，我去上面。喂，常女，山下怎么样？通缉令发1天了，有没有什么线索？一共有121条。哦，有没有用的？没有，全否了。其中有一个电话是地下民警打的，向茂林上京，已经处理了。那有没有争议的？有3个是有争议的。你把有争议的拿上来，一起研究一下。哪个商场啊？你确定？他进商场的时候就看到通缉令了，他在坐商场自动扶梯的时候，一抬头就看到他了。是。确定无误。那好的，你让他把那个电话号码留下，随时保持联系。哎，小李，这里有个人说在大顺商场看到了张可汗。这些人怕是想钱想疯了吧？昨天才杀了人，今天就跑到商场里面去，这怎么可能啊？他怕是吃了雄心豹子胆吧？我先去汇报。秦总，这是小柳他们找的3个视频，他们在路上已经排除了2个，就剩下这1个了。商场。就是他，没错。钟诚案发第3天去的商场，这次案发第2天又去商场了。你看一眼就能确定？我确定，他这个秦总，我们大家都很相信你。你如果这样说的话，可能会扰乱军心的。
我提醒你，现在还有3万人在这个地方围着呢。是，我不应该在这儿说。我马上下山下去喝茶。柳儿，哎，你怎么看的？你觉得是这个人吗？你说呀，心里怎么想就怎么说，没事儿。我觉得像。为什么？因为你说的那些特征，他身上都有。那商场还有其他角度的视频吗？好像有。赶紧把商场所有视频调出来，赶紧。好，我来安排。没问题，就是他。他右脚有毛病，每次上楼梯都会先迈左脚，走10几米他就会回头，上楼梯上车都会回头。你看，回头了吧？从这儿数，10几米，10几米，看回头没有？回了，回头，错不了。一会儿我给你发一东西啊，你看看，这个东西呢，我也发给忠诚了，这个人已经是被否的了啊，我希望你好好看看，拿出一点依据，拿出否的依据，懂吗？懂，明白了。好。喂，吴老师啊，您能赶紧到云城来吗？我感觉这一次可能会有结果，我希望您能见证这个历史时刻。好，我马上就去，今天晚上到。好。哎，6万，才这么点儿？你存5万，自己留1万，存到我之前让你开的那张卡上，2张卡分开存。
知道了。我让你带的东西带了吗？嗯。你要这个干什么？哥，我们跑吧。跑什么跑？我好怕呀！老子天天在坟地里睡都不怕，你怕什么？过2天我要干点大事，等有了钱，我带你到外地耍。啥时候嘛？到时候我告诉你。回去吧，我走了。小灯，秦总，视频我们看过了，这个怎么可以否呢？我们看了3个小时，这个人就是啊。好，我知道了，赶紧歇会儿。秦总，我就不歇了，我继续研究一下。好。喂，秦总，我小廖。这个人不能否啊，就是这个人。我们做了一个详细的说明，您看一下邮件吧。而且这个人的步态特征，我们通过该男子的身高体型与张可汗对比，发现2个人高度相似。而且这个人的步态特征与我们之前研究的张可汗的步态特征高度吻合，都是右脚有毛病。往前走时腿会往回勾，上下楼梯必先迈左脚，右脚比左脚快0.02秒，走10步左右就会回头。还有810案件后，第2天就出现在商场和中场106案件后，第3天就去逛超市，也够了。哎，小廖，我这邮件已经看到了，好吧？先这样。谢霆，您下山吧，可以下山了，肯定是张可汗，没有问题。我们对比了319的视频跟这次的视频，这个人的右脚比左脚快了0.02秒，绝对是他。这是我吴老师啊！哎呀，托儿，您来这么快？这么大的事儿，我能不快吗？怎么样，顺利吧？挺顺利。顺利。你小子，又给我报喜不报忧吧？啊？吴老师，从319到今天3年了，从案发第1天已经8年了。我们吃了很多亏，也吃了很多苦。这一次吧，有一些事儿，我都知道了。那边在微山，这边商场呢，又发现了嫌疑人的视频，但是就是不被确认，是不是？也没有不被确认。西城的视频专家还有中城的都确认了，就差云城。这儿，车到山前必有路。我们又做了视频对比，的确，319案件的视频呢和这个视频都显示，这个人的右脚要比左脚快0.02秒，绝对是他。这样，这个商场里还有多少视频？全都调出来，全都看一下。
请。秦总，张可汗从来不用电话的，这到底是不是他呀？你都这个时候了，你说这废话干嘛呢？如果你觉得不是，你证明他不是不就行了吗？你不知道摸排工作里有查否这一项吗？你为什么不尊重专家的意见？你与其质疑，你不如去证明。我证明什么？证明什么？去让技术部门查这个手机，证明什么？张可汗，男，汉族， 42岁，综述平人，身高1.67米左右，中等偏瘦身材，肤色较黑，长方脸，眉毛较浓，双眼皮，右眉中部有一颗黑痣，左耳廓后有一颗黑痣，右上唇有一块泛白胎记，云城口音。对发现线索的举报人、协助缉捕的有功单位或个人，将给予人民币50万奖励。秦总，秦总，有新线索。视频上的手机是非实名的，只跟一个人联系，机主呢叫蒋美珍，实名。两个人看上去呢是情人关系，短信内容在吵架。女的说外面都在说男的抢的是20万，为什么只跟她说是6万？还有就是，男的对女的讲述了别人不可能了解的810抢劫作案和杀害铁路民警的细节，并且说准备在14号再干一次大的。14号，就明天。对，赶紧通知所有人来指挥部集中开会，商量抓捕方案。是。秦总，现在情况都已经调查清楚了，我们商量了一下，得出了一个最好的方案，就是等他开机。我们盯了他们很久了，他和蒋美珍的手机都是关机的。好，我来说吧啊，现在我来讲啊。我们专家组啊，最近1个月一直在研究张可汗的心理模式，啊，这个不拿手机，只是他的外在表象，他还是有手机的，但是以这个人的性格，他绝不会留下任何把柄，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还是不是要考虑，他手机扔了怎么办？他不带手机怎么办？等他开机吗？也许你永远都等不到。现在这个机会稍纵即逝，所以我的意见不能等，要主动抓他。唯一可行的办法就是迅速调集便衣过来。便衣怎么抓？目标怎么确定？我们有办法。常务局长，云城有多少个公墓和私墓结合的地方？光坟圈子不行啊，必须是公墓和私墓结合的地方。有3个地方。松树坪有没有？就是张可汗家附近。有。好，我们不可能全程布置啊。根据我们的研究结果显示，张可汗的手机消失最近的地方就是松树坪，所以首选松树坪。这半年多啊，我们对张可汗的习性已经了解得很清楚了。根据我们的研判，明天一早
他可能会出来作案。我直接布置吧，啊！今天晚上必须调集至少300名便衣警察过来。分3条线布防，第一条线是刚才我说的山上公墓和私墓结合的这条线，第2条从山上下来公路沿线，第3条银行，因为他还要抢钱。300人，现在已经9点半了，根本来不及啊！来不及啊！是啊。好，你要300，我给你400人，明天早上8点布置完毕。好，但是不能8点，必须早上6点钟上岗，因为这小子有早起的习惯，每次吃早饭都6点多，最多不超过7点，6点多他就出来了，6点一过就下山了。大家现在听我发布最后的命令。小朱，你拿笔记一下，会后要一字不差的传达下去啊！是，所有干警必须提高警惕。今天晚上回去把功课给我做足。张可汗持有枪械，善于伪造特征和习性，一定要高度警惕。但是见到他一定不要慌，认不准不能动枪，也不要盘查。记住，不要盘查，一旦盘查被他听见了，那这个人就没了。你一旦惊了他，你是抓不住他的。这一次是我们最后的机会，如果犯罪嫌疑人从你身边划过去，按照我们的规定是要接受纪律处分的。最后一条，我们的目标力争抓活的，但是如果这个人对你的人身安全产生了威胁，那就就地击毙他。3点钟，一线布置完毕，2线正在调集。3点15分，3线布置完毕。通知所有布控人员，枪不能背在身上，都要收在挎包里，不能让人看到。龚老师，您打算去哪儿？听你的。秦总，你的配枪。不用。上车。秦总，我们现在去哪儿？我们干嘛不定在蒋本生的住所呀？这个人今天绝不会跟蒋本生在一块儿。那我们现在去哪呀？北是江边转，
要注意安全，跟不了就放弃，留给下一个。明白了。喂，秦总，人被击毙了，我们打死了张可汗。再说一遍。人被击毙了，我们打死了张可汗。
8年了，川儿，这已经是最好的结局了，啊？来吧，传达任务。由于犯罪嫌疑人被直接击毙了，为了保证万无一失，我们要做最严格的法律证据检验。啊，1要做 DNA 检验，2要做指纹检验，3要做枪弹比对，4要让家属过来进行尸体辨认。我们一定要做到铁证如山，不容辩驳，给社会一个交代。麻烦你确认一下，这是不是你儿子张可汗？是。那你签一下字吧。这么年轻，漂亮，啊，怎么跟这种人、这种恶魔混一块儿了？啊？张可汗有没有跟你说啊？如果今天他得手，让你去南山把他藏那把枪给他送去，有没有？那你知不知道他拿到那把枪以后要干嘛？啊？你看着我，看着我，他要杀你，他下一个准备要杀的目标就是你，知不知道？你在他心里是个啥？猎物，挡箭牌。帮他脱身的挡箭牌，知不知道？那我现在跟你说了，你知道了吗？张可汗有没有手机？以前没有，他不用手机，是我要求他买的。他说每天开机半个小时，约好地点跟我见面，我就过去。那他到云城开枪杀人，这事儿你事前知不知道？我只知道他说要干大事情，但我不知道他要干什么。你知道他要犯大事儿，你为什么不报告？啊？为什么不逃？你有机会离开他呀？啊？为什么？你告诉我。
我掉，他会杀了我。我有病，大夫说我有先天性心脏病，他答应要给我治病的。他还给我买了金项链，买化妆品，还买了艺术照。我怕他，我离不开他。我反正就是烂命一条，我走到哪儿算哪儿嘛。回来喽，终于回来了。这辈子无数次的出出进进北行城，这次是我最舒心的，终于可以告老还乡喽。吴老师，这个案子破了，我这辈子当警察也值了。不管是对我自己，还是对这份职业，都算有了交代。可以说无憾，此生无求了。川儿，这个话我说行，你可不敢这么说呀。哎呀，对你来说一切呀，这都才刚刚开始啊。此生无憾嘛，可以说；此生无求不能说呀。往后这还不知道有多少事儿都在等着你。哎呀，我就是高兴高兴嘛。哎，评奖、评功、总结，厅里啊，一定会给你开一个隆重的庆功会的。给我庆什么功啊？要说功，您才是居功甚伟呢。是您跟厅里申请，把我调到这个案子的。要感谢的话，也要感谢有这么个平台。如果非要评功的话，那我的意见是，多给那些参与办案的基层民警，像张健、蒋学义，都应该给特等功。他们真是了不起。老赵，我小何，他还睡着呢。金莲，我没什么事儿，就是昨天晚上刚从菲律宾回来，想跟这儿碰个面说道说道的。赵飞啊，你难兄难弟。喂，哎，川儿，起了。哎，我跟你说啊，我刚从菲律宾回来，这第一时间就想跟你通个电话，看看能不能碰个面说道说道。你别电话里说了。来家里吧，来家里一块儿吃个饭啊！家里说。这吃饭算了吧，回头再找青莲骂我。何青莲骂你？何青莲他为什么骂你？你这不是好不容易才回来吗？这刚一回来我就过去，这不招人骂吗？他是为……老赵，你不来我才骂你呢啊！你把李文还有海平都给我带来。这电话你打我打？我，行，这样。是。哎，谭霞跟李文什么情况？俩人好上没有？我锅糊了。
这阵面活得可真好，可算看见你有笑模样了啊！案子破了，你这心里边也踏实了哈？踏实啥呀？川那腰疼的都直不起来了，还硬挺着。你说说，奔五的人了，一点不知道心疼自己，还当自己20-30岁小伙子呢。别说他了，哎，有时候我觉得咱们还是年轻人呢，真的。这孩子们硕士都快毕业了，咱们确实老了。但他那腰啊，你真得好好管管。他这案子没破，那压力也大。我有时候想想，那我这能少说一句就少说一句。饺子就酒，越来越油。呦，等一下，尝尝，这白的你可少来点。没事，今天应该喝点。来，莲姨，杯子。哎，好嘞，谢谢。海正，往那边倒。先给莲姨倒。来，醋。来吧。好几年了啊，去这么一次不容易，得说道说道。怎么说的？当然是给您庆功了，拿下张可汗。姐，我爸就是一头孺子牛，只知道低头拉车，从不抬头要功。这白瞎我爸那么心疼你，要跟他邀功，他得跟你急。有这么说你爸？那孩子说的没错呀。你说他破了那么多大案，啥时候把功劳往自己身上揽过啊？都给了基层同事，是不是啊？还有夸的吗？啊？没有了？还有吗？好像也真的没什么了。功不可没，绝功是美。要夸就使劲夸啊！在家我喜欢听。来，走一个。来。没干啊，傻小子。金爸，张可汗的报道我全看了。哎，我就在想，哪一天啊，我能跟您一起办个案子，那我这辈子都值了。您要是我领导，我这辈子可太幸福了。可别啊，我不是这么好领导，性子直，情商低，肝火旺，有点自知之明。我觉得这不是缺点，最重要的是能把事儿给干成了。姐，你是不是心痒想当警察啊？看你头痒。你怎么都打我？我又不是木鱼。你不是木鱼，你是榆木，榆木脑袋。哎，今天刚好人挺齐哈，我跟你们宣布一件事儿啊。萍萍下个月考雅思，今年就能去英国了。哎，曹老师家那曹阳是不是也在英国呢？可不是嘛！哎呦，那洋洋读得好，都读到博士了。我让萍萍也报考的那个学校，爱丁堡大学医学院，两个人在一块儿还有个照应，挺好，真好。选大学你也操心啊？嘿，那我是他妈，我不操心谁操心？我都25了，你就是85，我不还是你妈吗？
妈到单位了啊，你呢？上课上没有？考试的东西都带好了没？别马虎。妈，我又不是小孩了，我该干什么我该带什么，我脑子里都过了好几遍了，你别那么操心了，行不行啊？行，妈不操心不操心。那你放轻松，好好考啊。妈下了班过去接你。哎，行了，我先挂了。你来干嘛？我来考试啊。哎，你来干嘛？我也来考试。请各位考生做好准备，考试马上开始。玉儿，哎，你咋跑来了？我猜你会在这儿啊，我正好没事，我顺便过来看看。放心吧，应该没问题，肯定能过。这都复习半年多了。哎呀，这考完试再有几个月就能出国了，心里也就踏实了。挺好，出国去看看。现在这社会多元。孩子的选择越来越多。这个之后出国是孩子的意见还是你的意见？我的意见呀。你是不是觉得我管的太多了？没有，孩子有时候该管还得管。可不嘛，我必须得管。跟你说，这些年我真的觉得我心里边亏孩子，我得补。我得好好管，别让他磕着碰上，要不然我心里难受。但是想想，海平今年25了吧？咱们当年25岁的时候都独当一面了，也没啥好担心的啊。警察世家的孩子，没那么娇气。平平是不是跟你聊啥了？那他跟我聊的可多了。那是，就跟你亲，跟我都没话。那他有没有跟你聊出国这事儿？他想不想去？这事儿他真没跟我说。哦，那行。你考警察，你爸妈知道吗？知道，我可是光明正大的。那你咋不告诉我？我哪敢告诉你呀？啊，那我不成了往你伤口上撒盐了吗？谁不知道你最大的愿望就是当警察？不过姐，你这也够厉害，明修栈道，暗度陈仓。你就不怕文一知道了削你？怎么削我？我现在已经生米煮成熟饭了。他不能绑着我再考一次雅思吧？文怡这脾气，我窜上来，谁也压不住。说啥来啥。哎，姐，你总不能一辈子挂他电话吧？关机了。可能没考完的吧？不会呀。出来的学生都差不多了，我进去看看啊。哎，去，再等着。进去干嘛？我给你打个电话问。哎，你这天天就是白天学雅思，晚上偷偷复习呗？那可不，时间多紧啊！谁呀？我爸。哎，爸。喂，小郑，考完了吗？考完了。你看见你姐没有？没有。对了，我姐不是考雅思去了吗？你重说。你是忘了我是干什么的了？
那个，我跟我姐在一块儿呢。你等着别动啊，我和你文姨马上过来。哦，好吧。我爸来了。事儿不大。文姨也来了。姐，要不这样，你先走，我一会儿跟他们解释。我帮你顶雷。我不走。啊？来就来吧，我迟早得面对。我等着他。带我到这儿干嘛？这次考得怎么样啊？放心吧，肯定能考上公务员。萍萍是不是来考警察了？是不是？啊，海正是来考警察的。我考完了，你在家里面等我吧。干嘛你们？穿着警服，不能动手。去。这些花儿都是大山子派出所的人送过来的。他们年年都来，局里的老人都退了，年轻的也来，他们都听过生子的事儿。感谢同志们还都记着他。生子，大家都记着你。今天我想跟你絮叨絮叨你姑娘的事儿。她之前一直想考公安大学，我一直拦着，我反对。但是现在如她所愿啊，她真的成为了一名警察。有时候我也在想，会不会之前是因为我太狭隘了，所以才没有支持他。
我太知道这条路有多难走了。我现在真的不骗你，我又开心又担心。咱们俩就这一个姑娘，我真的很担心，怕她出啥意外。妈，怎么猜到？先别让我开心呢，是因为她跟你一样，也穿上了金丝。她继承了咱们的这身衣服。妈，咱今天不难过，跟爸说点高兴的。爸，你看，我终于当上警察了，我今天也特别开心。我现在就是想让我妈告诉你，你看我穿这身警服漂不漂亮？生子，你姑娘穿上这身警服，真漂亮。怎么没人说说我呢？我穿这身怎么样？没想到，啥没想到吧？没想到你穿上这身警服了，也挺好看的。行了，走了。还行，还行，还行，啥呀？还行，就是很帅。夸我干什么？秦爸，啊，你看我终于当上警察了，高兴不高兴？我当然高兴了。你知道吗？其实你当年在篮球场跟我说的那些话，对我来说特别重要。我说什么呢？你忘了？你说学医也能当警察呀？我说过吗？啊，你全忘了？咱俩还盖章呢。什么盖章？那叫拉钩。你不记得了？我当然记得。海平啊，现在你当上警察了，那我要再问问你，你为什么想当警察？我爸死得不明不白的，我不甘心，我过不去这坎儿。错了，你爸死得明明白白，他是为了抓牛玉国而死，他是烈士，是英雄。虽然现在牛玉国还活着，但并不等于你爸死的不英勇。海平，你当警察了，不能心里面只有恨，要有爱。有爱，对，热爱，热爱这份职业。你知道我们身上这身警服是什么吗？是什么？是盾牌，是保护我们热爱生活的盾牌。盾牌，盾牌。爸，你们聊什么呢？没聊啥。你知道警服是啥吗？警服？你说警服是？你啥也不懂。警服是盾牌。叶海平，您是？哎，马朝阳，来报道的是吧？马队长好。啊，正好啊，一会儿开个会，你也过来听一下啊。来，进。
哎，海平，自己找地儿坐啊。嗯。咱们这儿是谁也顾不上谁。马队，来，进来坐。马队。哎，海平，自己坐啊。我们一般是分3个组，一组呢10个人，一天要去7、8个现场，反正不是在现场，就是去现场的路上。饭啊都是车上吃的。喝水。马队，我们今天开什么会？我们要跟刑侦支队一起合办一个案子。支队的程队一会儿要来，具体的他来说。哎，程队，人到齐了吧？哎，我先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情况啊。是这样的，昨晚高新区发生了一起枪击案，有人呢从对面楼向一个酒店开了20多枪，打碎了一整面墙的玻璃。我们后来领人查了弹道，发现一栋居民楼，就这个楼，离案发现场100米。最符合射击位置和距离。大家看这个图，我们目前已经锁定了那栋楼的住户，现在就需要刑事技术大队的支援，来做一下心测。高队长已经到了，正在心测室弄设备呢。心理测试。马队长，这个案子我能不能跟着上？像你这种刚来见习的，在家好好待着，准备文件。我辅修过心理学的第2学位，但是心测我没有接触过。我不说话，不捣乱，我就在一边跟着学。行吧，那这样，你把这份嫌疑名单一会儿给高队长送过去。你啊，正好还没有跟高队见过面，你在我们这儿见习完是要回刑事技术大队的，跟高队一会儿好好学习，去吧。好。右转，到头。好，咱们基础的这个心测编题已经整理好了，你再过目一下。好的。然后这个心测室已经贴上。是高队吗？哎，我是，你是？我是叶海平。哦，马队让我把心测名单给您送过来。听说你分到我们技术大队了啊？这20多个，这可不是小活。一天测不完。一天肯定测不完，我们一天呢最多测3到4个，而且这个编题呀得有针对性，不能说谁都那一套。你们排一下顺序，我分一下组。好，那你先去忙吧。高队，我能留下来帮忙吗？马队那边已经打好招呼了，我想跟您学习学习。行，没问题。一会儿你就留下来看看我们怎么工作的。等回头你见习完回大队，我再慢慢教你具体的。你再看看这个心测编题有没有需要添加的，隐私测试之类的，我再整理一下。高队，我现在需要做点什么吗？现在这样，你去看看人都来了没有？好。一大早就折腾人，现在查出什么来了？哎，我告诉你啊，我现在正怀着孕，不能接触电脑。要是有什么3长2短，你们得负责。好，大姐，你先里面休息会儿，行吗？程队，有规定怀孕不能做测试。你确定？这点常识我还是有的。大姐，抱歉啊，您怀孕几个月了？3个月了。您放心，我们呢绝对不会伤害你，我们只是了解一下情况，一定会为您的安全负责的。一大早警察就来敲门，全楼的人都被折腾起来了，饭都没有吃好，这叫负责啊？你的心情我们理解，这次情况比较特殊，的确是有点折腾，可你得明白，是犯罪嫌疑人折腾，可不是我们警察折腾啊。您看看，我们从大老远忙到现在都不容易，我们也不是随便叫个人过来。根据情况，犯罪嫌疑人就住在你那个楼里，要是不找出来，谁知道下一次他会往哪开枪？那是得仔细查了。哎，我也理解你们，我就是脾气急。这样，今天啊，我们不开电脑，也不连设备，您放心，就问你几个问题啊。来，程队，
你把那个椅子帮我转过来一下。您坐到那边去，我就问你几个问题就行了。别紧张，就简单问几个问题。知道什么就答什么，不知道就说不知道，不想回答就不回答，直接说就行。行，你问。昨天晚上你在什么地方？在家。跟谁在一起啊？跟我老公。你有没有听见枪声？好像有听见。哎，我还叫我老公起来看来着，他睡太死了。你有没有听到楼道里面有什么声音？比如说有人说话或者走动？好像有人出来看。哎，其实吧，我觉得大家应该都听见了，但是早上一问，他都说不知道。你昨天晚上在什么地方？在家里面。你家都有谁？有老婆有孩子。有没有听见枪响？枪声没有。你家里是不是有一支枪？没有。在家里。跟谁在一起？昨晚上和家人在一起。有没有听见枪响？听见了。有没有听到楼道里面有什么别的声音？有。11点左右。大概11点吧。请进。请您把墨镜摘一下。那不行，我眼睛不舒服，昨天没睡好。这是我们的规定，请您配合一下。你昨天晚上在什么地方？我在家呀。你家里都有谁？我和我老公。你有没有听见枪响？没有。你家里是不是有一支枪？没有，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用过那支枪？我没有。你丈夫有没有用过那支枪？我不知道，他的事情我从来都不参与的。是不是她丈夫？反应特别大，不管他表现多酷，只要一上机器，全能出来。在家里吗？我说了，我不知道。那我们开始了啊！麻烦您看前面，谢谢。那我们开始了啊！麻烦您看前面，谢谢。你昨天晚上在什么地方？在家。跟谁在一起？跟我媳妇儿。你夜里有没有听见枪声？没有，我睡得很死。你家里是不是有枪？没有。拿枪的那个人是不是你？没有，不是我。你怎么处理这枪的？是不是送人了？没有。是不是毁掉了？没有。是不是藏起来了？没有。藏哪儿了？哎，找着了。制式手枪，64。哟，可以啊。高队，哎，这个技术太神奇了，我今天真是开眼了。你也很赚啊！
这一来就赶上一个破得这么快的案子。我是觉得今天特别刺激，这简直就是无中生有的找答案啊，不可思议。这不叫无中生有，这叫做还原案发现场或者时空还原。其实现在国外有很多法庭都会采纳新测的这个结论作为证据，但是我们现在还做不到，希望有一天也能实现吧。高队，我能不能见习完回到技术大队的时候就选择心理测试这个方向？当然可以了，我就等你这句话呢，看好你啊。我没看错吧？陈妈，你亲自下厨啊？你以为你看的是幻觉吗？你秦爸什么不会干？这鸡蛋我可不吃了。我给你换啊！没事。老秦，今天到底谁来呀？你亲自下厨啊？暂时保密，神秘嘉宾。不是，你这10几年不进厨房，你做的饭能好吃吗？一会儿你尝尝不就知道了吗？我可不敢吃。呀，我知道了。哟，曹老师，您怎么来了？我这不是送战友吗？洋洋，别，曹老师，你金叔老师，哎，曹老师吧？哎，当警察。哎呦，您先说，我忙着呢。跟你学的嘛。我听秦叔说，你跟文怡也演了一出《碟中谍》。你又回来了？朝阳哥，哎，你啥时候回来的？刚回来。你也太帅了，可以吧？进来，走。哎，这帮孩子很久都没。刚我就问他到底谁来，就是不跟我说保密。这就是金块。哟呵，洋洋啥时候回来的？这咋还穿上警服了？哎，是这样，洋洋回来了。不是你来，我你去看看，你去看看。当年一起约定当警察，没想到真的成真了。是不约而同。其实啊，我也是因为我爸。我也是。哎，曹阳哥，你一个爱丁堡大学医学院的生物学博士，你当警察能干啥呀？对啊，我跟你们说啊，现在物证中心啊，正需要我们学生物的，像是 DNA 这一块，已经大规模用在刑事侦破上了。比如说，在一些案件的犯罪现场，如果能提取到 DNA， 就可以利用 DNA 来准确锁定嫌疑人。从现在的趋势看 ，DNA 的运用会越来越普遍，未来还会有更大的飞跃。哦，听着好高级啊！不愧是学霸。哎，你们怎么样？选好方向了吗？我回刑侦支队技术大队做新测。新测？哎，可以啊，你学的心理学正好适合。我想去打电诈。行，现在电诈形势啊非常严峻，正需要人手。哎，可以啊，你们两个小屁孩都长大了，挺有主意啊。你也是个小屁孩。我比你们大。郝婷，秦总。哎。哇，怎么样？行吗？太行了，很气派啊！哎呦，这个是一个电诈的数据平台是吧？是，这边是大数据指挥中心，那边是视频监控中心。我跟2位领导简单的汇报一下吧。我们正在尝试全新的打法，各地市都要派人来，带着地方的最高权限来到这个平台，案发后第一时间上传到网上，做统一的研判。可以。刘处，我是俊杰，我在总队值班呢，刚接到锦城市局的电话，锦城发生了一起命案。今天早上4点来钟吧，在郊区的一个山坡上面，汽车里面发现了一对男女的尸体，家属报案，是姐夫和小姨子2个人在车里面被枪杀了。有监控视频吗？没有视频。技术部门的人通过技术手段已经圈定了40个人。哦，知道了。秦总，刚才那个朱俊杰来电话，说是这个锦城那边发生了一起命案，是在凌晨4点的时候，在他们的一个郊区的一辆车上死了1男1女，而且还是枪杀。现场没有这个视频监控，但是这个技术部门是通过技术手段圈定了40个人。那赶紧的吧，锦城那边要不要派人过去？你这样，你带人过去，正好好像那个雷主任正好也在锦城那边办案呢，你请他支援一下。行，我跟他们联系。好。秦总，是不是不用这么着急？
你这儿能帮什么忙吗？我可以试试看，锦城也有派人过来。小冯，冯池，哎，来过来一下。冯池以前在锦城也是刑警队队长。冯池，你们锦城的案子枪案现场没有监控视频，你赶紧跟市局联系一下，看怎么配合。好，我马上去办。陶婷、秦总，我先忙去了。这反应速度可以啊，那我们就一起行动，互相配合。好，赶紧去。好，我这边跟你联系，别输给人家啊。怎么样？第一次上案子紧张吗？有什么好紧张的？雷主任啊，你好，你好，你好，我市局的，我是小周啊。接到厅里的通知，说你们要过来，刑侦总队的刘处他一会儿就到了。哇，这个地方够荒的啊！具体什么情况啊？这个地方很偏远，人也很少。离这儿最近的村子呢，都在5公里之外了。遇难者是2个人，一男一女，姐夫跟小姨子。今天早上，有人上山采药，从这个地方经过，发现了这辆车，车门是开着的，女的就躺在这个车后边，男的在里面坐着。这2个人呢，都是被霰弹枪打死的。他们2个的包都还在，手机、身份证、钱包也都在，没有劫财。有没有性侵害？这2个人的衣服都很不整齐。我们给这个女的提取了生物检材，拿去检验了，尸体也刚搬走，送去做尸检了。去看看现场。好，这边。怎么样了？哎，刘处，刘仔，怎么样？有什么线索吗？我们现在在检测女性受害者体内的 DNA， 因为根据现场的情况呢，我们知道这个男女受害者在死前是发生过性关系的，所以我们想要通过检测女性受害者体内除了这个男性受害者之外，还有没有其他的 DNA 来判断这个犯罪嫌疑人有没有对她也进行过侵害。结果应该很快就出来了。行，再等等吧。哎，雷主任呢？啊，他去尸检那边了。哎，苏老师 ，DNA 的结果出来了。确实只有1位，经过对比是那位男性死者的，嫌疑人没有对这位女性进行侵害。怎么样？你们有什么进展吗？还没有呢。您那边怎么样？那个有没有什么发现啊？尸检那边没什么发现，这尸检才做了一半，然后那个尸检的报告你得6个小时之后才能出来。我们都再等等吧。2具遗体呢，那法医的任务也非常重。没事，辛苦了。休息一会儿。我们做了大数据的排查，这个也跟市局在网上做了研判。这40个人当中，其中有1个人最近买了大量的签订和一些敏感材料。你把网购记录调出来。这是他的网购记录，他分了5次购买，他买的这5种材料全部都是做枪的原料，所以我们认为他有重大嫌疑。马上给前方发通报，就查这个人。周队，收到请回复，请求连线。马上和省厅连线。好嘞。够大了，这么多领导都在啊！周队，我们查到1个人，他的相关信息和所有的证据材料，我现在打包给你发过来。周队长，您收到。好，我看。从地图上看，应该就在离现场500米不到山坡上那间房子里。太好了，真是太快了！我们这边尸检还没做出来呢，我马上就去落地。先去抓人，啊，趁天黑之前，一会儿查出来告诉我一声。好的，好的，放心吧。丽文啊，从我到总队第1天就听赵飞说啊，你要着手搭建这个信息平台，这真没想到，没几年功夫就完善到这种程度了。哎呦，
这可不是几年的功夫可以完善得了的。话说这应该是我从到省厅之前就有这个想法了。哦，那也有6、7年了，小10年了。真行啊！那这些年我还一直以为我挺能耐的，结果现在一看，你比我厉害多了。可不是我厉害啊，那是我们的领导啊给的支持力度大。没错。行了行了，咱们就不要互相吹捧，互相谦虚了啊。这个案子什么时间能落地啊？应该很快，天黑之前。是谁？我知道。放开我！放开老子！你们是谁啊？别动！起来！起来！警察，老实点，是不是邓敏才？是我。那2个狗男女，我弄死了。大半夜在城里面乱跑，弄死他们我才解气。我是为民除害了。有发现，带走。你们有种就弄死我！雷主任、苏老师、曹老师，人抓到了，这是现场搜到的一些物证，衣服、裤子上都有血迹。这么快就抓着了？我们这尸检结果都还没出来呢。现场还有搜到的那个铅弹和那个铅皮，都已经送到枪弹中心去检验去了。行了，都别愣着，赶紧做比对。进。那边审完了，已经招了，请求连线。马上连线。小峰，案子破了，就是你们给我的那个人。我们在他家里搜到他们用完的铅皮和铅弹，还有他作案时穿的衣服、鞋子，上面还有血迹。技术部门做了对比，跟那个女受害人的生物信息是一样的。好。真太快了啊！这案子要是用我们这个传统的方式，还真不好破。这荒郊野外的也没有这个监控探头，上哪儿找这人去啊？是，我马上把审讯室的画面传给你啊。稍等，把那个审讯室的画面给他传过去。叫什么名字？邓敏才。多大岁数？做什么的？42岁，农民。私藏枪支，你知不知道你已经犯法了？昨天晚上你在什么地方？我在问你话，你听到没有？你开始在家里怎么说的？好吧，好汉做事好汉当。那2个狗男女，是我打死的。昨天晚上1点多钟，我睡不着觉。把竹床搬到院子里面，刚躺下，迷迷糊糊的，就听见2个人开着车，一路吵死人了。怎么个吵法？是男女吵架那种吗？不是吵架，是骑车那种吵。那下面没有路，他们非要开着车往坡上冲，冲也冲不上来，还要死命的开。我跑下去，让他们不要吵了，不要开了。他们不听，还要骂我。我脾气一上来嘛，拿起枪就把他们打了。那你认识他们吗？不认得，就是觉得2个狗男女大半夜的不回家，在车里干一些见不得人的事情，一时冲动。人家又没招惹你，也没去敲你的门，你说你怎么干得出来这种事情啊？我是离婚的，我老婆带着孩子跟别人跑了，
我就是见不得这种搞破鞋的事情。抢钱了没有？没有，先他们前头。秦总，这边这个情况就是这样，案子破了，但是呢，尸检报告还没有出，怎么样？这个尸检报告还出不出了？说什么呢？什么叫出不出了？你没有尸检报告，犯罪嫌疑人翻案怎么办？检察官要是推荐怎么办？你想过没有啊？李文说的对啊，当然对了，审是审完了，那移送怎么办啊？啊，法官也要看尸检报告的。你这些证据不固定下来，你怎么起诉？你该做的工作都要做好，你怎么还不会干了呢？掉链子。我知道了，那我们这边继续。这挂了吧。李文，你这还有一盘素菜呢，都给你。哎，这么快回来了？郭处，案子破了？破了。破了怎么还不高兴似的？不顺利？没有。这么明显还没有。曹阳，你说。你们都不说，那我问雷主任啊。哎，你别问。我跟你说吧，这案子是破了，但不是咱们破的。咱这边尸检报告还没出来呢，人那边直接把人都给抓着了。谁呀这么厉害？秦总去了？不是秦总，那是谁？情报中心通过大数据分析，直接把人给找着了。情报中心？我说一句啊，其实啊，我觉得没什么，案子破了不就行了吗？像这种没有视频、没有痕迹的案子，如果没有大数据情报，也许根本就破不了。那你不觉得咱学这些东西就都派不上用场了吗？哦，你说这个，那你这 DNA 技术也是新技术、新应用啊。传统刑侦技术像手、足、弓、枪这类，现在有了视频、DNA、手机技术、网络情报大数据，新技术，不是就在更新换代吗？你知道挺多的。也对，以前没有这些技术，案子破不了着急。现在有办法了，我们怎么又失落了呢？我是觉得新技术可以用，但是因为毕竟我们没有经历过这样的技术更新，所以没有这么深切的感受。就这次这事儿一出，把大家都给整懵了。是不是觉得英雄无用武之地了？真不是。以前咱们上案子需要的是时间跟条件，虽然苦，但是习惯了也觉得没什么，顶多就是被领导催一催。这回可好，咱这边报告还没出来呢，那边把人都给抓着了。我就是觉得，咱们掌握的这些技术，已经跟不上办案的节奏了。我理解你的感受，这就是新旧交替，一种秩序被打破，肯定是需要适应一段时间的嘛。我是在想，如果这些新技术没有条件的时候呢？那不还得靠人、靠老的刑侦技术吗？那现在这么着急的往新的技术上转了，到时候真的要遇上那种没有条件的案子怎么办？你说的这个是现实问题，我觉得这也是应该是秦总、雷主任他们该想的。我们起码得把新东西学会、学好，对不对？雷主任，雷主任，这什么这个破柜子早就该换了。你们俩怎么了？见着我不说话了？不说话，我也知道你们俩想什么，想说什么。我刚才通知王副主任了，我近期办一场学习班，我讲讲这个命案现场分析。我承认这些新技术，它正在改变我们这个办案程序。那你怎么适应它呀？怎么驾驭它？你这得都必须的好好学习一下。您觉得领导让讲吗？什么让讲了？不让讲也得讲，早讲就比晚讲强。对了，还有你们两个人啊，不要郁闷，
一方面要学习它、适应它，另外一方面想办法补充它。听到没有？别郁闷了啊！进来。李主任，您这个办班的通知我看了，我还是想再跟你商量一下。有什么问题？我觉得这个课程只针对法医和技术人员，太窄了。而且怎么说呢？这么弄就感觉我们对新技术不满意。爱怎么想怎么想。你听我把话说完。其实我觉得这应该是一个综合培训，所以还得面向侦查人员。只有他们的意识上来了，跟技术人员的配合才更合拍。我不管刑侦的事儿，我只解决我技术上的问题。不是老王，我们法医现在是什么样，别人不清楚，你不清楚啊？那就更得解决侦查的问题。我觉得这个课程中心就是案件侦办和诉讼，但法医、新技术、现场侦办这些问题也得一起谈。你继续说。没别的了。我觉得这样讲，如果效果好，可以接着办。正好，我们现在这个行业里来了很多的年轻人，学计算机的，学法律的，这是好事儿啊。但重要的是去统一专业上的认识。那就这么办吧。那咱们是不是得给厅里报一下，让各地的侦查员、技术员都来听这个课？那是你们的事儿，我不管程序，我只管把课讲好就行了啊！就这样吧。你呀，作为一名从业30几年的法医，就这些年我深刻地感受到，如果法医的职责只是查明死亡原因，那么法医是没有地位的。尤其是这几年，新的侦查手段的不断的应用，视频一找，手机一查，人呢找到了。你还有的时候呢，我们法医的这个解剖工作还没有做完，案子已经破了。大家一定会觉得我说的呢有点严重，其实不然。现在我们全国上下基本上都是这样的情况。但是我首先要表明我的态度新的侦查手段破案好不好？当然好。维护人民生命财产的安全，那是我们的使命。但是，新的技术的应用是不是可以完全取代传统的刑侦手段呢？来，大家说一说。不能吧？毕竟还有一些案件是新技术发挥不了作用的。可是，新技术在进步，社会也在进步，盲区必然越来越少。传统的刑侦遇到了挑战了，雷大师这是固本培元呢。固本培元谈不上。这样吧，曹阳，既然你知道，你给大家讲一讲新技术有哪些。好，新技术有哪些呢？指的是 DNA、视频、手机技术、网络情报等新手段，对于命案的侦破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2008年以后，新技术开始大规模应用，我们去年命案的破案率已经达到了90%以上，这些都得益于新技术的运用。好，请坐。还有谁有意见？请讲。新技术能成为呈堂证据吗？没错，这就是我今天要讲的重点——诉讼问题。新技术可以很快的缩小范围，非常有效的把人拿到。但是关于诉讼问题呢，到目前为止，还是受到了极大的限制。它只能提供侦破方向，你不能定人。你比如说，
这样我做个比方啊，现场我们发现了血迹，我们可以通过新技术，非常快的锁定这个血迹是谁的。但是呢，我们只能证明犯罪嫌疑人到过现场，也不能证明他杀人啊。你除非上面有监控，把整个的作案过程给录下来了。大家觉得呢？这个好像不对吧？请讲。传统的侦破方式也有过这种事情，比如指纹、足迹，不也是同样的问题吗？这个说法有点绝对了吧？要是这么说的话，我们这些新技术就是中看不中用。好了，我知道大家一定会有这样的想法，因为它打破了大家心目中对于那个证据的既定认识。对于诉讼来说最有价值的，那就是每个点，它都有证据说明整个的作案过程链它是清晰的。有的时候我们有物证，有的时候没有物证，只能到案发现场去做分析。记住，诉讼需要的是证据链的完善。我今天在这里想告诉大家的是，在法律上的直接证据只有3个，一个是现场有目击证人，他看到了整个的杀人过程；第二个，那就是犯罪嫌疑人自主交代，有罪陈述；第3个呢，就是有录像了。但是，命案现场有录像的这种可能性，干嘛呢？不好好听课。除此之外，其他所有的证据，没什么，那全是间接证据。我就是在我想们，通过什么来认定呢？有雷主任这样的人在，犯罪一定会把证据做得扎扎实实的，说到犯罪不会让那些犯罪分子有机会逃脱法律的制裁。犯罪过程，但是今天要讲的核心内容，谢谢大家。我是听明白了，雷主任的意思是想跟大家探讨一下，在咱们现在这个时代，新技术跟传统刑侦怎么去结合，怎么去开展一种新的办案模式。大哥，你说在现在这个时代，会不会有这么一起案件，完全用不到情报、新测、DNA 这类新技术，只能靠我们用传统的刑侦手段去一点点的啃？不能吧？现在这个时代，还能有完全留不下任何生物痕迹和影像的极端现场条件？不知道，也许只有真的遇到了那样的极端条件，我们才能够真正理解雷主任这堂课的意义。来了，哎，来了，辣椒多的是我的，是这碗辣椒多的，不要辣椒，好嘞，好，慢慢吃，谢谢啊。来，这碗是你的，没有放辣椒，慢慢吃啊。好，谢谢啊，谢谢喽。地震了吗？快走，快走，什么动静啊呢？杨队，是不是矿场炸了？好像不是，出大事了，快走，走，快点，快走，快！
爆炸案呢，死了15个，伤了21个，伤者呢已经送到医院了，现场也已经封锁了。这个现场的周围啊是一圈山，中间是一小块平地，他们支起了一个大棚子，几十上百人呀就在里面赌博。这个炸坑直径呢将近3米，深将近2米，初步估计用了9公斤的硝铵炸药。9公斤？哦，1公斤把人就能炸碎。是啊，哪来那么多炸药啊？哦，我们这个地方矿多，采石场也多，好多厂矿、采石场都有这个炸药。老百姓啊拿来炸鱼，家里的炸药也很多。哦，已经安排排查去了。案发现场有照片吗？你看啊，这个就是现场的赌台，已经炸得不成样子了。当地老百姓呢，叫做滚地龙，就是支起一个斜坡，把3个大头子呢放在这个坡上，用1根绳子拦着。到开局的时候呢，绳子一松，这3个大头子呀就滚下来了。根据这个点数的大小来下注。这个不是过年了吗？好多打工的呀都回来了，赚到钱的呢就过来玩一下，没赚到钱的呢也过来试一下手气。他们为了逃避打击呢，就故意把这个赌场呢设在离市区很远的山里头，1-2个小时内的输赢在100万甚至1000万的现金。那个赌场什么时间人最多？也就是这个案发这个时间，下午1-2点钟，他们晚上搞得很晚，中午起来吃过饭，差不多就开，1-2点钟，也正是钱最多和这个人最多的时候。我看那个照片，现场的交通条件很差呀。对，交通条件差得很，到了山脚下，开上去还要半个多小时啊，还要走一段山路。他们也到了。金总，我们来了。到了。哎，郭处，哎，我介绍一下啊，杨队，这小曹，郭处。小曹辛苦了。你好，杨队。还有谁？哦，还有苏少，但是他接到通知晚了，路上堵车，没有赶上飞机。哦，秦总，这是我们处的郭新处长，您头一回见吧？我认识的比你早，10年前就用新技术帮我们破过案。秦总，我们现在就准备去医院了。咱们先看一下死者的情况，还有伤员伤情的分布，随后就开始做分型检测。州里来了20多个 DNA 的技术人员，加上清江的30多个人，就在市技术中心做。好，有任何线索随时跟我通报。秦总，咱要不要先休息一会儿？不休息了，把东西放过去，马上去现场。行，好。慢点啊，这个路不好走。这个是秦总郭处。哦，秦总，慢一点。没事，你走你的，慢一点啊。来，这个路这边就是不好走。现场就在前面。秦总，小心一点啊。杨队。哦，这是秦总。秦总。秦总，你看，这个挂钟是爆炸的时候震停的，我们也是通过这个挂钟来推断这个案发的准确时间。炸点的位置应该是在赌台的中间，很可能就在地下。这个架子太大太重，一个人肯定是抬不动，所以推断
作案的人应该至少是2个人以上。视频监控查到了吗？这我问过了，离现场最近的一个视频监控是在3公里以外，这中间没有任何摄像头，所以没有采集到任何有用的信息。还有呢，我们分析啊，这个犯罪嫌疑人应该是晚上买的炸药，灯光条件比较昏暗，所以什么也没有录到，所以视频这一块暂时没有条件。赌场老板呢？跑了，但是周丽已经发了协查通报，正在通缉他。这么大的事情，他肯定跑不掉，他有很大的这个嫌疑。这样啊，这现场一点条件都没有，赶紧想办法啊！搭帐篷，做指挥部，弄一些桌椅板凳，然后派人送水送吃的，啊，再搭个厕所。这么大现场，没有3、5天清理不完，这么多人得有保证啊。另外，这个爆炸现场啊，是最复杂、最没有规律的。要想找到有用的物证，就得在这个现场去一点一点的筛啊，一寸一寸的刨，打格子、打网格，5米一个格子，啊，每个人负责一个格子，赶紧去布置。好，现在就去。明海，走。同志们，今天是我们指挥部开第1次会议，时间呢是相当的紧迫，我就不多说了。下面请总指挥秦川同志发言。这个案子呢，案情重大，现场情况复杂，各方面掌握的情况也不一样，都等着指挥部统一决策。为了节省时间，快速的开展工作，我就不征求大家意见了，啊，我就直接说我对这个案子的判断。我认为引发案件的因素有几种：一，有在赌场输钱的，仇恨赌场的，这是第一；第二呢，赌场和赌场之间的这个竞争关系，就是赌场与赌场之间的竞争客源；第三，赌场的庄家有矛盾；第四，赌场里面有放高利贷的；第五，针对赌场里面的某一个人；六，报复社会；七，抢劫。抢劫？不太可能吧？现场这么多人，不可能全炸死。这个要有1、2个炸不死的，都抢不成。那你分析的有道理。但是往往最不可能的也是最可能的。我们办案子呢，要根据地域人员特征。秦总，对不起，我打断一下。你说的地域和人员特征是什么意思啊？这个地域人员特征啊，就是是不是有人他容易冲动啊，做事儿不计后果啊。我直接说吧。我们现在还是要从刻画犯罪嫌疑人的形象开始。下面我说几个条件，大家根据我这个条件去查，好吧？第一，这个人肯定熟悉赌场，来过。第二，市局的同志也说了，下午1、2点钟的时候，是赌场人最多也是钱最多的时候。这个钱最多的时候，那1个小时有上千万的现金的进出，啊，那选择这个时间作案，也可以说明，这个抢劫的可能性很大，这个是相互印证的。第三，这个人具备获取炸药的条件。虽然我们这里，这个炸药的获取途径有很多，但总会有来源。第四，具备预埋炸药和作案的时间和空间。第五，熟悉电路知识。第六，具备制作爆炸装置的技能。那怎么找这个人呢？我的感觉，这个人就在现场，离爆炸现场最多不超过100米。我的感觉，这个人就在现场，离爆炸现场最多不超过100米。100这么近，所以现在最重要的是，我们要复原现场里的人。犯罪嫌疑人针对的肯定是现场里的某一个人，
啊，他应该当时就是混在人群里面，等到这个时机成熟，引爆炸药。所以我们要摸清赌场里到底有多少人。那这些人也可以提供情况。现在指挥部呢分成这个情报组、技术组、综合组、新闻组、行动组，一会儿会有名单发下去啊，大家自己找自己的组长。啊，会后按照分工展开工作，每天晚上8点准时开会，汇报情况。郭佳琪是综合组的组长，大家记住他啊，记住他电话号码，有什么情况随时的跟指挥部汇报。秦总，咱们那个指挥部设在哪儿？现在这个现场的交通条件太差了啊，我的意见是搭帐篷，就在那个小山坡上搭帐篷，不要跑来跑去的，这样会很方便。从明天开始，各部门归位，归口管理，两会之前把这个案子拿下来，给清江人民一个交代。秦总，那边有条线。秦总，刚发现这个窝棚。他这个顶棚用的塑料布跟赌场用的是同一个款式。估计是那个老板自己搭的。这应该是放哨了吧？视野这么开阔，应该是。这个炭火是湿的，案发前一天的夜里下了雪，很明显是那晚之前烧的，里面还有2枚脚印，基本可以肯定是同一个人。你把这个人找过来，好，把现场保护一下。好嘞。你们要找的放哨的人就是阿金，就住在下面。出事后这2天就没见过他。就这家，这家啊，上去。龙队有发现！天哪，炸药、雷管都有了。国柱，你看吧，这个雷管原来是个电雷管，把上面的电头给拆解了，肯定是这小子干的。这都开始研究爆炸装置了，那肯定不是一般人了。还有剪刀。作案工具都在这儿，收集。
金总，在阿金家搜出来炸药了，还有剪刀什么的工具。哎，检测报告也出来了，检测出来有硝酸根离子、氨根离子。金总，杨队，这里有个情况啊，技术部门查到阿金的手机，案发当天凌晨是关机的，而且是拔电池关机。第二个，他这个通讯记录显示啊，他多次打电话给派出所举报这个赌场，感觉他很仇视这个赌场。哎，这个不是就符合了吗？最有作案条件的就是他，他熟悉作案现场，他知道哪个时间方便去买炸药。这个阿金，他跑不掉了。哎，先别这么早下结论，他确实有重大嫌疑。把人找来，赶紧把人找来。嗯，好，好，走吧。部队，有人举报，在龙山镇看见阿金了。好，我马上赶过去。刚碗牛肉粉。知道了。加点上加点肉嘛。哟，你发财了呀！再来点。好。吃的那么急，每次来都占便宜。阿金是吧？跟我们走一趟。跟我们走一趟，靠上。你不要抓我！你不要抓我！我抓你！你知不知道山上出大事了？我知道。我这吃完牛肉粉我就去找你。这个时候你还想着吃粉？带走！快点！前天晚上你在什么地方？我在我山上的棚子里面值班看场子。案发前那个晚上，你有没有见到什么人？没有，没看见什么人。没看见？你到底在什么地方？几点来的？几点走的？我是晚上8点钟来的，第二天早上他们来了，我就回去了。那么冷的晚上，你在山上怎么过夜的？点个火盆，搭个棚子。有时候实在太冷了，我就跑到滚地楼那个赌场，我就睡那个赌台上。赌台上睡觉？啊？你到底在什么地方？你老实点啊！你给我讲清楚。我说实话，我就说。我说的头天晚上，我没有在山上。你怎么又不在了？我跟你说，那天山上下雨实在太冷了，点火盆一点用都没有。我扛不住，半夜我就回家了。你刚才怎么不讲呢？你到底在哪里？我说了，我回家了。你到底在哪里啊？我说了，我回家了嘛。我讲的都是实话，我真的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我什么都不知道，不知道。不要哭，不要哭。一个大男人，把事情讲清楚。我跟你说，这是我们省厅来的领导，你给我老实一点。你说这个事情，到底是不是你干的？真的不是我干的，真的不是我干的，领导。我跟你说，我是冤枉，我真的是冤枉，我真的是冤枉。你先冷静一下，你冷静一下啊！我问你几个问题，你回答一下，好不好？你为什么要举报你自己看的这个赌场？我举报了，公安就来查，然后我就打电话通知赌场，我放哨，然后他们就觉得我有用，然后才会给我发奖金。你头天晚上关机，这是为什么？我跟你说，山上实在太冷了，我没有地方躲，我就跑到棚子里面去躲。但是四处漏风，我实在受不了，我就跑回家了。
你说这事儿不是你干的，是吧？不是你干的，你为什么不直接说实话呢？万一让他们知道头一天晚上我没有好好值班，第二天就炸死那么多人，我怕老板找我的麻烦。拔电池，你把手机电池拔了，这是为什么呢？他们说把手机电池拔了，他们打电话来就是不在服务区，要不然打了就是关机。炸药，你们家放那么多炸药干嘛呀？炸药是以前我炸鱼的时候没用完留下来的。你说什么？炸鱼的？给我老实点！到底哪来的？我说的都是实话，真的是炸鱼的。给我讲实话！到底哪来的？实话都是实话，我说的都是实话。领导，我说的都是实话。领导，我真的是冤枉的，我真的是冤枉的。秦总，您怎么看？不像，嫌疑点在下降。是，押金他也不像干这么大事儿的人，而且，但是他身上疑点又太多。那先观察2天。押金呐，说话颠三倒四，你看着挺可怜，也挺可恨。你定也定不了他，你否也否不了他，不好办。眼看着咱们来2天了，这种大案子，一般是72小时是黄金时间。可是现在什么有价值的线索都没找出来，现场没有任何条件。我们要以物找人。赶紧在现场找这个爆炸物的遗留物，是什么东西爆炸的，什么东西引爆的，要找这些。秦总，这是咱们今天的收获，这是蓄电池外壳，这有铅网、电路板，这个我估计是雷管的绞线，现在等技术组那边核实呢。这电路板，你看，这蓄电池是电源、电雷管、炸药，再加上一个遥控器、一个接收器，那就是完整的爆炸装置。是，你去通知各总，让他们想办法弄清楚这蓄电池是什么牌子，然后电路板是干什么用的。怎么摸呀？范围怎么定？画片分组，这个分头，到那个所有的那个电子产品的那个商店，还有汽车修理厂，全市的那个什么集市摊点，就把这些东西先找，把这些东西找上来再说。行，好。那个郭鑫他们那个现场人员那个 DNA 检测怎么样了？州里来人了，带着杨雄他们按照现场一个挨一个人的位置全都找着了，什么受伤的、没受伤、死的全都找了，正采集那个 DNA 呢，正做呢。你让他们技术来人把这个拿过去做比对，我看看这个跟现场人员那个数据能不能对得上，能不能做出人来。蓄电池的外形特征、行间距、特殊的花纹符号，都把它们记录下来。先一点一点地写下来，最后再往上拼，看看市场上能不能买到一样的产品。你知不知道我们这个市场上有多少个蓄电池牌子？这个嘛，多了，不下几10个牌子。那这样吧，你这儿有的我一样买一个，剩下的你说，我记一下。太阳花、向阳花、立帆，还有那个磁能。磁能。老板，这个电路板你看有没有？
这个应该是遥控接收器上面的。接收器的？啊。哪个牌子的？我们这条街卖的都是成品，我怎么知道哪个牌子长这个样子？那这样吧，我给你钱，你拆开我看一下，好不好？那不行，你们拆开，那我买给哪个呀？这样子，你便宜一点，我全要了。清江能买的蓄电池品牌，我全买回来了。哎呦，可以啊，龙队。啊，清江能买到的遥控器品牌都买回来了。好。我的个天哪，这得要堆多久啊？这光拆就要拆多久啊？我喊几个人过来帮忙嘛，干就是了，怕什么嘛？我跟你说，秦总讲喽，摸出来这些个装置是哪个牌子，在哪儿卖的，犯罪嫌疑人就快浮出水面喽！快点。哎，组长。曹阳，你们那边什么情况？啊，曹工。哎，这个是刚来的一批样本。哎，好，我知道了。还行吧，快弄完了。2天2夜没合眼了。130多个人，州局、市局都来了不少技术人员，在帮着弄呢。哎，你还过不过来？郭处说让我等通知，你们人够了我就不来了，一直到现在也没通知我。那你就等通知吧，估计是不用来了。哎，好了，我去看检验结果了，我等会跟你说啊。一定要仔细，千万别出错。知道了，有好几道审核呢。曹工，报告出来了。哦，都出来了。好，那大家都分头核对一下吧。好。佳琪，我刚到技术中心。哎，郭处，怎么样？出来了吗？数据出来了，大家都在核对呢。曹阳说数据刚出来，开始核对了。一有结果我就报上来。晚上指挥部开会，应该来得及。好。秦总，太阳花牌蓄电池和现场的碎片是完全一致的。购买记录呢？就是谁买的查到了吗？秦总啊，这个太阳花在清江是老牌子了，1年能卖出上万台，但是这个商家的销售记录保存的不是很完整，恐怕很难从这个购买人这条线上锁定目标。那个电路板呢？电路板查到什么消息了吗？顾队找人去看了，这个电路板很多时候都用在这个遥控器的接收装置上。遥控器什么牌子？这个不确定，因为很多遥控器都会用到这种电路板。线索又断了，没办法，接着挖，接着刨，一寸一寸的筛。既然能找到蓄电池、电路板，那兴许能挖到别的东西。要大家再坚持坚持。秦总，白天我给郭处长打电话了，他那边正核对数据呢。有了！怎么了？怎么了？我不确定，
但是我刚刚把这个数据重新对了一遍，现场死的11个男性和4个女性都对上了。然后这里有一个女性的数据与其他 DNA 样本的分型都不一致，是多出来的 DNA 浓度非常高。真是。是多出来的，应该是外来物。哎，国处那边怎么样？出来了。啊，数据显示，有个女性分型明显，她应该是接触过这个爆炸装置。啊，我们把现场提取的所有擦拭物都做了，死者的、受伤的，所有人都做了之后，发现均不一致，是多出来的。能确定吗？确定了是吗？能确定。行，我马上给秦总汇报。做出来了是吧？好，赶紧下山。今天汇报会山下开啊，叫那个所有部门全过来。好。秦总，这是 DNA 检测报告，出来了是吧？我来之前测样已经核对过了，保险起见，他还在继续核对，应该不会有问题了。太好了，终于有突破了。陆书记，多了一个 DNA 分型。啊，来，坐啊。那个现在呢，案件有了新发现啊。这个技术组在 DNA 检测当中呢，发现了一名女性的 DNA， 啊，分型明显，应该是接触过起爆装置，所以现在呢，应该马上安排全市查找可疑女性，查 DNA。秦总，曹阳那边还在对数据，咱要不要再等等？啊，时间不等人，既然有了线索，就应该马上查，赶紧安排下去，通知下去。好。组长，睡了吗？还没，怎么了？我们把样本都做完了，多出了一个 DNA 分型。你再跟我说一下现场的情况，这些样本是从哪儿采集的？是从一个爆炸后的残片上提取的，应该是遥控器接收装置的电路板，上面有很多人的样本。很多人的样本？这个电路板是在哪儿发现的？这是现场发现的。爆炸装置残片，根据对现场的还原，侦查员把现场所有的人全部都找到了。我们把这些人所有的 DNA 分型全部都做完，这就是标准样本，对不对？然后我们比对现场提取物的数据，比对以后呢，多出了一个人的生物信息。那这个人就有可能是当时在现场，近距离接触过爆炸物，然后又离开了现场，不在摸排出来的现场人员里面，对不对？那这就叫外来物，对吧？那就有可能他是犯罪嫌疑人，是不是？我觉得你们应该再重新核对一下样本跟检验结果。一般这种多人现场最怕就是材料搞错了。对啊，现在就在核对呢，2组人在对啊。这种情况一定要从头核对。一般来说，女性作案的可能性很小。DNA 这个技术你比我还清楚，有的时候你摸了1次不一定能够检得出来，你摸了3次可能才能检出1次，同时检出这么多呢，实在是太奇怪了。而且你说这个来源是遥控器接收装置里面那个电路板，你说这个嫌疑人他接触外壳有可能，但是他在这个电路板里留下浓度这么高的 DNA， 这实在是太反常了。那问题出在哪？我觉得可能是你们核对的过程中出现了问题，你们必须得赶紧重新核对一下。这几百份检材，重新核对。行了，别说了，你现在要做的就是抓紧时间去复核，万一结果错了，那么连带着刑侦方向也会出错，这样事儿就大了。什么意思啊？严重吗？秦总一旦下令排查，这一动就是几百人，到时候不只是劳民伤财，就连指挥部的威信都会下降。大姐，顾队，顾队，我跟你说件事儿。你讲。顾队，我们家有个女邻居喜欢打麻将，平时也不管孩子，不知道这个事情有没有什么关系啊？你再回忆一下，现场女的多不多？哪个坐在你边上？现场女的不多，
就10来个吧，都是跟着家里人来的。边上有些人在卖一些糍粑、鸡脚、腊肉什么的。那你是跟谁上去的？我和我哥哥、嫂子。我家嫂子已经死了，我哥哥也死了。你先不要激动。来，你看一下这张照片。我们根据去过现场人的回忆，把位置都标出来了。你跟我讲，你在哪里？你哥哥嫂子在哪里？我们离桌子比较近。在坡下桌子边那个位置。然后呢？我哥哥当时正在开局，我家嫂子在我前面，在我哥哥身后，我就看见我家嫂子脑袋都被炸飞了，身子还在。不要再问我了，我们已经很惨了。哎，曹阳，我正准备过去。郭处，我们可能犯了一个错误，数据可能出了点问题，我们还在核对。严重不严重？我现在马上过来。哎呀，果然是对错了。什么情况？这个女性死者之一头被炸碎了，准备数据过程当中呢，4个女的放在一块儿，11个男的放在一块儿，对了一遍又一遍。结果循环对的时候，这个女性的数据报告跟前面一个人连在一起了，被漏了，所以就多出来一个是外来的，就把它报了出去。郭处，我错了，是我的问题。你行不行？啊？你们行不行啊？怎么能犯这样的错误？你们闯大祸了，知不知道？秦总，排查目前还没有反馈。秦总出大事了！我们把数据搞错了。我们昨天报上来的那个女性，准备数据过程当中，跟前面一个人的叠在一起了，她就多出来了。她是现在已经查明身份的人。这事责任在我，全是我们的错，是我把关不严，我承担责任。跟郭处没有关系，是我的疏忽，责任应该由我来承担。你承担得了吗？这个责任，好几百人在现场，不知道多少人在外边排查，人吃马喂一天要花多少钱，你知道吗？这么多人的心血，你承担得起吗？行了，赶紧通知大家换方向，还是以物找人。我排查停吧。待命，等通知。苏珊，哎，雷主任，怎么回事啊？怎么能出这么大的事儿呢？你怎么没去靖江啊？本来是让我去的，但我没赶上飞机，就说第2天再去。后来郭处那边说，周丽已经派了20多个技术人员了，
再加上市里的，一共30多个。说人够了，就不用我去了。也就是说，那面咱们的人只有郭鑫和曹阳2个人，那个实验室做实验的咱们的人就曹阳1个人。应该是。你说我跟你们说过多少回了，咱们出去必须得2个人一组，一个干活，一个复核。这郭鑫这是怎么搞的？这个曹阳这不是也傻吗？刘主任，现在说这些也不是时候，还是得想办法怎么解决啊？什么想办法？怎么解决？我去啊，我和苏畅去啊。主要现在不是技术上的问题，是咱们的人在核对过程中出现了问题。我跟雷主任去也没有意义。现在虽然证明了作案的这个人不是这个女的，但是现在必须要解释清楚为什么会在电路板上出现浓度这么高的 DNA。只有把这个问题解释清楚了，才能够打消秦总的疑问。秦总这个人非常严谨，现场出现任何的东西都必须要得到证实。这样吧，让咱们的爆炸专家沈老师、沈处往这去看一下，这事太严重了。我去给沈老师打电话。行。是遇到一点困难，检验出了一些问题，现在正在查找原因。是，我知道。好，谢谢大丁。秦总，物证中心的沈达勇处长过来了，物证中心的王行之王副主任特意把他请过来帮咱们看看。这个沈处长是全省唯一的一位咱们公安口和消防口2家都认定的首席火灾爆炸专家。我刚才跟这沈处长分析了一下情况，你要不要过去听听？走。沈老师啊，哟，秦总，你好，你好，你好，辛苦你还跑过来一趟，太客气了。这件事呢，你也别着急。这个案子我们一听说呀，都替你捏一把汗。这个爆炸案现场是最复杂、最没有规律的，这么大的案子，我也是头一次见。这帮作案人员真是灭绝人性，不计后果呀！嗨，你还开解我？不是开解，秦总，本来就是实情。哦，秦总，对了，你看，我们经过仔细分析呢，这个电路板上为什么沾这么多的 DNA？ 应该是爆炸以后，这名女死者的头部被炸，冲击波飞得要比碎片快，冲击波飞过去炸碎头，扩散在空气中，形成一个血雾，碎片飞过去沾了血迹。这一般呢，现场留下的 DNA 都是脱落细胞，这个脱落细胞含量比较细微，做不出来。而这个电路板上是直接沾了原血，所以啊，它分析明显。您这么说，就解释了这个错误，但是我们现在围绕现场起爆器这条线索就全体都排除了。所以说这路又堵死一条。没关系，这条走不通，走下一条。我觉得以物找人的路子还是对的，继续找，一步步往前走。起爆器找不着，找遥控器。秦总，这找到遥控器的可能性太小了。犯罪嫌疑人怎么可能把遥控器留在爆炸现场呢？是，遥控器要是在嫌疑人手上的话，他得随身携带吧？这个希望实在是太渺茫了。就算1/1000的可能找到了，犯罪嫌疑人留在上面 DNA 的可能性也很小啊。渺茫就是说，还是有希望，对吧？你不找的话，一点希望都没有。反正我的经验就是，案子没破，动作就不能停。找，上山。顾处，你没事吧？
你休息一下，去吃点东西去，这里交给我。该休息的是你，这都1天1夜了，回去睡觉。我没事，我不累。你慢慢的，当心点。同志们，喝点姜汤暖和暖和。先停一会儿，喝点姜汤暖和暖和。大家休息一下，喝姜汤了。活活都放下了，喝汤了，歇会儿吧。来，过来喝姜汤了。来这边。够不够？够了。曹阳，喝姜汤。走，哎呀，起来，装什么装？起来，快点，走，快点走。跑得掉。犯了这么大的事，你跑到天上去，都没有用。你这个是罪上加罪，死有余辜，知不知道？我知道，我犯的是死罪，我不是人，我是鬼迷心窍了。我疯狂的跑了，是因为死了那么多人，我心里头特别的害怕。那么多条人命，我担不起我。是我犯了天条，给清江招来的那么大的灾。这个是灾呀，这个是祸，是你们这帮家伙惹的祸。是祸，都是我们造的孽。但是那炸药真的不是我埋的，不是我，我只是抽成赚点钱。不是你是谁啊？啊？是不是阿金？什么？阿金？他还活着呢？秦总，审了吗？审过了。他说他逃跑是因为现场死了这么多人，他害怕，案子不是他做的。他有没有提供点人际线索？他觉得可能是谁干的？他说他想不出来有什么仇人，冲着他来的可能性不大。他说最大的可能还是有人看赌场钱多，眼红，想抢劫。那秦总，看来刚开始您分析就是对的，就是抢劫，咱把方向往真匪方面靠吧。但是我觉得阿金的疑点还是很大的。那问他阿金的事。问了，一问他就破口大骂，一口咬定是阿金干的，他还不知道阿金是死是活。那你们觉得他的话可信吗？我觉得不能排除。从两个人见面的这个状态、这种情况来看，我觉得不像是阿金。我和小郭呢也研究了一下从阿金家提取到的雷管和炸药。
我觉得这个阿金的辩解还是比较可信的。现场的雷管呢是电雷管，而阿金家的是火雷管。他说是为了炸鱼方便，这个地方的人有炸鱼的传统习惯，操作方法呢也都是一样的，买回电缆管剪断做成火雷管，这从技术上是可信的。不能这么轻易就把他排除掉吧？我从到这儿第2天就接触过这阿金，阿金40多岁，一个老光棍儿，村里人多少有点歧视他，有点瞧不起他，但是我觉得他不像是有这么大胆子能干这么大案子的人。好了，不犹豫了，阿金这个人该否掉了，他影响我们时间挺长的，人不放我们总是侥幸，现在必须要换思路。阿金这个人该否掉了，他影响我们时间挺长的，人不放我们总是侥幸，现在必须要换思路，人该放，该按那个治安处罚就处罚。秦总，您看这样行不行？视频侦查那边一直在努力找，但是也没找到什么有价值的线索。这赌场老板现在到案了，审完了，不是他干的，那就说明咱们之前的那些线索就都断了。咱们还是现在这样，以物找人，安排人员走访排查，民报物品排查。你9公斤炸药这么大的量，那不是一般老百姓家里能存的。那周边好多厂矿、采石场什么的，所以我觉得应该是从矿上或者采石场里边流出来的可能性比较大。咱要不要把这个侦查方向往这边靠？好，我明天就安排局查炸药，我带一个队去查。查炸药很难，9公斤炸药，肯定是从那个正规矿里面那炸药流出来的啊。就算是有人知道，他不敢说呀，怕吃官司啊。对，秦总说的对，我们以往查炸药都是非常难的。所以啊，查询的时候要注意说话方式，把话要说清楚，把政策要讲明白，要我看这样吧，咱们再搞一个悬赏吧，这个要发动群众，举报有奖励。悬赏额度定多少呢？越高越好啊！案子到这个程度了，就必须依靠群众啊。跟州里领导商量一下吧。好，100万呢，几辈子都用不完。是啊，这么多钱。我有线索悬赏100万，100万呢？你看看，这么多钱呢！我要有线索，我肯定去举报。100万呢？就是，那有线索肯定要去啊。肯定是要去举报一下。100万呢，我要挣几辈子才挣。什么情况？杨队，我们在马家桥，这里有一个采石场，装卸炸药的时候，发现炸药丢了。过了2天，案子发了，他们想报案没报。地址发给我。好。杨队。啊。就是这些人，都是采石场的。这个是老板。老板，你们1个2个的，到底搞什么东西？啊？知道炸药丢了，为什么不报？我们冤枉啊！我们只是正常的装卸炸药，中间司机去上了个厕所，就去了5分钟，他回来就发现少了2箱炸药。过了几天，案情发了，我们就想到是这个炸药出了事，就想到要求报警。后来一商量啊，算了，干脆就不去报案。一报案，我们还是有责任嘛。你们这帮人啊，瞎搞！
现在报案，是不是想要那100万赏金？啊？是不是？没有，布告上说的很清楚，主动说明问题，既往不咎，知情不报，最后反查出来是你，还要追究刑事责任。秦总，炸药试验做出来了，爆尸的那批炸药，跟案发现场是一批的，所以东西肯定是从这批炸药里流出去的。杨队长亲自去抓的人，就是卸炸药的时候，中间这人上了个厕所，就上厕所这会儿功夫，炸药边上5分钟没人。就是说，现在采石场上根本就不知道是谁偷的炸药，对吧？哎，对。沈老师，哎呀，这我也是搞了一辈子案子，哪个案子不是越搞越难呢？不过有秦总在，不要灰心，案子一定能破。谢谢您啊，沈老师，您是我们前辈，也是我们的榜样，我们也坚信这案子肯定能破。我来了1个星期了，2件事，一个是 DNA， 一个是阿金的事。秦总这个人呐，处理得非常干脆，是不看行。没进的视频我都查一下。这家伙进来了，你看，好，有看一下。杨队，天天摸排，袜子都走破3双了，都查了，一点线索都没有。是啊，有利益冲突的、民间借贷、私人恩怨，排了400多个人了，再加上社会关系，总共摸了上万个人了，确实是没有找到一点点有价值的线索呀。眼看就要过年了，什么时候是个头？还过年？我看这个年是过不了。就是啊，你说说，查来查去，一点线索都没有，是不是这条路走错了？杨队，吃苦我们不怕，你倒是给个方向嘛。闭嘴！秦总讲过，侦查破案，就是一个一个的否掉，再否掉，去掉错的，最后剩下的那个就是真的。这个案子碰到错的太多了，一个能直接认定犯罪嫌疑人的硬条件都没有，指纹、DNA 也没有，对不对？只能靠笨办法、苦办法，没有条件就找条件，用脚一步一步的跑出来。从现在起，把废话都给我吞在肚子里头，听领导安排，让干什么就干什么，知道了吗？知道了。哎，这一片谁负责？人呢？那片是赵彩玲负责的，她家有急事，刚回去。她跟谁请假了？哎呀，都说了有急事儿嘛。有急事啊？那谁家没有点急事呀？啊？还有没有点纪律啊？万一这片查漏了，线索刚好就出现在这里，那是不是所有人都白干了？我们都来来回回翻了800遍了，怎么可能漏？我们就差掘地3尺了。不可能啊！那万一查漏了，你负得起责任不？我为什么要负这个责任？那片区域又不是我负责的。再说了，我们真的是来来回回翻了很多遍了，一点东西都找不到。你说我们在这儿做无用功有什么意义吗？
呀，领导，我们也不是故意偷懒嘛。案子犯了，我们也很着急。但是你看，我感觉我们根本看不到一点希望，我们都不知道我们在干什么。你看看那么多人，他们知道他们在干什么吗？兄弟们，你们可以看一下啊，人家省厅来的专家，一个两个的，手都冻成了红萝卜，还不是一样在干？啊？秦总呢？还不是和我们一样，一晚上一晚上的熬。人家专家都不放弃，我们为什么要放弃嘛？大家都很辛苦，互相体谅一下。杨队，老赵肯定是碰着什么火急火燎的事儿了，你别上火，他那块地交给我们。辛苦了。老婆，彩玲家有急事，你去看一下。秦总，哎，陆书记，哎，你怎么了？没事，您坐，您坐，没事吧？没事，您说。州里呢刚刚开过会，州里面的意思呢，原本想马上过年了，年前把这个案子给结了，现在看起来呢，一时半会儿结不了。我们现场的办案人员已经连续工作10几天了，长期处于紧绷状态，大家都太辛苦太累了。而我们的现场的排查工作呢，已经事无巨细排查了2遍了。所以州里的意思呢，是不是能够暂时封存现场，释放部分警力，让大家休息一下？啊，你们是想撤？不能撤，撤了人气儿就没了。陆书记，我们不是想撤，是想让大家休息一下。您是觉得这个案子没有希望了是吧？还是觉得我指挥的有问题？真的不是，绝对不是，你千万不要这样想。我们只是想让大家休息一下，压力太大会把人压垮的。就包括你都累成什么样子了，还有你的腰。我没事，陆书记，你不用管我。哎，我没事。如果你是想让大家休息休息啊，这个我没有意见。但是我不走，我留下来，我留在清江过年，人都走了，精气神就没了。要保持这股劲儿，其他同志需要休息的话，您安排。哎，秦总，陆书记，就这么定吧，好吧？杨队，陆书记，哎，你什么时候来的？大家辛苦了。杨队，你马上安排一下，暂时封存现场，放大家休息。不找了吗？找，当然要找，只是让大家暂时休息2天，回去过个年。那秦总呢？
他什么时候会赔清？我来安排。秦总不走。不走？对，秦总说怕他走了，精气神散了，还有他的腰伤，也不适合长途奔波了。秦总不走，我们也不走，对不对？哎，我说杨队，你这是做什么呀？大家该休息就休息嘛，一个个又不是铁打的。等过完年，我们再干。书记，秦总也不是铁打的，他带着病还坚持工作，我们更不能脱岗。这个秦总讲的对，他一走，精气神就散了。我们就是秦总的精气神，我们不能散。对，不能散。好，那我也不走，我跟大家一起在这春节值班。我跟周里头说，谁都不撤，一个都不走。在案子最困难的时候，我一度不确定能否如期破案。这一刻，看着这样的队伍，我强烈的相信，此案必破。啊，行好。明白了。行，我转告秦总，一会儿我们下山，那下午见吧。好，挂了啊。辛苦啊，江叔，辛苦！好久不见啊！哎呀，你这什么指示啊？整这么紧张？指示是给秦总的，你就别打听了。你说你哎，就待这2天，带这么大个箱子，什么时候回去啊？哎，你耳朵怎么样了？啊？啥？啥耳朵啊？清江这个案子，上级领导有指示，领导要求咱们专案组春节不休息，您在这指挥，需要什么支援，听你全面支持。老赵担心你的腰，让我给你带了些药，庄总让我给您问好。谢谢。哎，秦总，我跟你说个事儿。我这次来跟庄总已经打过招呼了，我想留下来。你留下来啊？那总队那边其他的事怎么办？那边有朱俊杰呢，我想把小郭替回去。小郭？为什么呀？他能回去吗？庄总的意思吗？不是我的意思。那怎么了？小郭他耳朵有个老毛病，只要压力一大，他就听不见，很长一段时间了。我想让他赶紧回去把耳朵治一治。江叔啊，你什么时候回去啊？咱们这简报，领导不放心，你手里给带过去也挺重的啊。行，跟你们聊啊。小郭，你收拾一下，明天回去过年，这里我盯着就行了。啊，我回去过年，
我不能回去啊！案子办到现在，我一直盯着呢。再说你情况你也不熟，你接替我不可能。还有什么不熟的呀？这来之前我都已经做过功课了。哎，这都是那个按周分的啊，顺序你别弄乱了啊。哎，我问问你，你说的这些是庄总的命令吗？不是啊。那不是，我更不能回去了。咱大伙儿都商量好了，谁过年也不回去，秦总也不回去啊，都不回去。完，我一个人回去过年去了。让你回去你就回去吧。不是，你凭什么让我回去啊？我说什么你听得见吗？啊？我说什么你听得见吗？你说什么？我说什么你听得见吗？你耳朵撑不住了。我怎么撑？不是我怎么撑不住了？我是耽误工作了，我还影响谁了？我跟你说，不是庄总命令，我哪儿都不去，明白吗？我让你回去，我是你的处长，我命令你回去。秦总，回去。哎呀，行了行了啊，好了好了，回去把耳朵治好，再过来，好不好啊？我来，给我。哎，龙哥，谢谢啊。你就踏踏实实跟秦总干吧。春节我替你值班。值什么班？值班啊！回去赶紧给我好好治病去。那个，秦总的腰不好，你好好照顾他，每天他都得出来散散步，出来溜达溜达。以前都我天天陪着，接下来就靠你陪着。放心，保证完成任务。不行。没事啊，回去好好给我治病，今天没有啊，别吃别动手，慢点开啊。哎，秦总，那小郭这个病根是怎么落下的？前几年办爆炸案留下的后遗症，这压力一大，这老毛病就犯了。这已经好多天了，也没敢跟你说。这老婆打电话过来，谁说话也不听，这只能换成我来做了。他刚才还嘱咐我说，你每天要陪着你散散步，然后照顾好你的腰。我没事，我没事。胡说。我看你们互相之间的感情还真是深厚啊。以前我一直觉得，你们省厅的人都高高在上，互相之间都是端着的，没想到你们有这么深厚的战友情、兄弟情。龙队，你把我们想成什么样了？咱们都是兄弟，平时在省厅吧，纪律相对来讲可能严一点，我们平时都不称兄道弟的。但是我们出现场那生死一线的事儿也没少碰着，尤其我们这些搞爆炸的。哎，就刚才那个送我那江山，他有一次出现场，情况特别紧急，就没来得及做排爆，直接就上了。那车刚开到楼下，那整栋楼整个是炸。真的啊？那还有领导坐车里呢。所以说啊，能走到他们这个位置的人，就这些人。你不说是大英雄吗？那肯定也是出生入死的。佩服，真的佩服，都不容易。我觉得，只要你们在这里，这个案子一定能破。
同志们，今天呢是除夕夜。算起来呢，我们大家一起朝夕相处，并肩作战已经很多天了。我们不仅努力工作，大家彼此之间也有一定的感情。今天我们好不容易有一个机会，大家聚在这里，就在这个现场，过一个战斗的除夕，难忘的除夕。虽然我们在案件的进展上遇到了一些困难，但是我相信，有上级领导全力支持，有秦总在这里坐镇指挥，更重要的是，有我们全体干警的奋斗和奉献。我相信，一定会取得胜利，一定会看到曙光。秦总啊，今天实在有点不好意思，除夕我们没有什么大餐，我们带来的都是我们当地的特色菜。这很丰盛了。按传统习俗啊，过年吃饺子，我们呐吃粑粑。你看，这个是红豆粑粑，这个是绿豆粑粑。哦，秦总，这个特别好吃，这个好吃的很。哎，很好吃的，今天请大家尝一尝。那我们还是请秦总也说两句。那我要站起来说啊，首先要感谢这个陆书记啊，到这个我们现场指挥部来跟大家一起过年，啊，这个带来这么多好吃的，这些地方特色非常丰盛了啊。另外今天呢过年了，山上条件差，气温低，大家也不能回去团圆，啊，辛苦了，我谢谢大家，啊，那个大家就吃好喝好，好吧？然后今天呢，好好休息，好好放松，啊，这个过个年，然后明天一早我们再干活，好不好？好，来，我们先谢谢陆书记。好，谢谢陆书记，谢谢秦总，谢谢小楚啊，谢谢秦总，谢谢陆书记，谢谢了啊，谢谢秦总。哎，我给大家拜年，大家过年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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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过年好。秦总，没事吧？我没事。你说这大过年的，领导们连个电话也没有，也不说慰问一下咱们这些一线同志。你这是不懂好人心。你要在外面办案子，领导3天2头给你打电话，你什么心情？这打呢就是不放心，不打就是放心，对吧？打不打都放心。秦总，这个现场咱们都已经勘察过10遍了，过筛子过了10遍，可还是啥都找不着。你找不着，在我外面往那边扩大一下搜索范围。这个地方我都仔细勘察过了，这要是一直往外扩的话，确实是有困难。只要有必要，有困难也要过，把周围那全都砍了。今天让大家好好过年，过完年再说。好。哎，秦总，干嘛去啊？我转转，看看周围环境。那我陪你不？不用，你去陪他们。慢点啊。
今天回不去了。吃饺子了吗？怎么样？吃好吃的了没？喂，家里都吃完了。你做什么？这可是你最爱吃的哦。对了，最近学习怎么样啊？好，不说学习。马上过年了，我老的别妈不怕啊！加油！忙活着，那我等我这结束。记得啊，晚上睡觉好。你在哪儿呢？我外面呢，海天海昼放花呢，人也在。我听到了，还挺热闹的。你吃饭了吗？吃了，我们大家一块儿吃的。吃饺子了没？吃了。你那边也有饺子？有饺子吗你？那怎么没有？陆书记亲自送过来的。什么馅的呀？红豆馅的。你就逗我玩吧你。红豆馅。哎，你那边怎么这么安静啊？我一个人出来了，看天呢。你在哪儿呢？在哪儿看天呢？我在爆炸现场。哎，你别说，爆炸现场归爆炸现场，这天是真美啊！我躺在这儿，看满天的星斗，太美了。你那边的天有月亮吗？说话呀！说话！哎，不对，你说你躺着，你躺哪儿了？你的腰可不能躺地上，我跟你说，你是不是躺地上了？你快给我起来！川儿，川儿，秦川，秦川。川，哎，你干嘛呢你？半天不说话。我在看烟花呢，真漂亮。妈，是我爸吗？哎，爸，我们刚刚在这放烟花呢，老漂亮了。是秦爸吗？快点，快点，快点！免提，免提。秦爸，新年快乐！爸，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大忙人，新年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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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中心爆炸点。按照之前爆炸物可能扩散的范围，画了一个500米的圈儿。现在看来，再往外扩200米吧。好嘞。
喂，秦总，情况怎么样？这些天又往外扩了200多米，把找过的地方又重新找了一遍，还是没有。这个案子啊，说实话就是结硬债、打呆仗，找不着接着扩，接着找，我就不信找不着。队长，遥控器，这儿有个遥控器，在哪儿？在哪儿？在这儿，这儿。别动，别动，别动！我的天哪，居然是完整的！真是太不容易了，真是太不容易了。你辛苦了，小江。最辛苦的是那帮特警小战士，这大冬天的，在野外待了20多天，太不容易了。你赶紧让他们撤回来吧。这个案子经过这么长时间，今天算是，有点感觉了。赶紧把他装进来。哎，我觉得咱们啊，还是有点运气的啊。这个遥控器没被炸坏，如果被炸坏了，这个案子可真就一点条件都没有。是，赶紧送去做 DNA 检测。回来的路上，我已经给曹阳打过电话了。他说这东西在外面经历1个月的风吹日晒，又是雨又是雪的，这上面的痕迹可能破坏很大，要把东西带回培兴做。哦，那你走之前把那个型号代码抄下来，发那个协查通报，让那个侦查员赶紧去查。是，各组注意，现在下达摸排命令，从今天开始，刑警队全体侦查员、各派出所民警全体出动，在全市范围内摸排4种遥控器产品：汽车、摩托车、电动车、工业用遥控器产品，比如遥控车库、遥控水泵这些。晚上8点，汇总报给我。哎，兄弟，哎，麻烦一下。你看一下，这种遥控器有没有？没有。你看仔细一点。真没有。这种遥控器有没有？没有。发现立马给我们打电话。好嘞。赵老师啊，您看一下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可能？主任啊，这个真的难啊，都已经做了3天了，这个东西风吹日晒都快1个月了，它又不像其他的编织品，多少可以渗透进去一些。这个东西表面相对光滑，所以提取非常不容易。郭鑫，你看看还有什么其他可能？我也觉得比较困难，但是秦总他们在前面太难了，这案子一点条件都没有，没有指纹，没有足迹，那么大个现场就找到几块指甲盖大小的电线皮，还有一些碎元件。这个遥控器是费了多少人力才找到的？哎呀，就是你说的这些情况，大家全明白，但是呢，你做不出来，你就是做不出来。那我再过去一趟吧，做不出来，我也得亲自过去跟人家解释一下。我们工作出了那么大的错，让人家秦总受那么大的压力，我真是没脸见他。
秦总，我们中心 DNA 的人全上了，赵老师也来了，做不出来是吧？这试了3天3夜，实在是做不出来。好，那谢谢你们，啊，辛苦了啊。好。哎呀，江儿，这个 DNA 走不通，那咱们就换别的打法啊。还是要以物找人。首先要判明这个遥控器到底是干什么用的，啊，有了针对性，到时候也好找。第二呢，要扩大侦查范围。这个赌场是清江最大的赌场，人呢都是周边好几个县的，那说不定犯罪嫌疑人就藏在周边这几个县里，也说不定啊，他们为了逃避侦查，故意跑到别的地方去买这种遥控器，不是没这种可能。所以我想请这个州里的领导出面，请一个专家过来，来看一看这个遥控器啊，它到底是什么上面用的，来缩小侦查范围。好，我这就去安排。你好。林涛啊，我看了，这是个摩托车的遥控器，这上面看不太明显，底下你看，适配电压12伏。哦，叶教授，您为什么这么肯定它是个摩托车的遥控器，而不是汽车的呢？哦，这很简单啊，汽车有喇叭、有门、有灯，遥控器功能多，它的继电器啊不会只是这几个，而是一排，出来的线头呢也比这个多，所以呢可以排除是汽车。然后啊，它也不是这个电动车，电动车的电池是几组，电压高，一般是36伏或者是48伏，摩托车的电池是1组，所以根据电压就可以排除是电动车。这个电动车啊，它和摩托车，遥控线路虽然差不多，唯一的区别在于电压。真棒！你看，还是得请专家来。哎，小江，你记一下。好啊。那叶教授，那你再看看这个摩托车遥控器，能不能找出一些特征点啊？就是能看出它是哪儿生产的吧？这东西啊，不是一般的遥控器，叫摩托车双向遥控器。什么叫双向呢？一般的遥控器，比如我一按那个，车就锁上了，车接收到信号就动作了。而这个遥控器呢，它还有接收的功能。车动作以后还会传递一个信号到我的手上，什么意思呢？这是一个高级的遥控器。你动了车，车本身啊就会对这个钥匙发出一个信号，然后呢，你手里这个遥控器就会震动。就是它可以回传信号。是。那个有这种功能的这个遥控器啊很少，价格也卖得很高。按专家说，这个东西销量不会太大，那就还是要扩大范围啊，方圆200公里都要派人去查，看这个东西哪有卖的啊？好。老板，老板，跟你打听个事儿啊。这种遥控器呢，摩托车上用的，双向报警的，你这里有卖的吗？没有。那你见过哪家有卖的？没见过。你进货的时候，
知不知道哪里有卖的？不知道。好吧，谢谢啊。哎，龙队，又来查什么呀？啊？我们又进了太阳花的蓄电池，你还要吧？你长的什么脑壳？我们查案子又不是做生意，你想得美呀你！我还想把我们剩下的卖给你呢。正好，你看一下，这种遥控器，摩托车上用的，双向报警，你这里有没有？没有。那你见过哪家卖过吗？没有。要不你去别家看一下。哎，龙队，我帮你打听一下，有我就跟你讲啊。好，有消息给我们打电话啊。哎。杨秀那边来通知了，周围100公里都查过了，没有。周边的区县一直不报，得想办法催他们一下。我再发一份协查通知，以指挥部的名义发，让大伙把手头上的工作先放一放，全力以赴查这个案子。张处，我收到协查通知了，我们的人都派出去了。我现在马上到新宇，可能离清江200公里。啊，你放心啊，我亲自去查。哎，停一下，停一下。老板，你看有没有这个？哎，我这里好像有这种遥控器。200块一套，有点贵，买的人不多。你这有多少套？有2套，我全要了。好。多少钱？400。400。郑处长，可以确定，就是这款金刚明盾的遥控器。太好了，太好了，谢谢啊，叶教授。这个产品在泉州只卖出了18个，我们把18个人一个一个的查了，都没有可疑情况。这个遥控器呢都在，人呢也都正常。我认为啊，还是要从这个遥控器入手，接着往下查。不是都查过了吗？还怎么查嘛？有没有查漏的？有没有卖过没有做过记录的？这个怎么查嘛？卖掉了没入账，可账跟东西是对得上的，那说明这里没漏掉哪样东西嘛。那怎么不能查呀？啊，我让你们查的是账啊，还是东西啊？你账是对上了。可是我案子没破呀，只要案子没破，当然要查了，这有什么问题啊？现在这个是我们唯一的线索，那怎么能放弃呢？秦总，我们不是不想查，问题是查什么？去哪里查？怎么查？那平常一般的案子，查1个不是，2个不是，第3个不是，那第4个，那基本上就是了。我们这个案子1个多月了。下面不断有线索上报，不断查否，不断报，不断否。先是阿金，然后是 DNA 失误，又是蓄电池，又是遥控器。哎，真的搞得我们都不知道该怎么做了。我还是觉得阿金嫌疑最大，就不该放掉他。对，我觉得这个事情就是阿金干的。如果说不是，那么就一定是采石场的人干的。没关系啊，大家都说说，想说什么说什么，畅所欲言。
但是你说阿金这个人很明显不是他啊，就不要考虑他了。你说采石场人干的，你这个是从那个炸药那儿来的，抄近道，不能这么下结论，必须得有过硬的证据。你们的心情我很理解，我心情跟你们一样。对于你们来说，可以说客观讲难处，但对于我标准只有一个：案子不破，你们这些理由都不成立。我为什么要坚持挨个查，要重新排查？就是你们上报那些材料里面，其中就有一个没见着老板，听边上人说的，这里面就有可能忽略掉什么？不是老板卖的。那我们现在掌握这个东西哪儿买的？这东西不常卖，谁卖了，他都会记得。你们说这么重要的线索，不应该接着往下查吗？行了，今天这会就到这儿。你们回去都想一想啊，这个摸排组回去复盘，明天重新开始摸排。秦总，我们能问的人都问过了，就是没有结果。散会。02年的时候，我跟秦总一起办过一个案子，我们整整在那个案子上2年。这个时候是真年轻，整夜的熬夜不睡觉。我也是1年没刮胡子，那胡子长得都影响吃饭了，可我就是不刮。这干咱们这行的，得有点定力。那个时候，武英德老师在，曹忠树老师也在，还有其他的领导专家，一到周末就来我们专案组，我们也是吵啊、争啊，一次次崩溃。这最后，还是秦总找到针尖那么大的线索，把案子给破了。我觉得咱们现在这个案子也到了那个时候了，迷茫，没有方向，这每个人都在出高招，今天往东，明天往西的，整这么几下，整个队伍的人心就涣散了。这个时候，就得看秦总的定力了。但我相信他。强叔，我听懂了，我不会动摇，我们新疆的兄弟们也不会动摇，我们听秦总的，让我们怎么干，我们就怎么干。对。秦总，都下去了吗？去了，但都有点懵，不知道该怎么找。阿静儿，你说咱们这个案子会不会烂尾啊？跟清江两岸一样，清江两岸16年了，好让人崩溃。秦总，这就是大家担心的，他们不是不想干，是怕。我知道，你怕也得干呀，啊！现在我们这个案子源头就是遥控器，说卖了18套，18套全找着了，可这遥控器它现在就在案发现场啊，它怎么就查不到啊？怎么可能啊？有没有可能是别的渠道？有没有可能啊，在别的区域卖的，或者是假冒的，或者是就是这个厂子，他们为了市场竞争就自己打自己，弄了个品牌，然后委托加工厂啊做的产品，有没有可能？都有可能啊。
所以很有可能漏啊。首先要弄清楚这个厂子，甚至弄清楚这个行业的这个销售渠道和规律，这不都得查吗？查完之后，汇总上来讨论得结论，不应该这样吗？我也觉得这里没有查漏的。那你刚才说的这些话，会上怎么不说呀？你大不了你就直接拍桌子骂人，挨个骂，骂完之后都下去给我干活去。那不行，我不是他们直接领导，不能骂，因为我没有机会面对面的去疼他们。人呢？啊？杨队，你来了？知不知道要开会？来了嘛都，我去门口叫一下。都几点钟了？哎，开会了！干什么嘛？杨队来了，快点快点！早都来了，都在门口呢。就这个样子，怎么破案？快点吧！快点快点！快点快点，叫一下后面的。资料拿过来。开会啊！这个我们工作都在这儿了啊。指挥部找到了云城厂家，啊，这个厂子啊，外包了加工厂，他们自家给自家贴了4个牌子，啊，4个牌子，前面18个，只是其中的1个牌子。这个厂家呢，专门派人送来了账本。这个销售渠道和记录就在这里。指挥部呢，下令摸排组重新查。这下是有活要干了，啊！这是不要命了。这个哪个行苦，就找哪个干活了。金明海，你把这个资料翻拍一下，整理成这个 PDF 文件，发到群里头。你们一个一个的啊，就拿着这个文件，给我去干。你是怎么了？你受刺激了？对，没错，就是的。一个是兴奋，二一个呢是刺激，三一个呢长见识，长见识，四一个呢就是虽说现在不知道结果会怎样，但是就是我觉得啊，当刑警有意思，有意思。我当了快1辈子刑警了，但是这一次我感觉好爽，酸爽。干活！你把那个给我拿过来，给我拿过来。干活，走。酸爽，走吧，走吧，干活。老板，我打过电话的。哦，这次查这4个牌子，你看一下啊，第1个，第2个。记得清吗？记得清。第3个，第4个。这4个牌子我们经营的有2个，一共进了4套，卖出去了3套，还有1套在。来，
在这儿，卖出去的3个人的名单、电话在这儿，这儿。有没有这种可能啊？就是卖出去没留电话姓名啊，或者是留的假名字？不会，因为是免费维修，厂家要求做联保。好，我拍个照片。你那个拍一张。我们这里是进了一套，就是没有卖出去。这个买的人不多，有点贵。我拍一下吧，啊，秦总、江处，我们一共花了3天的时间，把单子上的销售点都摸了一遍，按照销售点提供的资料，把买这个产品的人呢，都对了一遍，这个东西呢都对上了，人呢也都查过了，没查到什么疑点。秦总、江处，我们行动组呢也进行了一次大规模的摸排，我们和杨队呢是分了片的，我们这一片的牌子呢，我们都摸了一遍，人也见了，也是没有。这是摸排记录和谈话记录，也到派出所做了备案。这可怎么办？啊？怎么办？就真的一点招都没有了吗？杨队，你觉得还有什么可能性？要我讲呢，要是可能的话，就是油商，因为有一些油商啊，他就背着这个东西到处推销，走到哪里推销到哪里。但是这个东西都没有留档，没有办法查。要不这样，咱就笨办法，咱们按照之前画好的范围再查一遍。可以。老杨，我明白，这都第3回了，你有情绪，这都正常。咱们现在不是查到4个牌子吗？咱们就把清江市以及周围的区县，再统一拉一张网。这次咱们把网拉得密一点，把卖摩托车遥控器的地方，还有修摩托车的地方，再重新查一遍。我就不信了，这次一定会有结果。就这4个牌。明白了，兄弟们，考验我们的时刻到了。指挥部命令我们再做一次排查，这一次是这个第3次拉网排查，大家也不要怕难，怕苦。这一次我们统一按这4个牌子划定清江市区和周边区县，拉一张网，统一再查一次，把网
拉密一点。都打起精神，看下门口那块牌子，兄庄两岸，对不对？我们清江两岸16年了，一直破不了。这一次，领导这么重视，就是给我们一次机会，明白吗？明白吗？是明白的，问题是查什么？怎么摸？怎么查嘛？怎么查？就是把走过的地方再走一遍，肯定有漏的。有的时候多问几句话，多走几步路，线索可能就出来了，对不对？这样子，你们跑市区，我和龙队跑区县。离市区远的地方不重视，我和龙队亲自跑，你们2个人一组，划片。明天7点钟开始行动。如果最后案子破了，哪个牌漏了，哪个就脱警服，知道不？知道不？知道了。你到那边，我到那边。老板，开水有没有？老板，帮我看一下。杨队，没有。我们找个地方吃点东西吧，好饿啊！好吧，你把车开到县城最热闹的街道，找个地方吃饭，然后到处找一下。好。谁是老板啊？我是。哦，老板，哎，开水有没有？开水有。哦，加点水嘛。行，好嘞，谢谢啦。不客气。生意怎么样？生意马马虎虎呗。马马虎虎。哎，你是看点东西是吧？啊，这个就是那个摩托车那个遥控，随便看啊。这些我们都有。遥控器。是。好，谢谢啊，老板。问一下啊，就是1月9号前1个星期左右的，有人来买过这种遥控器没有？这种啊？有啊。长什么样？记得吗？我还是记得的，印象有点深。是2个人。为什么印象深？你买我这东西吧。我看一下嘛。你东西都不买我的，你还耽误我做生意。我修摩托车去了。哦哟，怎么回事？这脾气还大得很。我和他说，老板，你看吧，这个是我的警官证，我们是警察，查案子的，配合一下吧。哇，就说这事情出了这么久了，好像是跟遥控器有点关系来着。哦。警官，你刚才说，我说。为什么印象深？是这样的，一般人买这个东西啊，都是骑摩托车来的，然后呢，让我们给他安装，很少有直接买了拿回家的，因为不会安装嘛，如果线接错，车子就坏了，这个人来买这个遥控器呢，他直接拿起就走了，
还不让我们给他安。哦，对了，他买了2套，我们平时一般卖就只有买1套的人多嘛。还有这个人，他们进来的时候啊，买东西这种方式很特别。为什么特别？你想嘛，一般人都是问价格便宜的，对吧？他是问贵的。哎，他说要贵的，质量好的。我进这批货的时候啊，没有经验嘛，是从油商手里进了几套。结果一般的遥控器就是几十块钱，100把来块钱。这个东西呢，虽然啊，不能多，230块钱，一直都卖不出去，就砸在手里了呀。哎，这谁知道来2个傻子嘛，我就把这个所谓最贵的就卖给他们了。哦，还有，我想起来了，他们在买这个摩托车遥控器的时候啊，还买了2块电瓶。电瓶？我这个店是没有电瓶卖的，所以我还是去别家给他拿来的。是什么牌子？什么牌子？是不是太阳花？好像就是太阳花。老板，这2个人有什么特征？你能记得清不？特征，一高一矮，口音的话是龙山镇的。哎，对，那就是龙山镇的口音。龙山镇，你这里有监控没有？监控我倒是有，但是没有保存吧？看一下嘛。那看一下嘛。你监控保存几天？7天。7天啊，时间太短了嘛。然后它就自动覆盖了。那你们看，就这个角度。这个，他们是什么时候来的？上午、下午？什么时候来的？我记得是下午2点多。2点多。好吧，谢谢了啊。哎，不客气了，我们走。走。哎，这水杯。生意兴隆啊！谢谢啊。好可惜。没事的。哎，王祥，你看那边宾馆有监控哎？监控也不是这个方向，是那个方向。走，看一下。啊。宾馆视频保存的时间应该比较长，应该会有，可能还会照到这边啊。老板，我们是警察，查案子的，需要你配合一下。你这个监控保存多久？我们呢还是保存比较久。好，看一下。哎，好。你看一下是1月9号前1个星期左右的，下午2点多，一高一矮2个人。哎，等一下，是不是这个？杨队，我去喊老板过来看，好不好？好。老板，老板，快点，过来看一下，那监控找着了，找到2个人，你认一下，是不是那2个人？好，谢谢啊，看仔细一点啊。快，看一下，仔细看一下。哎，就是这2个，我记得的，就是他们。确定？确定。秦总找到了，秦总找到了，在溪水找到的，2个人拍到了脸，杨队他们找到的。赶紧把资料传回来，赶紧落地，快！是。赶紧把资料传回来，赶紧落地，快点，赶紧的。大家动作快点，
廖云豹、廖文虎一个村的，远房亲戚，前后屋挨着住的。你们去前屋，我去后屋，同时抓，免得把人吓跑了。不要动！站住！看一下，这是我的警官证。叫什么名字？廖云豹。靠近。怎么样？有没有？没有。怎么样了？龙队找到了，是这个吗？就是这个。带走。快点，老实点。慢点走。走。不对，吴准也找到了。走走。叫什么名字？姓名。多大年龄？知道为什么抓你来这儿吗？1月8号的晚上，你在哪儿？还有1月9号的下午，你在哪儿？嘴巴特别硬，什么都不讲。江初，这个我看还是从龙山镇调人来吧。看样子他是吓坏了，一把钥匙开一把锁嘛。快调人过来，快！我也去。一位继续审。秦总，秦总，廖云豹家找到了15公斤炸药，实验出来了，跟现场的是一批。查明白了，这2个人，一个叫廖云豹，一个叫廖文虎，是本家叔侄。廖云豹以前偷过汽车，所以对这个店挺明白。廖文虎以前偷过保险柜，这对这个电呢、炸药什么的也都整得挺明白。说是村里的小能手，在家里面这个顺电呐、电线什么的都是自己整，所以懂电。所有的一切都符合。廖文虎是个比较憨厚的农民，他什么都听廖云豹的。就这2个人，给我好好审。是。我一看你这个脸啊，我就知道你是不会说的，是不是？那好，我们今天啊就讲一下你家里有哪些人。看来今天无论问你什么，你都不会讲，是吧？我也知道。你呀，也是不容易，都是为了讨生活嘛。我家里还有2个女儿，1个儿子，儿子还小。我家爸爸年纪也大了。为了讨生活，是不容易，
但是你也不能干坏事啊！我好像认识你，是吗？哈，我也是龙山镇的，以前啊，在镇上派出所当过民警。我们在哪里一起吃过饭呢？是不是？在镇上当民警啊，谁家里面有点事，我们都会去的。比如牛丢了，有人打架了，还有啊，谁家里有个红白喜事，我们都会去做一做。好，我们现在先讲点正经事吧。你的这个事情啊，我直接跟你讲了吧，你供是个死，不供也是个死。你要是供出来了，还可以死得安心一些。10几条人命啊，你不可能不死的。你要是供出来了，我们还可以给你想办法，把你儿子给保护起来。要不然呢，你把人家给炸死了，那别人知道那是你家儿子，把他弄死了怎么办？我知道你现在是怎么想的，想供吧，又不想供；不想供吧，又想供。从现场很多证据来看，我们呢也是可以起诉你的。这个直接证据很重要，那法院呢可是很看重的。我们从廖云豹家里找到了还没有用完的炸药，还有找到了你们去买遥控器的视频。要不然怎么会来找你抓你呢？这个人呢还是要讲点良心的啊！你供出来了，就可以解脱了啊！要死，也死得安生些嘛。哎，你到底是怎么想的嘛？啊，你弄出那么大的事情来啊！你看你也不像是这样的人啊！一下子死了15个呀！你就真的这么心狠吗？你现在想的是你儿子，那别人家的儿子就不重要了，别人就不找你麻烦了。别这样了，你问吧，你问什么我都讲。我讲了，你拿去立功，但是我有个要求。你问吧，你问什么我都讲。我讲了，你拿去立功，但是我有个要求。你说。以后照顾我家儿子。这个可以。你说的立功啊，我是不会去想的。不过，你儿子的事情，我们会认真对待的，啊。你要是想好了，就从头说起。不是我不想讲，这个事情我不是主要的，是我本家三叔廖云豹，是他找的我。他不讲，我要是讲了，不好的嘛。哎呀，我说你这个脑袋呀，啊，这都什么时候了啊？你还讲这些假义气？你以为你不讲，你就能逃得脱了？这个事情是这样的，三叔，你喊我，有啥事啊？你一天到晚搞什么？快过年了，家里年货备好了没有？哎呦，我有什么好准备的？我最近缺钱。三叔，你有什么搞钱的好办法没有？咦，汉堡！我看你每天慌里慌张的，我就生气。这样的，我带你去干点大事。
哎，三叔，你不是说带我干点大事吗？啊，到这荒郊野岭的，干什么呀？看见没有？滚地龙嘛。这个事情我干不成，我没有本钱，也没有手钱，干不了。看你没出息那样儿，我们做的就是不要本钱的买卖，要搞就把钱全都给他搞出来。怎么弄？抢！这里面那么多人，怎么抢？炸过鱼没有？炸，我天天炸。但是那个抢钱跟炸鱼有什么关系？鱼要炸翻白了，是不是任由你摆布？你说炸人呢？能炸鱼就能炸人，看见没有？这个小棚子里每天有上千万，你8辈子都挣不来。你要想继续当警官，我就自己发财啊！干，三叔，我干。去哪里搞炸药啊？脚麻了，蹲了这么久，脚都麻了。干大事，1个字，忍。哦。有了炸药，还要弄电瓶。本来想去五金市场买的，但我三叔说不能在本地买，我们就坐长途车去了那个差不多有200多公里远的西水县买的。老板，有没有摩托车遥控器？有啊。你是撞什么车的吗？你别管，你先看这个，要质量最好的。质量最好的，你看这个，金刚明盾，有点贵啊，230一套。搞2套？2套啊？你是2台车啊？车停在哪里吧？我去给你们装。我自己装。哎，我先讲清楚啊，这个你们要自己装的话，这个如果线路接错了，线路要是烧了，我不负责的。你不用管。有没有电瓶？电瓶我这儿没有，但是你如果要的话，我去别家给你拿来。哎，要最好的，最贵的，搞2块。好嘞。三叔，买2套干嘛？很套，不搞2套，鬼知道能不能炸响，能炸死多少人？哦，你想拿1套先试一下？怎么试啊？插去。三叔，弄好了。开始见。我按呐。你炸鱼再好，你不按谁按？我按了，按。
这个高科技就是不要。哎，三叔，我们偷车干什么？那么多钱不搞台车封装？对哦，切得呀，很棒，快看。你去把他引出来，我一会儿在背后敲他脑袋。好的。哎，三叔，他走了，按照老家伙命的。这么大，看我了。好。说完了再借给我点。还借？你拿什么来还？地也没有，房子也没有。哎，要不然这样吧，把你媳妇儿抵押。你个混蛋，我弄死你！放开我！哎，那你们为什么没去拿钱呢？本来想炸完就去拿钱，但是没想到炸人跟炸人完全就是两回事。那个鱼都是完完整整的，这个人那个场面太吓人了。
我脚都吓软了，根本不敢过去。再说，现场还有没炸死的人，也没有办法去拿。那你实验用的遥控器呢？还在我后山坡了。还有，炸赌场的呢？我都搞忘了自己怎么跑下的山，可能是跑的过程中搞丢了。廖文豹他说他来接我，结果看到一辆警车，就自己跑了。这不是东西。畜生！看看这是什么？是不是遥控器的零件啊？啊，烧过的？是这个。来，秦总，秦总，那边来电话了，着了，口供出来了，还有一个遥控器烧毁的碎片，在廖文虎家后山也给挖出来了。太悬了！最后一天咱们把案子给破了，整整52天呢。哎，慢点，赶紧收拾一下东西，回培兴，明天就走。剩下的事儿你叫他们市局去办。这么突然啊？咱不得跟他们聚一聚，道个别什么的？这交代一下啊，这个收拾一下，赶紧走，再晚就走不了了。案子是人家的，咱们是来干活的。另外，我这腰我不行。是。秦总，你看能不能明天再走啊？多待一天嘛，50多天了，咱们兄弟们连好好说话的时间都没有。这次时间太长了啊，那个还有一些事儿等着我呢啊。最起码和兄弟们坐下吃顿饭嘛。饭就不吃了啊，这个破案是我们的职责啊。你要感谢的话，应该谢谢上级领导指挥有方，州里领导大力支持，要感谢州里和市里的同事。哎，对对，哎。陆书记在路上，马上就到。不，我那个替我转达谢意。真的，我还有事儿，家里一大堆事儿等着呢。总队还有很多工作啊，不差这么一会儿。秦总，我有个事情想跟你反映一下，就是那个清江两案，16年了，到现在还没有破。我想您肯定也听说过这个案子吧？这个案子我听说过，是吧？那个遇害的行长的女儿是我的中学同学。16年了，说实话，这个案子真的是我们清江人心里的一块大石头。哦，行，我听明白了。这次我先回去啊，我还会再来。等这个案子审结了，移送了，我还会再来。再来，会来的。好，好吧，好啊，好嘞，好吧，好，别送了，赶紧回去吧啊。好。陆书记啊，秦总还没下来啊？走了，刚走。什么？刚走？让你们把人留住的呀？哎呀，你说这叫什么事儿啊？一起相处50多天，请人家吃顿饭都没吃成，你们这是干什么呀？人都留不住。总队有事情，不走不行。总队有事情就不留了，州里面的领导在那等着呢，我怎么交代呀？书记，你不要慌嘛，我们该讲的都讲了，清江两岸我提了。清江两岸你们也说了，你们真是太不懂事了。秦总带着伤奋战50多天，刚刚破了这个案子，你们怎么会提这个事情呢？不讲不行吗？哎呀，那
了秦总怎么说的吗？他讲了，他会回来的。哦，好吧，那只有等下次了。哎，吴老师，哎，川儿，案子破了啊，破了。你腰怎么样啊？哎呀，好多了，好多了。我看了中队发的案情总结，这案子办得漂亮。您要是觉得还行，那就还行吧。不容易。这种大型的公共安全的案子，难度是太大了。川儿啊，你能驾驭这个案子，我是由衷的为你高兴了。谢谢吴老师。那你先好好休息几天吧，有空了给我打个电话啊。忙就不打了。行，那先到这儿了。吗？那太好了！哎，我听说这个案子弄得惊心动魄的，徒手翻物证，然后最后愣是给一寸一寸刨出来了吗？真实情况比这惊险多了。回头你来我家，让我爸讲给你听。哎呀，我是想回家，但你知道吗？哎呀，别看这个新册这么简单，其实他要学的东西可多了。咱俩同病相怜，要想跟上电诈的形势，我的那点知识根本不够用，整天忙得昏天黑地，已经半个月不着家了。哎，对了，秦爸的腰怎么样了？清江的案子进行到一半，他的腰就不行了，但是没法子，限期破案，几百号人指着他呢，他这个总指挥也只能硬着头皮上。是啊，我真得腾空去看看秦爸。对了，你在外面自己要小心啊，你别让我担心你，听见没？行，我知道了，姐。哎，你们高队长在吗？程队，高队不在，他出差了，明天回来。哎，程队，是有新的案子吗？要不要上新册？还是等你们高队长回来再说吧。程队，你先说给我听听嘛。要是我做不了，我肯定不硬上，但我保证我不给你们捣乱。
行吧，先跟我去趟分局。昨天晚上呢，一对老夫妻来报案，说他们的女儿朱梅梅失踪。根据他的母亲介绍说，这个朱梅梅一毕业就来了培兴，8年了，平时只有过年才能回趟家。老两口啊也是从来没有来培兴看过孩子，1周呢能打1次电话。这不2周了吗？没有接到朱梅梅电话，有点担心。给她打电话呢是一直关机。打家里的座机是一男的接的，自称是朱梅梅的男朋友，叫李田儿。朱梅梅现在住的房子也是他租的。她男朋友有说什么吗？他说1周前他们吵过1次架，吵完之后呢，朱梅梅拎个包就直接走了，打手机关机，和他身边的朋友联系，也都说没去找过他们。于是老两口来了培兴，就直接住朱梅梅那儿了。李田呢也在那住，但他正常上下班，表现很正常。可朱梅梅父母不放心啊，趁他不注意，在家里头一通乱翻，但也没发现太多疑点。那这朱梅梅是干什么的？刚毕业的时候听说是在一家公司做公关，后来做什么就不知道了。那父母心真够大的，是不是女儿按月寄钱，他们就不管不问了？哼，女儿干什么的都不知道。哎，失踪1周不能证明人出事儿啊，我们能立案吗？哎，以前是不能，但现在啊，培训市新颁布一项规定，妇女儿童及大量携带现金的人失踪，即使不能证明人出事儿，警方也必须介入立案。对，这个事儿呢，一定要按照疑似被侵害来立案。今天早上我一去他房子看了，家里收拾得非常干净，什么线索都没有。刚刚他的母亲呢又来报案，说家里床垫子背后的布让人给绞了，他们觉得有点问题。布让人绞了？哎，走，先看看再说。陈队、马队，邱队，来。陈队，这边。警察同志，你们看，就这个床垫儿，我们是不甘心啊。对呀。我们等李田一上班去了，我们就在家里翻，把这个床垫一翻开，就发现这整个背面的布都被人剪了。你们说谁家没事剪这个呀？我们女儿肯定是出事儿了，一定是他李田干的。李田人呢？这几天有没有离开培兴？没有，他这几天上下班特别勤快，也特别准时。对。我们就是等他出门了以后，才在家里翻。哎呀，这个情况呢，我们大概了解了。我们需要回去做个调查，再看看下一步怎么办。因为您这个房子是租来的，所以有可能是以前房主剪掉的呢。到底谁剪的，现在还不能确定。要是李天回来，你们千万别问，我担心问多了会出问题。你们说谁家会剪这个呀？我们女儿肯定是出事儿了，就是他李田干的，就是他。阿姨，你也别激动，我们现在马上回去调查，还请二位配合一下。要是李天回来，你二位像往常一样，该干嘛干嘛，千万别流露什么，行吗？好，听警察的。我们交流一下。陈队，马队，刚刚侦查员探出来一条消息，朱梅梅的朋友反映说，她在一个公关公司做模特，在一个活动上认识了李田。李田是一家外贸公司的副总，在培兴收入属于精灵阶层。本来有家，被朱梅梅搅和的离了婚了，被老婆扫地出门。朱梅梅一直都希望跟李田结婚，但是一直没成。邻居都说他俩一直有矛盾，都有争吵，但是大部分时候是这个女孩在说在喊，男的很少说话。马队，你有什么想法？李田的嫌疑是很大，但现在的情况是还不能够确定朱梅梅是死亡或者是伤害，就看有没有什么办法找到突破口了。哎，海天，像这种情况，能不能给李田先做个心测？因为他是接触朱梅梅最多的人，如果疑点下降，我们就要从别的地方再做工作。现在最大的难点就是没有线索，我觉得不能测。辩题需要切入点，需要还原案发现场的。现在我们仅凭一个床垫子很难打开局面。可床垫子就是摆在眼前的线索啊，我们可以先通过心测看看李田的反应。程队，心测是科学，我不可能胡说的。没关系，那等高队回来你自己问他吧。
他经验丰富一些。行，那先回去再说吧。情况就这些吗？没有其他线索？现场我都去看了，的确很可疑。朱梅梅母亲的直觉应该是对的，那个床垫子太反常了。如果这种情况的话，辩题会有难度。如果犯罪嫌疑人反侦查意识强的话，恐怕很难测出什么。行吧，那我们就抓紧时间找找别的线索。这个李田呢，名下有一辆奔驰吉普。事发前后一段时间呢，有过出城记录。顺着这个出城记录啊，我们查了他的轨迹，走了新林高速，到了山区的一个地方，接着很快又原路返回了。这个视频资料呢不是很清晰，只能看见李田开车，看不到朱梅梅是否在车里。哦，对了，这个你们看一下，这个是我们在朱梅梅家地面上发现的几滴零散的血迹，经过检验呢，是她本人的，但是吧，这个血迹非常小，像是滴上去的。咱们正常人家里都可能有，比方说手指划破了，或者是女性生理出血，这个也不能说明朱梅梅是否遇害。这样看来，李田的嫌疑点在上升。测试条件比之前要成熟。海平，这次新测你来上行不行？啊，行。那你说说你有什么想法？我打算分3步走。第一步，我们要了解朱梅梅现在是死是活。第二，如果出事儿了，出的什么事儿，跟李田有没有关系？第三，如果存在关系的话，发生了什么？怎么发生的？朱梅梅现在是活人还是尸体？她现在在哪里？就这些，对吗？我看行，照你说的做吧。来，那是不是他车？我们去看看。李田是吧？我是市局的，我姓程。这位高兴分局的，姓马。马队长我见过。有事跟你商量一下啊，需要征得你同意。祝梅梅目前下落不明，你作为跟她接触最多的人，我们需要对你进行一个调查，做一个心测，就是心理测试，不知道你能不能接受？你呢可以接受，也可以拒绝，或者请律师到场。如果同意的话，我们就安排上。我同意，不用请律师，你们安排吧，我随时。我们可以开始了吗？可以啊。你现在目视前方，不需要摇头或者点头，放松啊。开始之后，如果你身体有什么不舒服，你可以随时叫停，你可以选择回答问题或者不回答问题，都可以。好，放松啊，我们开始了。你们那天吵架因为什么？不知道为什么突然间就跟我发脾气，就吵起来了。这什么情况？吵完架干什么了？我打开电脑，拿电脑。
你女朋友当时在干什么？她在床上。第二天在干什么？第二天，我为了逗她开心，开车带她出去兜风了。去哪里了？还是不行啊，我也不知道去哪里，就开着车，沿着杏林高速我就开出去了。谁开的车？我开的车。你女朋友当时在哪里？她在后面。她在后面什么位置？左边，啊不对，右边啊。到底是左边还是右边？记不太清楚了。哎，其实我真不知道他去哪儿了。他回来之后拿着包就走，我到现在也找不到他。目视前方，你再好好想一想，到底左边还是右边？想好了再说。左边，不对，好像是右边。啊，确实记不清，确实是记不清了。行，那你休息一下。啊。放松吧。高队，咱这机器是不是坏了呀？不应该呀。正常情况，你看，电脑上显示的生理曲线就是1毫米这么宽，李田一上来他就1根手指这么宽。会不会是仪器哪儿的电流电压不稳啊？还是这附近有什么干扰？这机器不会有问题，我昨天才用。你再试试。喝点水。你不要太紧张了，你这都出汗了，肌张力太高，夹子都夹不住了。那我们开始了。好。放松啊，不要恐惧。你女朋友当时在后面什么位置？左边。不对，右边。我真想不起来了。行，那再休息一下吧，我们需要整理一下信息。高队，还是不行，就是一根很粗的线，根本看不到趋势和波动，就是基线太粗了，把波动给掩饰掉了。这线粗说明什么呀？说明他现在肌肉张力很大，他能量很强，所以他在对抗这个东西。今天这个测试可能派不上用场，任何技术都是要讲条件的，像李田这种反应曲线，没法看图。那有其他办法了吗？我们再看看。吵完架干什么了？我打开电脑，拿电脑了。那你女朋友当时在干什么？她在床上。第二天干什么了？第二天为了哄她高兴，我就开车带她出去兜风了。去哪里了？我也不知道去哪里了。哎，就开着车，沿着杏林高速我就开出去了。谁开的车？我开着车。你女朋友当时在哪里？她在后面。她在后面什么位置？高队、程队，你们听到没有？
你听明白没有？我明白了。李田在叙述他的行为的时候是动作，但是在描述朱梅梅的时候，他在床上，他在后面，这是状态。假设一下，如果是一个尸体的话，那他在床上，他在后面，就没有问题啊。李田他很聪明，他知道我们在测谎，所以他不撒谎。他不撒谎，我们就监测不到啊。这是他的原始逻辑。而且他一定知道我们能监测到他的行踪，所以他一定是这么想的。对，就是这个感觉。海平的感觉是对的。那咱们接着问。可是这信号太高了，怎么办？李田作为被害人的关系人，他有义务接受询问的。高队，我有一个大胆的设想。你说。我想修正原来的方案。我们能不能把案件过程反推，把我们的设想编到题目里去，再去印证它？如果真的印证上了，就能得到反应，而且会对他的心理冲击特别大。那你想怎么反推？我再重新编一组题，刺激他一下。如果能有突破的话，曲线上就会出现波动。如果突破不了，那今天只能认栽了。设想一下，谁会剪掉床垫子背后的布呢？如果没有血，他为什么要剪？如果有血，那朱梅梅可能已经遇害了。再结合李田开车出城的情况，很有可能就是运尸。那尸体用什么装的呢？编织袋，或者是皮箱。对。但是我不能直接问他你用什么装的尸体，这个问题不好问，所以我要用联想法。我们可以重新开始了吗？可以。李田，你知道朱梅梅现在身上有什么吗？我不知道。羽绒服、我不知道。棉服、不知道。报纸、不知道。皮箱、不知道。床垫、不知道。编织袋、我不知道。纸箱、不知道。好，我们休息一下。现在我们来做第二组测试。继续吧。李田，你知道朱梅梅现在在哪儿吗？我不知道。在培兴吗？不知道。在外地？我不知道。在农村？不知道。在城市？不知道。在山里？不知道。在水里？不知道。在土里？我真的不知道。肯定是李田干的，而且朱梅梅肯定已经死了，装在编织袋里埋在了土里，很有可能是出城的那条路线。肯定是李田干的，而且朱梅梅肯定已经死了，装在编织袋里埋在了土里，很有可能是出城的那条路线。我同意。这个基本可以确定。程队，现在基本情况已经确定了，他的反应是在编织袋上。没有编织袋能装得下1.74米的女孩。
所以肯定有碎尸。如果有碎尸的话，那床上就会有血迹，所以他才把床垫给剪了。海平，你再问问他，是不是早就知道朱梅梅会出事儿？看他有没有预谋，是预谋，还是激情犯罪？嗯。李田，你认为朱梅梅会平安回来吗？我不知道。你是不是一直就认为朱梅梅一定要出事儿？我不知道。高队、程队，从数据上来看，李田应该是有预谋的，而且我们前期也调查过他的出城记录，一来一去特别快。如果是一个人带着尸体跑出去，现找地方现挖坑，挺费劲的。没错，他肯定提前做好了准备。所以我建议咱们再查一查他的出城记录，往前再追溯3个月，看有没有相同的路线。哦，还有，如果是床上有血迹的话，那他肯定是在家里处理过尸体，所以肯定还有别的痕迹。好，那我们马上行动，一队人去他家里采集血迹，另一队人组织突审，这个应该可以拿下。来说说吧，有什么想说的？李田，看了你的资料啊，曾经是个学霸，脑子好使，心理素质也过硬，又是个成功的经理人士。想必你对法律条文都非常清楚，不用我多说。我们今天把你带进审讯室，给你戴上手铐，你应该明白，我们不会随便这么做的。是我干的，记录程队长吧，我记了你的名字。谢谢你们对我这么客气，是我干的。不客气，继续说。我就不应该招惹那个人，没那个本事，就不该招惹这个事儿。我有家庭，儿子聪明，老婆贤惠，好的工作，好的生活。我们全家每年都要到国外去度假，每周最少要吃2次澳洲牛排，2次日料。可是男人不吃亏，就永远不会后悔。这个话题咱们先不讨论啊，说案子。好好的家，说毁就毁了，我真是晕了头。离了婚，我把所有的财产跟孩子全部都给了前妻。其实离婚当天我就已经后悔了，其实应该说，离婚之前我就已经后悔了。可是我就是破罐子破摔，我想甩我也甩不掉。天天吵，天天吵，我实在受不了了。我就想去挖一个坑。1个月前，我就沿着这条路线找了个地方，挖了一个坑回来。回来后，突然有一天，又爆发了争吵，我就一不做二不休，把他给累死了，然后把他的腿给割掉，装到编织袋里，又运出去，到了地方，把他埋了就回来了。有发现。快走。
刚刚是不是吓着了？我刚当警察那会儿啊，第一次看见尸体，跟您的反应差不多。没事。不过你当时问我，你还记得吗？你说最大的编织袋有多大？说那个受害人身高1.74米，一个编织袋肯定放不进去，所以他可能是被碎尸了。我当时听完就觉得你。这不是很正常的推理吗？哎，我记得你之前不是学医的吗？怎么后来想到来做警察呢？我爸妈都是警察。我爸在我7岁的时候因公牺牲了，这一直是我心里一个过不去的坎儿，解不开的结。我只有自己当了警察，才能理解他们。这样啊。我觉得我现在已经慢慢理解他了，因为我跟他一样生活，一样战斗，而且我已经找到了自己的人生态度，解生死谜，看众生相。哎，疼！忍点儿，疼就退。哎，疼！忍着。哎，你是不是把这平时积累的怨气都借机会还给我了？我这好不容易得个机会，那不得有仇报仇，有冤报冤啊！来算账啊！这下我端蓝磊爷你不在家，是吧？这下海镇开家长会，你去过吗？有，去过吗？起来试试。别坐着，起来活动活动。还真好多了。你行啊！你最近又上什么学习班了？啊？我考了专业理疗师资格证。你什么时候考的？你专门为我考的啊？想什么呢你？我要开个按摩店。啊？要开个按摩店？这按摩店规模多大呀？按摩店这种行业，我得向单位请示啊！啊？喂，罗金。秦总，材料我放您桌子上了啊。哦，对了，清江的爆炸案要总结奖励，庄总说想请您给个意见。我意见就是公余率给基层，总队的给那个江山和郭佳琪，物证的给那个郭鑫和那个曹阳，其他的技术部门和协作部门听领导提啊。总之原则就是多给年轻人，多给基层。那您这边呢？我什么都不考虑啊。好嘞。周主任。哎，江处。清江案子总结怎么说？别问了啊。秦总是不是不要了？这么大的案子办得这么漂亮，他得有个功啊，而且是1等功。他要是不要，我也不要了。江处，你就不要再为难我了，就听秦总的吧，要不然就让领导定。你不觉得咱们现在在秦总面前提这个，显得有点小吗？我懂你意思了，不问了。
进。秦总，清江109爆炸案法院审理完毕了，这些是相关的材料。哦，这个案子审结了。您不是一直想去回访案子吗？您准备什么时候去啊？那收拾收拾就去。你带我一起去呗。你耳朵好了吗？好了，早好了。上回这案子办一半我就回来了，挺遗憾的。这回再带我去呗。没说不带你去啊。好嘞，快去准备。哎呀，上次我们在这儿整整52天。就是的。秦总啊，我跟你汇报一下啊。你走了以后呢，我们继续扫尾，全市查赌场，一共查处涉案场所149家，查获68人，收缴各类赌博器具呢485台。查赌过程中，我们清江的市民都很支持。经过爆炸案的教训，那些以前喜欢赌博的人都老实了，不敢赌了。我们也做了主题宣传，从思想抓起。案子破完，我们清江公安也在不断的反思。案子虽然破了，但这个案子背后反映出的管理上的问题，还有案件侦破上的不足，都要查缺补漏。我们局里、队里所有人开了好几次会，分析、总结、找问题，想解法。清江啊，也算是经历了一场大风大雨啊。就是呀，好在挺过来了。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件好事情，为什么呢？经过这个案子的洗礼，我们完成了一个跨越式的发展。我现在特别喜欢这个词，跨越式的发展。我们这种边缘小城市啊，学到了现代化大数据的侦查手段，命案侦查从全省倒数第一，一下子到了全省第2。现在命案发案已经非常少了。经过这一次的刮骨疗毒之后呢，我们就是真正的勇士。秦总，我不是在上高调啊，正是因为这个样子，我们刑警的精神才能延续下来，一代一代的刑警为之努力，也符合我们一直要贯彻的人民公安为人民的宗旨。现在我们清江市的治安，人民的安全感、满意度都已经达到了一个新的高度。你挺能说呀，而且说的还挺好。其实我这次来也是想总结经验，第一看个案卷，第二跟2个犯罪嫌疑人谈一次话，了解一下他们怎么想的啊，怎么做的，是总结一下我们公安机关还有哪些漏洞，也了解一下这个犯罪心理。小顾，对，听到没有？老中医就是这样练成的。一个人能够成为大专家，不是开玩笑的。是的。秦总，我们整个园林、州里、市里对省厅的专家们，特别是秦总，是非常认可、非常尊敬、非常钦佩的。杨队，您这是当面夸呀？啊，这就是我们秦总的一个习惯，每次办完一个案子，要总结一下案件啊，再回来一次，得失成败再研究研究。老杨啊，这个夸奖人啊，背后叫夸，当面真叫拍。我讲的是真的。咱们直接去爆炸现场吧。好嘞。新铺的路啊？是啊。说实话，我还真挺怀念当时没铺那土路的。你们把爆炸的地方都填平了？是啊，周边的草都长出来了。好山好水啊！怎么会发生这么恶性的事件？这个案件破了以后，这个地方我又来过好几次，但是每一次来，这个感悟都是不一样的。发生这样的事情，主要是因为瞒，但是
经过这件事情以后呢，当地老百姓好像也变了，以前是浑身满气，现在好像是这个一夜之间明白事理了。现在这个治安也好，查案子也好，工作起来比以前好多了。人啊，有时候是会被社会事件塑造的，这就是教化的力量。对，钱总，你说的太对了，你太有水平了，真的，这个，有时候呀，我也经常这么想，但是我就是总结不出来呀。别说啊，梁队拍起马屁来，听着还挺舒服。我说的是真的。钱总，这边走，档案室呢就在前头。杨队，档案室我们认识，要不我陪秦总去得了。你们忙你们的，有事儿给你们打电话。对，好不好？有事儿你们先去忙。钱总，这个18年了，无条人命，这个事情就像压在我们心里的那块大石头。这间办公室呢，是给清江两岸专案组设的。当年案子没有破，省里和州里的专家就撤了。但是我们把这间办公室留下来，就想着有一天还用得上，案子还得重启。就是啊，秦总，你之前答应我了嘛，我就天天盼着，等着你回来，把这个案子拾起来。真的，18年了，我们每一个入伍的警察，所有的新疆警察都要在这里接受教育，胸装两岸。你看，爆炸案那么难的案子我们都破了，这个案子是不是也让他见下天日啊？秦总。郭儿，杨兄，你们心情我很能理解啊。就是这个事儿啊，它不是能由我一个人定的。我明天跟领导商量商量，好吧？好吧，好嘞，秦总。好嘞，厅里有厅里的规定嘛，理解啊。要不这样吧，钱总，你看上一次爆炸案时间太紧张，你们没有时间来看一下我们清江。走，咱们现在领你们去看一看，对，看一下我们清江。走。这个地方的群众啊，很喜欢把这个房子搭建在这个河道的两旁，啊，你看一下，小心点啊！这是我们扶贫驻村的地方啊，这里的群众啊，热情好客，人也文明啊，现在的治安呢是越来越好，他们的日子呀，也是过得越来越好。秦总，你看，秦总，老秦老这个你还记得不？当然记得。好，多坐好，这边坐，这边。来坐，咱们今天就在这个户外坐，说吧。秦总啊，我们知道你平时不怎么喝酒，但是今天这个酒你一定要喝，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清江有个说法，桌子上可以没有肉，但是不能没有酒。好，这是我们当地最有特色的酒，特别是招待贵宾的时候，
一定要摆上一桌子酒。不过放心，今天是有菜的，专门点了当地的特色菜。杨队，心意我们领了，单得我们买。那怎么可能呢？不存在的，不存在的，不存在的。秦总，我先讲两句。这个爆炸案呢，你们在清江待了50多天，天寒地冻的不容易，春节也没有回去和家人团聚，走的时候也没让我们请。今天我们4个人，代表我们清江公安、清江百姓，敬你们一杯。好，来，秦总。但是话呢说重了，要说护一方平安呢，还得是你们基层。你们啊，最识百姓苦，最知百姓难。来，辛苦，来辛苦，碰一下，碰一下。门来叫马酒馆赛马，都没盖那西面灯100年嘞。门来叫马酒馆赛马，都没盖那西面灯喽哎。来，唱的不好啊！老金是我们4个当中唱的最好的。哎，就是的。哎，见笑了。秦总，吃菜。哎，杨队，那个咱们今天意思到了，差不多就得了。明天秦总我们还回培兴呢。啊，你们明天就走啊？什么时候回来的？怎么我们还没走呢，就舍不得了？哎，不是不舍得，我是真不想让你们走。秦总，你这个人说话我爱听，没有那么多弯弯绕。我也说几句我的心里话。上一次你们走的时候，我白天盼晚上盼，就盼着上头重启这个晋江两岸。这次终于把你们盼来了，可是这个晋江两岸还是没有下文。小顾，秦总不是讲了吗？回去跟领导商量。那领导们万一要是不同意呢？这个事情又搁下了18年了，再放下去，这个案子还能见天日吗？顾头有点喝多了。没喝多，你坐下，你坐下吧。哎，你们不也是这样想的吗？老金、老胡，还有你杨队，你们不敢说的话，我敢说，我大不了不干了。秦总，不好意思啊，我给你汇报个情况，那个14岁的那个女孩子邱欢欢，是我本人的同班同学。我为什么要当警察？为什么要当刑警？他们清楚得很。这个案子要是破不了，我说实话，还当什么警察啊？秦总，我们不是要为难你，就是这个案子这么多年堵在我们心里头，压得我们喘不过气了，快要憋死了。老顾，来坐过来。喝多了。坐上。对不起啊，秦总，真的是对不起。秦总，清江两岸一共有5个被害人，我认识2个，派出所的副所长和万兴银行的行长，这2个人我都认识。副所长啊，姓齐，叫齐焕生，这个人他喜欢打球，那平时没事的时候，我们就约上我们打个几场。出事了那天晚上，我们还碰见了。哟，你好，哎，老齐，干什么去啊？干什么？我值夜班啊，干什么？
明天你闲不闲？明天闲的呢。啊，这样子，约起打场篮球比一下。约起来？行啊，约上啊。好，明天见啊。哎，哪位？你报的案？我报的案。人呢？在里边。在哪儿啊？在那边的楼梯口。在哪儿？快点！楼梯口。这里啊！哎，这儿，就这儿，楼梯间。现场呢，留下的2道带血的脚印，就是唯一的线索。根据这个脚印啊，我们判断，犯罪嫌疑人应该是2个人。那齐副所长身上的手机啊、钱包啊这些财物都还在，只有枪支了。那作案的目的很明显呢，就是冲着枪来的。那如果枪落在这个穷凶极恶的歹徒手里，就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所以当时我们就抓紧时间部署全市的安保工作，尤其是银行。邱行长。哦，小金来了啊！来，坐。啊，不坐。那个齐副所长的事你听说了吧？哎呀，听说了。来就是告诉你，安保工作一定要上点心。现在呢，咱们全市的金融机构有一个算一个，都要打起12分的精神。出了事，我们谁都负不起这个责任。知道了，等一下我就叫大家开个会啊。哎，这些天见你们各个银行都在跑，你们也是辛苦了。哎，没事，你们也要注意自己的安全。我知道，抓紧时间办啊。啊，好，我走了。哎，我送你。不用送啊，不用。枪找到了？金哥，我看你是累傻了，找了1个多月了，有什么线索？去哪里找啊？这枪？喂，哪位？平山医院家属楼出事了。你发现这里多久了？啊，我市局的啊，什么情况？我是平山派出所的。这位先生报的案，说来找屋主，没人答应，但是里面有大量的煤气，我们的人在加紧开锁。你不是那个，万兴银行的副行长吗？是我，是我报的案。金哥，里面全是煤气。那边是什么？蛋壳坏了，出大事了！快点！好，马上。好，快！当时呢，我也是参加工作小10年的老刑警了，这大大小小的现场我也是见过不少。可是邱行长家那个现场，那太惨了，到现在我想起来，都还是毛骨悚然的。除了邱行长的一家3口，现场呢还有1名死者，是邱行长媳妇的同事，叫陈小兰。根据陈小兰的丈夫回忆啊，12月1号，也就是我们接到报案的前一天的中午，陈小兰听说行长这个夫妻俩呀在家里打孩子，就过来看一下。当天晚上陈小兰是彻夜未归，她丈夫也没当回事儿，就以为她是在医院值夜班。直到第2天的下午，她丈夫觉得不对劲了，就找到了行长家来，就刚好就遇到了这个来找行长签字的副行长，这才发现屋里的惨案。这个开第1辆车，这个开第2辆车啊。全家都被杀了，不知道有什么身手的。那行长家吧？5楼，那是行长家吧？好像是5楼的。说他们家孩子还挺小呢。叔叔，发生什么事了？干什么？这谁家的小孩？不要在这看热闹啊！回家去。那是邱欢欢吗？你认识他？现场呢，
一共开了3枪，找到2个弹壳，3个弹头。鉴定结果出来没有？出来了，就是齐副所长丢的配枪，而且呢，现场的足迹也是跟录像厅是一样的。我觉得吧，这2个案子可以并案了。我要进去！哎，让我进去！哎，不能进，干什么的？不能进啊！出去，出去！你这个小孩子怎么又来了？这不是你来的地方啊！走走。凶手呢？抓到没有？哎，你是谁呀？你管我是谁？我就问你，凶手抓到没有？小子，回家去，没必要跟你说。早报。说什么呢？你再说一遍。啊，杨队，没事没事啊。这个是邱欢欢的同学。谢谢了啊。好了。干什么？快吃呀，请你的。我不吃。你这孩子年纪不大，脾气还不小。你看看你，多有面子啊！你骂我们是草包，我们还请你吃粉。我说错了吗？本来就是。你叫什么？干什么？还想报复啊？你不说我也查得到。我叫杨雄，今天刚到新疆两岸专案组报道。我的办公室呢就在市区1楼。案子破了，我第一个跟你说。破不了，要打要骂，随便你。加我一个。我金明海要是破不了这个案子，我还当什么警察呀？两岸案发以后呢，上级领导有批示，这案子要限期破。省厅呢就决定挂牌督办，列为1999年的1号大案。我们州里呢，蒋局长亲自坐镇专案组，就决心很大，提出要15天破案。省厅当时也派了专家过来，武英德老师和曹忠树老师，还有这个物证中心的雷主任啊也都来了。当时我跟杨雄就以为这个案子就很快就能破。由于齐副所长和邱行长的身份特殊，社会关系复杂，在案件的定性上，这个专案组是陷入了巨大的争议。是侵财呢，还是报复？尽管武英德老师给出了侵财的结论，但犯罪嫌疑人作案手段之凶残，这又让人无法相信。最后啊，专家们一致认定，这个4连指的指纹就是这个案子的突破口。为了这枚指纹，我们专案组不知道是花了多少的心血，不光是我们中长省，几乎全国都跑遍了。在案发的头5年，1年我们差不多每个人呢，都有6个月的时间都在外边出差。不光是专案组，但凡是清江的警察，只要外出，一定会自觉地带上比对指纹的人。还有这个犯罪嫌疑人留下的鞋底花纹，这是走到哪里就带到哪里。嘉诚所有的作坊都跑遍了，还有这个云城、西城，但凡是有一定规模的鞋类集散地，工厂啊、鞋厂啊比较集中的地方，都跑遍了。这是鞋底的花纹哦，2边。反正呢，这个样品呢就是这么多了。找的话嘛，那么你们就自己找好了呀，啊，反正就这么多。好啊，好谢谢了啊。哎，没有，你们自己找好了。我找这边，这边。
杨雄，孩子不是我一个人的，生病你不管，上学你不管，现在孩子都不知道爸爸是不是和妈妈离婚了，大半年都不回家。我知道你是警察，但是不要忘了你也是孩子的爸爸。今天是孩子的生日。老板，哎，怎么了？是不是找到了？这个鞋多少钱？给孩子买鞋是吧？想孩子了。你孩子穿多大码的呀？哎，这双鞋挺好看的吧？哦，你不太清楚你们家孩子穿多大尺码的是吧？哎呀，你们这警察也是够不容易的了。蒋局长，局长你怎么来了？啊，威海，快，倒水倒水！哎，快坐，局长，快坐。正好局长你在，我给你汇报一下，这个我们这一次呢，把嘉诚所有的地方都跑了，还有云城市、西城市，全国工厂、鞋厂比较集中的地方，有名的都跑了一遍，比对过了，没对上，哎，没有茶叶了，哎，辛苦你们了，围着全国跑不容易，抛家舍业的，我代表专案组感谢你们。您什么意思嘛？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这个案子8年了，到现在也没取得突破性的进展。厅里面决定让厅里和周里的人先撤。什么时候的事情？为什么呀？我们这8年的工作，哎，算什么嘛？白做了。受害者家属还眼巴巴的等消息，我们怎么向他们交代啊？你的心情我理解，受害人当中还有我们的同志啊。唉，案子不可能就此放下，可是我们也不能一直这样耗下去，要等待机会，等有了条件，再把两岸抓起来。杨队，你就不要再为难蒋局长了，他要退了。什么？你要退休了？小杨啊，我知道，你和小金都憋着一股气呢，想把这个案子拿下，但是条件有限呢，我们也得认清现实。小杨，你在这里守了8年，付出了很多，组织上决定让你一起回州去。我的意思呢，你走吧，不要在清江把自己给耽误了。你有老婆，你还有孩子，你不能把这个日子过得只剩下这个案子了，对吧？我要是走了，这个案子怎么办？啊，都没有人了，知道吧？没有人了。我不是人啊，我不是人呐。你留下来，这个案子就能办了。你查了8年，你查出个啥来了？你看看你，你刚来的时候还是个小伙子吧？你现在成什么样子？你现在成什么鬼样子了？
你白天想案子，晚上想案子，人都要废了。走吧。来，喝一口。明天早晨我就不送你了啊，行吧？你这怎么回来了？我怎么回来了？我跟祖师社申请了，我们两个留在这个案子上，这间办公室给我们留着。那你这回来了，你这家里人怎么办呢？家里人怎么办？我老婆说了，孩子大了，不用我们操心了。她也知道，我就算回去，案子破不了，我也睡不好觉，还不如留在这边接着干。能不能行？想不想？良心上至少能过得去。哎，是谁喊你吃下来的？你傻呀？贴上。贴。省厅和州里的人虽然都撤了，但专案组是一直在的。我和杨雄啊，一直守着这个案子。钥匙和行长家里的财物呢，也都由胡伯保管着。1个星期汇报一次。省厅和州里面的人都走了，我们专案组只能撤了。谁说的？啊？只要有我们在，专案组就还在。严守纪律，严守纪律；保守秘密，保守秘密；秉公执法，秉公执法；清正廉洁，清正廉洁；恪尽职守，恪尽职守；不怕牺牲，不怕牺牲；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我愿献身于崇高的人民公安。明海，我愿献这个娃娃看起来眼熟。人民公安事业。这不就是那个跟你吵架的那个孩子吗？实现自己的誓言而努力奋斗。琼花关的同学顾文龙。杨队，他，警员顾文龙向杨队报道。18年了，我们每个入队的新警察都要接受教育，雄壮两岸。秦总，2014年的时候，我们清江出台了一项优惠政策，公务员30年工龄满50岁的都可以提前退休，享受正科。在基层，不要说正科，你干一辈子，就是能混个副科就相当不容易。明海符合这个条件，可以提前退休，但他就是不退休，他就是想要亲眼看着这个案子
是怎么破？这个案子要是不破，真的是这一辈子的遗憾，真的是，就是想要一个结果。这个清江两岸的案发现场，现在还保留哪些？这些年呢，我们清江市拆旧楼、盖新楼，这个录像厅没有了，行长家还在啊，行长家这个现场还在，基本上都保持原样的。那我能去看看吗？什么时间？现在吧？明天吧。秦总，咱明天回培兴就把明天的机票退了。好。来，那个锁还是原来的吗？不是原来的了，原来的锁怕别人有钥匙，后来局里面开会都给换了。秦总，这个法子呀，都是胡波想的，就是为了能够很好的保护现场。受害者家属他们要求保留原貌，那其实也是为了等个答案，等个结果。包括老杨和老金，他们为这个案子付出的真的是太多了。我要是保护不好现场，怎么对得起他们呢？秦总，你看啊，门口靠墙的那个桌子下面是陈小兰被害的位置，这个位置，这个位置。这边呢，这个地方是行长被害的位置，沙发是行长夫人被害的位置，这个是小娃娃遇害的位置。当时呢，这个犯罪嫌疑人是把这个煤气罐这个管子给割开了，然后后面那个电饭煲呢也通着电，被子上全都淋了酒，他就是想炸毁现场。得亏这个电饭煲啊开着保温档，而且这个煤气罐里面的气也不多了，窗子还开着，所以就没炸成。先不说案情了，案情我们也基本了解，说说你们的分析。哦，我认为呢，这个犯罪嫌疑人是早早就埋伏在行长屋外头。为什么呢？因为门锁没有撬动的痕迹。1点40分，娃娃要上学，门刚一打开，2个人就进来了。而且呢，当时邱安欢的脖子上是有勒痕的，对不对？根据这个勒痕判断，一定是有一个犯罪嫌疑人掐着他的脖子，然后另外一个在房间里面控制了夫妻2个人，控制了这个现场。我们当时这个煤气罐还有那个电饭煲、酒瓶、瓶盖都拿去捡了，都捡了，都捡了。对，那半截衣架上面发现了4个连指的指纹，被列为了重要的物证，现在在物证室保管着。都有都试过的，没有进展是吧？对，对，而且是行长中了2枪，头部1枪，还有腰部1枪。这个房间这个是邱安欢的卧室。这些年啊，一直保持着原样，就没有动过。哎，这个窗帘怎么弄成这样了？这个是我们剪下来的，想看一下当时这个窗帘上有没有留下指纹，结果也没发现。秦总，蒋局长，你怎么来了？秦川同志吗？你好，我姓蒋，蒋继忠。蒋局长，哎呦，您能来太好了。秦总，我听说昨天市局的同志跟你讲了两岸的事。我今天冒失的过来，就是有几句心里话想跟秦总说。老局长，这个案子的细节您最清楚，您多指教。指教不敢呐，
小杨、小金，还有小胡，他们一直都在这个案子上，案件的细节他们最清楚了。18年前，他们都是些风华正茂的年轻人，现在你看，头发都要白了。秦总啊，你能来我们这里，我们都很高兴。这个案子是压在我们清江人心中的一座大山呢。案发当时，我带人在这里住了4个月，案子破不了。回去的时候，我这心都要碎了。当时我说，能不能在我任上把案子给破了？结果没有。后来我要退休了，我又说，能不能在我退休前把案子给破了？结果还是没有。现在我的愿望是，能不能在我的有生之年把案子给破了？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老局长，您放心，我们尽力，我们一定会尽力。秦总，差不多了，走1万多步了，你再走，你这腰受不了了。你别拿我腰说事儿啊！我这腰，我媳妇儿给我治差不多了。你要腰不行的话，就坐会儿。坐会儿吧。清江两案你怎么看？他们送过来的资料我都看了，要我说必须得干。这案子要是不破的话，对不起当年他们这么多人的心血，对不起他们这么多年这帮人的守候。真的，秦总，这个案子呀，这么多人，不是说大家不努力，没本事，是受时空条件限制。不光是清江两案，还有很多奇案，就是因为当年这个侦办条件的限制，一直破不了。是，你要说侦破条件的话，清江这案子不算好，只有足迹跟指纹。好在现在技术提升了，侦破手段比以前多了，而且有好多事儿你不试你根本就不知道行不行。但是两案是个典型的冷案，你要是破的话，第一得等技术进步，第二必须得有人牵头，下大决心才行。那说到点子上了，我在想啊，这个它不是一个案的事儿，它是我们整个刑侦办案的方法要解决。现在你看有大量的这个新技术用在侦破上了啊，那我们能不能换一个思路啊？搞一个结案攻坚行动，把那些结案冷案都拿出来，看看能不能把他们破了。您是说咱要搞一次攻坚会战？一次可能还不行，要陆续开展。秦总，您是认真的？你以为我说着玩呢？那我说一句不该说的话行吗？没什么不该说，想说就说。您说，咱们要破这些积案的话，会不会有些人他心里不舒服？那全省各地州市都有积案冷案，那不是每个案子都像清江这样巴巴的盼着您来，是吧？我说这个绝不是挑拨啊，我也不是怕事儿，我什么都不怕。我就是担心您，秦总，我们得保护好您。你说的这个我明白，谢谢你，小波。我的意思是，从近几年开始啊，这个命案的破案率已经达到90%以上，甚至更高，啊，这大部分的案子啊，及时能破，但是命案，你就算有1%不破，那也不行啊，那不是生命吗？我们现在这个治安和管理水平上来了，可以说大部分的情况下，
啊，人身安全能得到保障。那过去那些无辜死去的生命呢？他们的冤屈谁负责呀？你去档案室去查一查，有多少尘封的旧案啊？啊，有多少冤魂？我们刑警是要为这些人负责，不是为了负责案的人负责，对不对？对，您说这些都对，但是咱要是一起积案都没破呢，那怎么办？阿国，这事儿啊，咱们得这么看，不能带着功利心去做。你不能想着什么立功啊，什么获得什么利益了，那这事儿咱们就不干，对不对？对。我相信，只要我们怀着一个公平正义的出发点，一定会有好结果。破案就是刑警的信仰，命案必破，不是说我们100%的能破案，是有案子就得破，不能停。秦总，前段时间您不是让发文通知全省各地州市的这个公安局，拿出多年来最棘手、付出心血最多，还有这个侦查工作已经步入绝境的案子上报吗？然后我们就发了文，之后呢，陆续是收到了几批，这些都是报上来的材料，还有一些照片啊、检材什么的没让报，然后我跟这个国家级还有唐一群一块儿这个整理了一下。流出这些材料大家都看了吧？看了。从今天开始啊，要连续3天从这里面再筛选一些，我的意思呢，这案子再精，不在于多，重点呢是抓一些这个残害妇女儿童，作案手段恶劣、影响比较大的案件，不以侦破的希望大小来选，而是要从这个受害人和受害人家庭的这个伤害程度大小来选。明白，我们也是初步筛选了一下，咱们一起来看一下吧。小雷放一下 PPT。第一个案子是这个2011年末到2012年初的竹城市的草河区发生了连续3起针对年轻女性的杀人案件，犯罪嫌疑人将被害人带至了偏僻处进行了杀害，并对其中2名女性的尸体呢进行了残害，手段是极其残忍，社会反响强烈，也是引发了这个群众的恐慌。这个案子是2012年省厅第8起挂牌督办的案子，专案组多年来也是进行了大量的这个侦查和调查的工作。草河案这个可以列进去。第二个案子就是临城市东陵县3个幼女下沟抓蝌蚪被残害的案子，这个案子也是10年咱们的督办案件，已经6年了。第3个案子就是这个庆江两案。这3个案子都可以列进去。另外我刚才没看见那个梁城系列案啊，怎么没报上来呢？梁城那个案子我们也想过，但是主要考虑到吧，它过去的时间太久了，它最早的那个案子都快有30年了，很多现场都已经没了，还有一些线索什么都已经中断了。我再强调一下啊，我们这次侦破疑案啊，有一个原则，就主要抓这个残害妇女儿童、手段恶劣、社会危害大的，尤其是这个伤害未成年的这个案件，因为这个女性啊，还有儿童，是社会上最需要保护的群体。如果我们不能为他们做什么呢，就是我们的失职。这样吧，你们先筛选一些，然后上报，看看这个厅里还有这个原厅有什么想法，好不好？好。秦科，我同意你的看法。不过有些同志也提出来说，有些案件有 DNA 有指纹，有些案件什么都没有留下，怎么破案？我们破案既要考虑影响，还要考虑条件。袁婷，这些案子不是拎起来就能破，我可不敢说有这个本事啊。像吴老师、曹老师这种大专家，在这些案子上都工作这么多年了，我哪敢打这包票啊？但我是这么想的，
这些案子啊，有这么多年的基础，再加上现在这个技术手段的提升作为支撑，还有我们这么多年积累的工作经验，那没有条件呢，能不能有一些拓展呢？这些案子最多30年，最短的4年，就算我们这代人破不了，那我们努力了，也能给下一代留点东西出来，让下一代人接棒啊。我这个不是来干活的吗？我想把这个活干了。说得好，你放心大胆的干，经理全面支持。金川，加油！哎呦，师母，请传。吴老师啊，来了，来了。哎呀，好啊，好啊，把你叫来不耽误你工作吧？哎呦，吴老师，您千万别这么说，是我早就应该过来看您。您这还打电话，我才过来。您别怪罪我就行。我怪你说什么呀？我知道你现在特别忙，全省各地的跑啊，这是好事儿。在其位谋其政，啊。川儿，去清江了吗？啊，去了。我正想跟您说这事儿呢。我打算把清江两岸，还有一些积案抓起来，搞一个结案攻坚行动。哎呦，谢谢师母啊。这我都听说了，所以这不就把你叫来，想跟你聊聊。哦。清江、梁城啊，还有其他这几个地方，我是都去过的。这案子没破了啊，是有各方面原因的。当时清江这案子案发的时候，我一直就认为这案子能破，结果没破呢，也不能说人家清江这就不努力啊。其实他是受了这个时空的限制。现在这要重新调查这案子，这个难度是挺大的。老二啊，你能牵这个头啊，也是大好事。你现在这技术都这么进步了，必须得干，啊，咱们搞刑侦的讲究这个命案必破，那不是指100%能抓住凶手，但这个事儿必须得去做呀，吴老师。是啊，是啊，清江这个案子是个特别典型的冷案。与其他的案子不同的呢，是人心是暖的。人家州里、市里搞刑侦的和普通的技术人员也好，在各界的领导也好，所有人吧，都心系两岸，觉得不破这案子啊，这是行径的耻辱。大家呀，就是要给受害者一个交代。这样，我觉得这也是最感动人的地方，也是呢最让人觉得有希望的地方。是，来，你看看，这样，这个是我参与过的这些案子，这些记录。是这里边有清江的，也有梁城的，不知道你现在能不能用上。我这个年龄啊，你这做不了什么事情了，贡献不了多少力量了。
刘林做了个表，都发到各位手里了吧？拿到了。我这儿呢也做了一个专家和技术人员的名单，啊，有100多人吧。刘主任，你看看有没有什么补充的？那挺好，这够全的。哎呀，我没意见。你是把刑侦这点掐铁儿摸的可以，够清楚。那要干这个事儿必须得摸透啊，是不是？包括您在内，这些专家骨干，才是我们刑侦系统真正的后世家底儿啊！我跟你们说啊，这次这个集案攻坚行动的根基，打的到底好不好，可全要仰仗你们了啊！听到了吧？这个肩上的担子不轻。那我们先下车还来得及吗？别呀，你要是下车了，那担子可就全落在我一个人身上了，还不得把我给压趴了？真要下车啊？来得及啊！小刘，哎，把车靠边停一下，有人要下车。好嘞！别，师傅，别停车，对，开玩笑呢啊！哎，秦总，这次的攻坚行动是个很好的锻炼机会，我们肯定不会下车的。哎，你想下也不会让你下。这次咱们出来最大的任务就是锻炼你们年轻人，以老带新。再说你下车了，你爸爸都从旭城到清江了，那还不得跟我们拼命？对，没有人要下呀？没有，我肯定不下车。秦总呀，终于把你们派来了。哎呀，欢迎大家再次来到清江。哎呀，客气话就不用说了，你看都来了啊，曹老师，这个曹阳、苏畅，还有雷主任啊，那更是急性子啊。这下车之后直接去那个技术中心看检材去了。哎呦，太好了啊！曹老师啊，有你和秦总在啊，我们这心里就踏实多了。18年了，我们就一直盼着咱们这个案子沉冤昭雪。我第一次见你们俩的时候，你们还是小伙子，跟现在曹阳差不多大。哦，就是呀。这就是赤子之心啊！这就叫把案子装在心里，扛在肩上。秦总，这个所有的情报、会议记录、调查报告都在这里了。专案组过来进行了多次翻阅，以前的材料都翻烂了，没办法，我们就和技术室商量了一下，把材料进行了翻拍，把原始材料又整理了一遍。好，你看，这个我们办案子啊，还是以审判为核心。我们这些结案不光要破，最后还得诉出去啊，所以这个材料必须得完善，啊，现场的东西一个一个都得重现，啊，你看看，啊，就这么一份材料，保存的这么细致啊，一份一份的都裱起来，这就是用心啊。吴老跟你爸。 1999年，我记得那年春节我爸没回来。今天呢，大家以前不懂，现在明白怎么回事了。那个疑问还有争论的地方都说出来，啊，好吧，然后我们再研究怎么解决。曹老师，您呢是大专家，我下面讲的这个话，只是代表我个人的一点疑问，绝对没有冲着您来的意思。杨队长，我们不迷信权威，不搞这个。你坐。你呀，放心大胆的说，把你的疑问讲出来，我们大家一起来解决，好不好？好，那我就先讲了。说，这个4连指指纹啊，就4根手指头都是斗形纹，这个是非常少见的，还有变形，只在现场出现过1次。那到底是一个人留下的，还是多个人留下的，还是一个人多次留下的？我为什么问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带着这个指纹，围着全国跑了个遍，就是比不中。那是不是这个指纹影响了鉴定结果？它还有没有鉴定价值？杨队长刚才讲的这个问题非常关键啊。这个4连指指纹到底是不是一个人留下的，有没有鉴定价值？会后我们
会仔细研判。出来之前，我跟吴老呢也讨论过，因为以往啊，我们的技术手段有限，所以我们一定要用现在的眼光看问题，把那些有争议的技术问题摆在台面上，我们重新思考，重新解决。曹老师说的对啊，现在这个指纹肯定是我们要重点研究的。秦总，我呢顺着杨队的话呢，我再说个问题啊。为什么我们带着这个指纹全国到处比都比不中？是不是这个人已经不在国内了？为什么这样讲啊？我们是通过犯罪嫌疑人现场留下的足迹掌握了他的鞋底花纹，可是呢，我们找遍了全国大大小小的鞋厂，就是找不到同款。如果这个人这个鞋是来自国外的，那这个人应该就是不在国内了。那或许这个人就不是本地人，有没有这样一种可能？雇凶，雇的外地人买凶杀人。秦总，他刚才说的这个问题，当年就有争议，这么多年都过去了，到现在，也没个结论啊。秦总，我想讲两句。你说，这个清江两岸，当年吴老师的定性是轻财，但是其实我们内部啊也是一直有争议的。一部分人认定这个轻财，但是也有些人觉得是报复。那你自己呢？你自己怎么想的？你说说。报复。我们先看一下这个齐副所长的案子啊。齐副所长也是训练有素的我们的民警，但是我们发现他在遇害的时候啊，一点反应的能力，就是反抗的能力都没有，啊，就是尸检报告显示的是，他是头部遭重物击伤导致的，颅脑受损，引发死亡。我们现在可以看一下，当时这个作案的经过，我们看一下 PPT。两名犯罪嫌疑人提前把这个灯绳剪断，埋伏在拐弯的地方。等到齐副所长一上楼呢，其中一个犯罪嫌疑人勒住他的脖子，另外一个犯罪嫌疑人用钝器击打他的头部。可以说，犯罪嫌疑人是精心筹谋，下手又快又狠。我觉得，不是抢枪，就是杀人。如果在当时那个环境下，单纯想搞一把枪，他通过其他的非法途径，买一把都比抢一把来得快，他何必要杀个人呢？对呀，这个如果是轻财的话，那么他们肯定还会继续用这把枪作案。但是18年过去了，这把枪就再没有出现过。那么，齐副所长生前呢，他管辖的片区正好是清江最繁华、最热闹，也是最鱼龙混杂的地段，很可能他是在工作的时候得罪了人。是，我们现在在看这个行长的案子啊，如果真是轻财的话，他为什么不选择人少的时候作案，非得选择中午人最多的时候作案呢？而且，裘欢欢的尸检报告显示的是胸部遭利器刺伤16刀，而且每一刀都在要害部位。裘欢欢，这个是我的同学，我们可以设想一下，如果是没有恨的话，为什么这样子对待一个14岁的女娃娃？那个小顾讲的我不太认同啊。当时呢，邱行长家的卧室被翻得很乱，东西丢得到处都是，连大衣柜都给翻了。后来我们勘查得知啊，行长家里是丢了2000多的现金，还有一些纪念币。这伙人明显就是冲着钱来的。而且我们发现啊，在这2起案子中，有一个犯罪嫌疑人始终穿着那一双鞋，这双鞋在齐副所长的案子里已经沾上了血。有钱人早就扔了，他为什么没扔？他没有钱，他要洗干净了接着穿。哎，明海，这个钱呢，他是可以顺手牵羊拿走的啊，这个和报复不冲突啊。这个邱行长呢，他业务能力强，
在工作中树敌也很正常。我们在查案的过程中啊，掌握了一条线索。他当年这个竞争过这个州里分行行长的职位，结果呢，他败给了一个叫这个贾东贵的。邱行长倒是没有说什么，这个贾东贵却到处说邱行长的坏话，两个人就有了矛盾。还有啊，那个行长的膝盖上的轻伤，表明他很可能在地上跪起过。还有手腕上的那个勒痕，有可能是被手铐铐住过，也就是说，犯罪嫌疑人很有可能对他进行过拷问。哎，你这个拷问过，可不一定是报复的啊。那说不定犯罪嫌疑人只是问他钱藏在哪。哎，老金，如果是钱财，那齐副所长身上的钱为啥没拿走啊？时间仓促，来不及。哎，如果是报复，那犯罪嫌疑人选择齐副所长和邱行长，那就不是偶然，这两个人一定和犯罪嫌疑人存在着某种关系。或者说是行长和所长之间存在着某种关系，可是后来我们走访调查了这么多年，结果呢，行长和所长根本就不认识，不存在任何的关系，这两个案子也找不到什么结合点。这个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在现场呢，没有找到邱行长夫妻两个人的身份证，很有可能呢就是被犯罪嫌疑人拿走了。如果说是他们抢钱的话，那为什么不到银行取钱呢？你这个说的不可能啊！当时又没有监控，又没有田野，完全可以想拿就拿。没有这个可能，他也许是害怕呢。那如果你拿到身份证，你会不会到银行去取钱？你也不敢嘛。他怕什么嘛？他这个样子的人。好，挺好啊。今天这个会就先开到这儿啊。大家能把心里面的这个疑问啊都说出来。就是今天开会的目的。清江这案子18年了，各位把这个案件的点点滴滴还能记在心里，这挺不容易的，下面呢，我们要着重的做3点工作啊。第一，把案件的性质要彻底搞清楚，是侵财还是报复，这个决定了我们的侦查方向。第二，这个手头上的物证怎么用？不管是指纹呢，还是这个鞋底的花纹都要得出一个结论。第三，要重建现场，重新把检材再查一遍。既然那个现场留下了指纹，那就说明犯罪嫌疑人在作案的时候，他不是全程戴手套。那有没有可能在其他位置还留有指纹呢？得查，要查清楚。另外呢，还有弹壳。犯罪嫌疑人开了3枪，我们只发现了2个弹壳。另一个呢，是还在现场呢，还是犯罪嫌疑人带走了？这个都得搞清楚啊。另外呢，有没有检材能检出 DNA， 也要核实一下。这案子你怎么看啊？你看出来了吗？杨队他们内部已经开始吵架不统一了。这案子尘封18年了，这专家一波一波的来，你说一句他说一句，我估计这帮人心里自己也打鼓，都不知道该坚持哪种想法是对的。4个指头都是斗纹，还是连着的。你看我1个斗纹都没有。像那种情况，比例占多大呢？你说？哎，会不会像他们说的那样，这4个指纹是一个指头一个指头按上去的？你的意思就是说，你也怀疑这4连指指纹能不能用，是不是？我感觉像。要我说怀疑没用，就1个字儿干。你要是现场勘查结果里边没有新物证，那4连指指纹那就是唯一的希望，你就得用，往死里用，知道吗？你这豪情万丈的口气，只打算在清江好好干一番。你就别提了，我这清江这爆炸案子干一半，江山过来截胡了，我这一身的劲儿没使出来，这回好了，秦总又把我带过来了，清江两岸我这一身劲儿我挺等着往外使了。就冲你这干劲儿，我看好你啊！不是你干嘛呢？趴那半天了，
蹲兔子呢，一动不动的。什么？蹲兔子？对。你要说蹲兔子，哎，还真是蹲兔子。你别着急啊，一会儿这兔子就出来了。什么意思？几点？没人呢。谁呀？快了。哎，那是秦总吗？那是出来了。是不是秦总？干嘛呢？搁那儿？不是你说那兔子就是秦总？合着你拿秦总来算的？我什么都没说啊，兔子你说的。不是，你是怎么知道他能出来的？这就是跟秦总办案攒下的经验。秦总的脑子就是机器，一沾上案子，马上就停不下来。他琢磨事儿的时候就出来溜达。你看，脚跟脑子同步，有意思啊。秦总，哎，你们怎么在这儿？秦总啊，我跟您一样，脚跟脑子同步，琢磨案子吗？琢磨出啥来了？我们想听听您的想法。开会的时候您也没肯定杨雄他们谁说的，也没否定他们谁说的，您是不是有自己的定论了吧？也不是有十足的定论，啊，只是觉得这种场合要多让杨雄他们表达，啊。哦。办基案，他们是主力，我们上来就给定论，那对他们的信心是一种打击。办基案，他们是主力，我们上来就给定论，那对他们的信心是一种打击。那是，明白您的意思，就办基案，再把人心给凝聚到一块儿来，得点上他们的热情，不然你上来给他们干没自信了，这案子也没法破了，对吧？当然，现在这个侦查技术手段是先进了。但是千万别忘了啊，破案，人才是关键，要时刻记着，发挥人的主观能动性。哎，秦总，那会上争论最重要那几个问题，您是怎么看的？他是勤才还是报复？是本地人外地人？小胡，我跟你说过吧，别总问我怎么看，最关键是你们怎么看，啊，你们琢磨琢磨，回头有机会碰一下。看是不是一样的？那行吧。你在那干嘛呢？溜溜达达的。这不学兔子呢吗？学什么兔子？郭嘉琪说了，兔子不动不思考。谁不我怎么没听说过兔子不动不思考？哎呦，这么晚了还都没睡啊？梅主任，梅主任刚回来，还是年轻啊你们。思考案子怎么样？这个现场必须重新看一遍啊，那些物证必须都重新查一查啊。你尤其那个窗帘啊，什么电饭煲，你这都得采样啊。又是看5楼的，18年了，这案子怎么还没破呀？那2个老者我见过的，好多年前就见过了。这么多年啊，他们经常来。哎，注意事儿啊！18年了，每一次想起这个案子啊，这心头就像有一个刺儿扎着。曹老师，你看看，到今天为止，你们2代人都介入到这个案子，2代人查一个案子，这样的事情
以后不能再发生了。哎呀，老金，你转来转去转什么嘛？脑袋都让你转晕了。杨队，都这么长时间了，该出个结果了吧？要不要去问一下？不可以，不像话！人家大老远过来帮忙，你跑去问，像是对人家不放心。是啊，再说你现在去问人家，会不会耽误别人工作呀？那也不能在这干等着呀。要说今天问不出个结果，我们谁都睡不着。问也不是，不问也不是，你到底要怎样啊？小顾，哎，你和曹阳他们熟啊？你们年轻人容易搭话，你去问。好，好，可以。哎，等一下，等一下，你就这样子去问啊？啊，不要显得我们清江人太不懂事。那你说怎么办？动动脑筋。哎，小曹，哎，苏大妹子，饿了吧？啊，给你们买了些吃的。辛苦了。我们清江人爱吃辣椒，知道你们吃不惯，就没有给你们放辣椒。你们太贴心了。杨队长，你们这么晚过来，哎，没有事，没有事啊，我们就是过来看一下，这个，你们忙的怎么样了嘛？要不要人帮忙？我们这个技术上的事我们也不懂，但是这个啊，打个杂还是可以的，对吗？啊，可以的嘛。杨队，我们把所有的检材都过了一遍，还是没能够提取到有价值的生物信息，抱歉。啊，没有事，趁热吃，趁热吃。早点吃完，回去休息。你们也辛苦了啊！对不起啊，让你们失望了。哎，没有的事儿。苏大妹子，你说这个话就见外了。没有事，真的。我们走，你们安心吃饭。我们走吧。好，好，我们走了啊，趁热吃，辛苦了啊。咱们这个重建现场和这个重验物证的这个工作已经进行完了，啊，曹老师跟那个物证中心的专家们啊，对现场做了细致的勘察，啊，提取了大量的检材。那下面让曹老师还有雷主任，您二位先说说。那老曹，我演讲。是这样，我们对这个窗帘、衣柜。还有桌上的杯子，电饭煲这等等吧，我们都做了勘验，确实呢发现了一些 DNA，
但是呢，没有一个 DNA 是重复的。也就是说，它不能直接指向犯罪嫌疑人，就不具备采用价值。还有那个消失的弹壳啊，确定了，不在案发现场。我这边指纹采集工作也告一段落了，没有在现场发现可用的第二枚指纹。大家也不用失望啊。这个没有收获，也是一种发现，啊，这说明我们之前的工作做得很细，啊，现在我们能干呢，就是把这个手头上能用的物证，给它用好了，用透了。秦总说的对啊，关于那枚4连指指纹，我跟其他的这个指纹专家也沟通过多次，我们一致认为，这个4连指指纹应该是犯罪嫌疑人在用力挪动衣帽架时留下的，属于一个人的变形指纹，具有一定的认定价值。那这个案件怎么定性呢？钦裁。我为什么判断是钦裁呢？之前我们了解到，这个行长跟别人在职务上有过竞争，没竞争过，是吧？那你说他被杀跟这个有关就不成立。他竞争都没成功呢，那为什么还要报复他呢？另外呢，这个作案的时间和地点也可以去验证，跟钦裁有关。地点是家里。如果他真是想报复他，那干嘛不选择一个他单独出行的机会啊？为什么要冒更大的风险去家里呢？是吧？而且我觉得，对这个行长的作息规律很了解。这个行长是每天中午回家，因为中午孩子要回家吃饭，晚上应酬多，是吧？那你告诉我，他为什么不选择晚上他单独应酬的时候去报复呢？为什么要去家里？而且他家里有2道防盗门，我觉得这些都说明啊，踩过点儿，摸过。我说的钦裁，我大概是这样的一些判断。大家有不同想法可以说啊，别让我一个人单独聊，好吧？在原则问题上，我们一定要统一认识。那这个是本地人还是外地人干的？本地。为什么说是本地？之前我们也说过，在本地买一把枪，要比卡一把枪容易得多。他之所以敢对这个齐副所长下手，就因为他有十足的把握，他了解他，对他很熟，对那个录像厅周围也很熟，所以才会破坏灯绳，从背后伏击，动作迅速，配合默契。这一点也可以说明是有预谋的杀人。另外，这个所长行踪不定，肯定跟踪过他，踩过点儿。行长的案子一样，对家里的情况很熟。2个案发地点相隔1公里，人熟地熟，抢了枪，本地作案，这就是我的判断。对，没错。那现在呢？关键问题我们理清了，就要做一些实质性的工作。打指纹，从本地人采集。现在我们这个案件，这个4连指的指纹是最大的突破口，也是唯一的突破口。秦总，您今天会上分析的真是有理有据，我们出来跟您办案子，那真是没少学东西，真的。不武断吗？怎么能说是武断呢？您看您发言的时候，您说的那些依据啊，你看杨雄他们以前那么能说，哪个能插得上话？顾文龙，行，别拍。
你们俩也都猜对了。秦总，您这话说的什么？猜？我们不是蒙的，我们跟您一样，也是一点一点分析出来的，是吧？对，我们真是分析出来的。我跟你说，秦总，这个边走边想真有用。你看我现在又有新的灵感。哎呀，行了行了，别得意啊。下面打指纹工作还考验你们呢。这样，我跟厅里商量一下，小波留下，落实打指纹的事儿。先摸清这个清江的适龄人口的底数，然后组织指纹采集，有什么困难及时向上面反映。我跟市政府的人也打招呼了，组织社区工作者一块儿，一定要保实保效。好，秦总，还有我呢。你不是喜欢一边动一边思考吗？那跟我去东林，还有那个雷主任、曹阳和苏畅一块儿。行。哎，还有那谁曹老师呢？他不去吗？曹老师不动，先回旭城。爸，您明天要走，我来给您收拾一下行李。没什么东西，用不着。我妈打电话来，专门交代的。好。你们明天也要走吧？哦，对，明天走，去东林。清江这一战啊，算是结束了。越是这种案子，越锻炼人啊。你这次来清江，有没有什么新的感受？这是我第一次接触这个案子。所有国际上这类案子，都是靠原来的物证来破，就是指纹和 DNA， 也没有别的更好的办法了。过去破案靠调查、走访、询问，但是这个时间太长了，18年了，再走访，我觉得挺难的。爸，说句实话，您觉得这个案子能破吗？容易破的，那还叫急案吗？爸，您心脏又不舒服了？没有啊。那怎么带这个药呢？哎呀，我是备用的。爸，您都这么大岁数了，就不要再这么扛着了。秦总早就跟我们说过了，让我们年轻人赶快顶上来。您可以在背后指导我们啊。那你是怎么想的呀？说真心话，我真的不想看到您这么大年纪了，还这么拼。您现在应该退休，应该在家里面好好歇着，陪陪我妈。你真不了解我，你让我在家歇着，那才要得病呢。我跟你说啊，人生就得做事情，不做事情的人生那不叫人生。只要我脑子还好使，腿还能走路，我就要一直干下去。再说了，我总得把这几十年的这个心得也好，经验也好，传授给你们吧。办急案就是一个最好的契机。这也算是你爸一点儿小小的私心吧。明白了？你还有什么心事说？我觉得这个案子啊，要是可以在现场再能找到一点新的物证啊，破案的几率肯定就可以翻倍了。我现在一看到杨队他们，心里面就特难受，总觉得怪对不住他们的。这就是客观事实。你呀，也别往自己身上揽，这就是这个工作的特殊性。我们这些做技术的要秉承一个信念，就是授之以鱼，不如授之以渔。
不能给清江的同志找到新的物证，但是我们可以把新的技术、新的方法传授给他们。然后我们走了以后，他们可以拿这套东西去办案。你知道吗？这就是秦总带我们下来办急案的最终目的。明白了？爸，我现在终于明白了，你跟秦总之所以成为大师，的确是因为你们想跟别人不一样。瞎说，什么大师啊？就是大师。哎呀，秦总，哎，杨队，我还赶上了。哎呀，平时请你吃饭都请不到，这是咱家里做的糍粑，拿过来了。家里做的？对，家里做的可以。对的。啊，这个是糍粑。对，那这个好吃，我尝一个啊。尝一尝，尝一尝。谢谢。给。好。啊，你拿一下，苏大妹子，你拿一下。那我就不客气了。这是特产啊！好，路上吃，路上吃。谢谢。喂，陶队。哎，我听市局说，省厅要派人来帮我们重查这案子。啊，对呀，我们现在正往你们那边走呢。怎么样？你们那边有什么新的进展没有？临门一脚了，现在正往那个平城路上去呢。就快摸到真相大门了。怎么跑平城去了？这次又有什么真相大门啊？不跟你多说了。见面就知道了。陶队他说什么真相大门啊？哎呦，你还不了解？他是不是找到什么线索了？我更迫不及待了。还得开17个小时呢，哎，正好咱们抓紧时间赶紧眯瞪吧。你们先别睡，你们俩熟悉这个案子，趁这个功夫给我补课呗。好啊，您想从哪开始了解？我对刚才给你打电话那个人挺感兴趣。我听说是这个东林的刑警啊，对，为了办这个案子，连大清律都查了。对，秦总，这个陶队呢，他叫陶维志。哦，您是不知道，他在这6年里都已经走火入魔了。为什么呀？还不都是因为 DNA 和家族排查？真的假的？6年前的案子我也参加了，我记得那会儿他们东林刑警对这个 DNA 是完全不懂啊，现在怎么走火入魔了？那会儿不懂，这一切还得从案发那会儿说起。刘叔，哎，辛苦了，辛苦了！你好，辛苦了，辛苦了！我是黎城市局副局长钟志明。啊，您好，钟局长。我们市局来了6个人，刑侦的和科技处的精兵强将都来了。咱们东林县来了2个副县长，一个政法委书记，县局的方文局长，带着刑侦和刑事技术的民警都在现场。我们已经做了紧急动员，县里的警力全动员起来。全力投入案件侦破。辛苦了，这个案子上级也是非常重视，是厅长亲自批的，他已经被列为省厅第15号挂牌督办的案子，按照惯例叫419案。领导也是要求我们要全力以赴，尽快破案。现场是在这边是吧？对，咱们赶紧走2步。我跟你们说一下，死者是3个小学生，都是小女孩。他们是一个9岁，一个10岁，还有一个11岁。
这3个孩子是邻居，就是前天的中午，也就是星期天的12点多，这3个孩子从家里结伴着就出来玩，到这个地方来抓蝌蚪。这个时候小河沟里蝌蚪比较多，3个孩子到了晚上10点多还没回家，亲属们着急了，就开始到处找，直到昨天上午11点多，就在一处废弃的窑洞里发现了这3个孩子的尸体。第二天上午发现的。对，也就是昨天上午11点多就在前面那个窑洞里。方局，人来了，张县长、刘书记，咱们省厅的专家过来了。这是咱们方文局长，这是 DNA 室主任严军，领导，这是县局刑侦大队大队长杨威，这是副大队长程淑峰。那个，他们昨天在这儿摸了一晚上，提取了物证，也做了尸检，初步判断这3个孩子都是窒息而死，看上去是被暴力掐死的，而且都遭了性侵害。严主任，你给专家们介绍一下情况。情况是这样，案发现场一共提取了5个饮料瓶子，其中3个饮料瓶子里面都装有蝌蚪，经过比对应该就是死者生前所携带的。对了，在现场我还提取到了2枚黄山牌的香烟烟蒂。黄山牌。黄山牌，在这个3个孩子的身体上、衣服上及现场的遗留物上，都检测到了同一名男性的 DNA 数据，跟这2枚黄山牌的香烟烟蒂上的 DNA 数据完全相同。同一个人的是吧？对。咱们过去看看吧。对。慢点注意脚下。刘处，就这些窑洞都是废弃的。这几年村民都搬到山下的村子里居住了。前天晚上，亲属第一次来到这个地方找，因为当时被这些藻刺挡在了这个洞口。藻刺是什么意思？藻刺，枣树的刺。枣树的刺。对，因为挡着，他们就没有找到。昨天上午又来找，拉开藻刺后，才发现这3个孩子都在这里面。那现场是说在里面？对，是吧？现场就在里面。来，我领你们过去。慢点这就是现场。但是死者应该是在沟底水渠小坝边上与犯罪嫌疑人遭遇的。是怎么判定的？是这样，因为这3个死者所携带的饮料瓶里都有蝌蚪，这个小坝的水池内就有蝌蚪，这是第一。然后水池旁边呢有一双肉色的袜子，这个水里面还有一双黑色的袜子，跟这些孩子生前所穿的这个袜子相吻合。结合这个死亡时间和痕检结果这个作案时间段应该是4月18号的下午1点到4点。4点是吧？对，1点到4点，作案人数为1个人。我们初步分析3名被害者生前在这个沟底水渠小坝水池里逮蝌蚪时，与犯罪嫌疑人遭遇，被胁迫或诱骗至现场窑洞内，遭到了捆绑、殴打、性侵害、恶警、捂毒口鼻而死的。犯罪嫌疑人在作案后仍在现场逗留吸烟，从窑洞外拿藻刺封堵掩盖被害人尸体所在的小窑洞口，然后逃离现场。现场的照片现在都没到我手上，怎么回事？你急啥嘛？啥叫我急啥？3个娃娃的命，三妈都快疯了，天天给我打电话，我能不急了？人家专家不是来了吗？又不是你一个人着急，你听听人家专家怎么说嘛。老杨，你好意思说人家专家？人为什么来？这是咱的主场，咱案子没破，人可不得来嘛。人家说了，可疑重点人员排查摸底。我现在最基本资料知道没有。我们第一步侦查工作已经安排下去了。参案民警分5路开始调查、走访，同时开始摸底可疑重点人员。刘处，你看你还有什么指示，给大家说一说。让指示，我觉得现在先这样，还不能下结论，要等案子研究完之后再说，好吧？好。哎，雷主任，
你说这个有 DNA 案子会不会很容易办啊？哎呀，别乱说话。我听你说那 DNA 破案真管用了。哦，对啊。DNA， 他要是能破案，那我们这刑警就下岗算了。具体怎么回事，你给我讲讲。您是？喂，陶队，跟你汇报一个情况，侦查员摸到一个人，这个人呢就住在案发现场西沟的半边窑里，是个老光棍。有人反映啊，以前有小女孩在下面沟里捉蝌蚪，被他骂过，赶走了。侦查员认为呢，他长期独居，对现场环境又熟悉，又有欺负小女孩的行为，想马上把他传唤过来，连夜突审。我马上来。杨队，那是谁呀？那是我们县级刑侦大队的副大队长陶维志。喂，陶队。你还记得我？DNA，对。刚抓个犯罪嫌疑人。啊。那是，有空给我讲讲这 DNA 吧。啊，可以啊。还不知道你叫什么呢？啊，我电话号码有吧？我给您一张我的名片吧。嗯，快点快点。叫我小苏就行。雷队，接下来你有什么想法？有 DNA 就够了。我觉得这个案子还是有条件做 DNA 排查吧。DNA 排查，要怎么划定这个排查的范围呢？从昨天的现场情况来看，这个范围不会太大。你毕竟这个县它没有多大，而且它那个位置是在县边上，挺偏的，外人不会到那儿去。等明天的摸排情况上来之后呢，看看当天下沟得有多少人，然后必须要找到这些人啊。另外，窑洞边那个村啊，这些人呢，你要按年龄采样，做 DNA 排查。够了。他们昨天不是才排出来一个人吗？要不要等等结果再决定？可以。哎，曹队。曹队。小队，来坐这儿。你是一夜没睡？你怎么样？结果出了吗？熬了一宿，就是不吐。你们要不要试试 DNA 啊？现场 DNA 的检测结果已经出来了，你们可以给这个人做个检测比对一下，也不麻烦。做 DNA 多长时间？大概半天就能出结果。我轻声一点吧。怎样？不是。DNA， 这简单了。早知道昨夜间就不跟他熬一宿了。哎，今早上
市局发通知说，周边这个村子排查就用这 DNA， 能准。哎呀，这个您放心吧 ，DNA 已经不是什么新的技术了，都已经用了7、8年了。DNA 有点厉害。进来。当地的人力物力毕竟有限，只能先从采血开始，血型对得上再去做 DNA。我觉得思路是没什么问题，做起来却很难，苦是真的苦。到最后做了好几轮的 DNA， 愣是没把这犯罪嫌疑人给找出来。哎呀，这个基层民警啊，真是不容易。本来以为有了 DNA， 案子就会容易破很多，但是没想到还是那么难。所以他就走火入魔了。他走火入魔，那应该是14年之后的事儿。近日，我国科研人员利用生物学、历史学等多学科相结合的方式，经过系统研究论证，最终找到并确定了曹操家族的 DNA。本期科技一览为您揭秘曹操家族的 DNA 之谜。科研人员找到并确定了曹操家族 DNA 的研究成果，一经发布，立即引起了广泛的关注和讨论。曹操，这位生活在干啥去了？多年前，我差点出去找你。他的 DNA 还存在吗？查红摩托车啊？如何找到并确定曹操家族 DNA？ 哎呀，你说说啊！我们需要了解什么是 DNA。一个90多岁的老汉啊，全称为脱氧。他自己鞋都看不清，他就能看清一个长头发的人骑个红摩托车跑了？哎，都查了4年了，也没个结果嘛。科学研究表明，哎，4年了，都不知道咋过来的。你说说咱们这天天查漏补缺这种事儿，一开始这个头要是没起好，后面这个事情干起来就麻烦得很。哎，我就想不明白了啊！你说我们几个干什么了？每天东一榔头西一棒子的，我们真的是一点方法都没有吗？方向也没有吗？哎，行了，你们都看看这个，你看看人家这连曹操的 DNA 都做出来了，咱这算怎回事？还行讲的。人家曹操啊是一个明确的目标，咱这是大海捞针。检测结果的准确性也就越低。哦，对了，今天方局又找人开会了，说是咱们这个案子手里有 DNA， 他不死心，想让咱们呀去任城、于河这些有资料库的地方去做基因对比，还说要找那些 DNA 的专家去学习，看看能想出什么办法吗？那这好事，可咱也不懂啊。这不懂就去学嘛，张嘴干啥的？不会问吗？啊，真是。DNA 中的大部分信息经历着不断的重组和变化，也正是因为这些变化，还真是啊，真是啊。然而，人体 DNA 中也有一些你找啥呢？那年在那案发的时候啊，物证中心啊来了个 DNA 女专家，我找着她给我留了个名片儿，也是。喂，你收场吗？我东林县举行侦讨位置。4年前我们东林那个3个女娃娃被害那个案子，你来了，给我的名片，还记得吧？我是副大队长，陶队一致。哦，陶队，你怎么想起来给我打电话了？什么事儿啊？你还记得那个案子是吧？4年了，没有结果。我现在呢就一直想法子。刚才呢我看这个电视啊，科技一览，说这个曹操，就三国那个曹操，说他的 DNA 都找到了。我就想啊，你看那个案子犯罪嫌疑人的这个 DNA 我们是掌握的，那是不是有希望啊？有什么法子呀？我听说于河这边做的不错，是吧？嗯，你问对人了，我还真有一个人可以介绍给你。哦，是了，
我这儿有一个同事，他有一个同学刚好在余河做这个 DNA， 而且搞得还不错。你等会儿，我让他跟你说。好啊。谁啊？那个东林县局的陶副队长，想问一下关于 DNA 统计学调查的事儿。你不是有一个同学叫那个什么王然？对对对，他不是在余河刚好搞这个吗？你跟他说说。哦，好。喂，哎，陶队，您好，我是曹阳。你也姓曹啊？你跟那曹操有关系吗？什么？什么曹操？没事，曹人家好。你是想了解 DNA 调查的事是吧？是。那这样，我给你介绍一个人，叫王然，他在余河，正好在余河呢。你等我先跟他联系一下。好啊。然后呢，我让苏畅把他的电话给你，你们直接联系好吗？好，谢了啊。怎样了？方局那儿有回复了吗？批准了。好，买票吧。你怎么不直接去培兴找曹阳呢？他技术也可好了呀。这点小事还用上培兴？自己解决。经费问题。哎呀，这案子一直破不了，去了怕挨骂的。那倒也不至于，都是为了工作嘛。领导们啊，可关心咱底下的人了。再说现在通讯这么发达，想骂你们还不容易啊？来，走。你们的案子我看了，有 DNA， 应该能破。话这么说，就是破不了啊。那还不是因为以前技术条件跟不上，一个是没有库，再一个就是试剂太贵。那现在就不一样了。你把那个，这不有多少步骤，你教教我，我这都不懂啊。好，首先呢是要进行数据库的检测，这个跟以往的办案不太一样。然后就是大量的研究、分析，还有大量的实验，所以你得提前做好吃苦的心理准备啊。当刑警的害怕吃苦，这享福来了。那就我的笔呢？这儿有笔。讲讲。出来了。出来了，陶队、杨队、常队，我在库里比中了一个姓顾的人家，他是我们余河下面舒城县人。我们发现这个家族的 DNA 和犯罪嫌疑人的 DNA 有关联。啥意思？这就对上了？对啊，没想到这么快就匹配上了，这个结果太让人意外了。这案子要破了？你的意思是这个犯罪嫌疑人就在这里头了？不。哎呀，太好了，太好了！我现在就给方局打电话。哎，别，你先别着急，再等一会儿。现在只是初步比重，还得做进一步分析确认。我现在就给方局打电话。哎，别，你先别着急，再等一会儿。现在只是初步比重，还得做进一步分析确认。我跟曹阳再讨论一下，你等一下啊。啥意思？是不是了？喂，王然，你说。曹阳，我这儿初步比中了一个姓顾的人家，稳妥起见，我觉得还得做进一步分析确认。这样吧，你让陶队带着资料到培兴来，我帮他试试。好，我知道了。好，陶队，曹阳说你还得拿着资料再去趟培兴。还得去培兴？陶队，我根据王然他们的实验结果又做了进一步分析，现在结果出来了。王然他们呢，之前给出的结论是正确的，是顾家。啥意思？意思就是说，东陵案的犯罪嫌疑人可能就在这个家族里面。太好了，犯罪嫌疑人就找到了，快。不，也不完全。也就是说呢，这个嫌疑人他一定跟顾家有关系。好，行啊，这就往前走一大步了。对。接下来干啥？接下来呢，你们还得回去找王然，他会告诉你们怎么找到这个人。这里面的技术还是挺复杂的。还得回去找王然啊？
有了这个实验结论，那这犯罪嫌疑人是不是顾家的？一下不就能查出来了吗？是的，王然他们很快就对这个顾家的适龄男性做了排查，可惜全都给查否了。从那之后啊，他就开始走火入魔了，甚至把什么大清律都给翻出来了。我觉得他那已经不是在查什么 DNA 了，他简直就能写出一部中国近代农村社会史了。哎，反正这其中各种细节啊，我也不是很清楚。等到了地方以后，让他亲自跟您说吧。已经进鱼河了，大家休息一晚上，明天我们就到东里了。好，正好曹阳，你联系一下王然哦，让他也去东里指导一下我们工作。好的，秦总，您这么说啊，他要听了，非得飘。杨队，哎呀，你好，哎，路上辛苦了，哎，又见面了，杨队。来，我给你介绍一下啊，这是我们这个市公安局的钟副局长，王副所长，你好，钟局长。哎，这是我们东临县局的方局长，方文，你好，方局长。你好，王副所长。 DNA 科室严军，哎，你好，江山，哎，你好，江山，这个案子真不容易啊！哎，是啊，真是。来了。哎，钟局，秦总啊，盼星星盼月亮，总算是把你给盼来了。这是县局的方局长。哎，你好，秦总辛苦了。 DNA 科室严军，这个刘处长，领导好。哎，程树峰，雷主任好。好。那个陶维志呢？陶队。啊，你说老陶啊？啊，他还在平城工作呢。啊，我现在给他打电话，叫他马上过来。啊，秦总，来，好，对。 怎么了，杨队？刑侦总队秦总来了，叫你赶快回来呢。哦，马上，我拿个宝贝就回来。啥宝贝啊？我回去再说。案发以后啊，我们对东临县14岁至70岁年龄段的人员进行了摸底排查。 对重点人员进行了血样采集和比对。6年来，经过不断的回头看，人员底数不断澄清。你这些东西其实材料上都有，下面分头去看就行了啊。我想问一下，那个现场那个枣刺儿怎么回事？哦，秦总，那些个枣刺，当时是放在这个窑洞内侧的通道口，我们判断，应该是犯罪嫌疑人用来遮挡门口，避免尸体被发现的。 哦，曹阳，你把那个现场图片我再看一下。好嘞，这就是现场图。哦，那个这上面写着3个小女孩，其中有一个是被那个饮料瓶子堵嘴，然后窒息而死的，是吗？哎，是的。哦。 那现场一共几个这个饮料瓶子？哎，小程啊，金总，当时我在现场，这个现场一共发现了5个。5个？嗯，那3个小女孩，她们拿了几个？哎呀，这个点还真没有查，因为这个痕检在瓶子上没有发现犯罪嫌疑人的线索，所以就没再追这个点下去。那你能不能去？ 家里啊，找什么人问一问，当时那个3个小孩啊，他们拿了几个瓶子去捉蝌蚪啊？是。秦总，这儿5个瓶子，对，5个，4个，你确定？你问过孩子妈吗？不是，3个孩子为什么拿4个瓶子呢？那行，那我知道了。 哎，秦总，确认了一下，当时出现场的民警呢，跟这几个孩子是街坊，他确认了一下，3个女娃娃一共拿了4个瓶子。哦，确认，对，拿4个瓶子，对，现场5个。那另外一个有没有可能是犯罪嫌疑人的？那瓶子在哪儿？
那瓶口的检材取了吗？秦总，是这样，当时只取了瓶身，没让取瓶口。不过现在那瓶子全在县公安局保存着呢，现场的材料都在，疏忽了。那个小苏，曹阳，你们辛苦一下啊！今天晚上把那个所有的检材都复核一下啊。另外我问一下，这个方圆有没有那个视频监控什么的？查了吗？查了，只提取到一小段视频。当时有个男性跟着3个女孩往下沟方向走，之后折返，又出现在画面里了。3个小时后又有名男性从沟底上来，但是视频清晰度差，很难判断是不是同一个人。那视频我们也办过了，特录完了之后能确定就是同一个人。这些年我们一直没有放弃过对这个人的调查，但是到现在也没有查到。我觉得是犯罪嫌疑人的可能性不大，因为他当时能碰到被害人，他也能碰到下沟干活的人，但他们都说没看见。秦总，你看，就在那边那个山沟那边，当时那几个孩子就在那边找蝌蚪。不是都有 DNA 了吗？还测什么呢？这是。专家嘛，不按套路出牌，谁知道他们都咋想的呢？老板，耶，买东西啊？这个矿泉水多少钱一瓶？这个3块，这个2块。哪2个？两个4块钱。这小店一看时间就开得挺长了，7、8年了。7、8年了。你这个防盗意识还挺强的，还装了这个摄像头啊？没办法，小本生意不甘心。这一开店就装上这个了？一开店就装上了。你的钱。这视频它能保存多长时间啊？10几20天，内存小。谢谢啊，生意兴隆。慢走。当年查没查这个店的监控视频？查过。是案发1个月后才收集的，但是视频已经被覆盖了。为什么呀？为什么1个月才去收集啊？当时都觉得案子条件好，有 DNA 有指纹还有足迹，就一门心思扑在了血样采集和做 DNA 上了，就忽略了视频采集。你看啊，现场多了一个饮料瓶子，那不是3个小孩，那肯定是犯罪嫌疑人呢。他携带饮料作案，那估计就是在附近买的，对吧？那附近这种店不多，当时如果你能顺着这个饮料瓶子倒查监控，很可能就会发现这个犯罪嫌疑人的视频，是吧？是，我们确实忽略了这套方案。我们总说那个这个新旧侦查思路和技术，哪个都不能忽略。你不能重视这个新技术，就忽略了这个传统侦查。现在只依赖 DNA 了，那当然没有人在意这些细节了，真相往往就藏在这些细节里面。是，钱总，我们6年来没有一刻松懈过。是，案子到现在没破。是，您这番话让我们深刻认识到了，这就是办案思维的差异。希望秦总能给我们指导方向，争取早日破案。也不是大家不努力，实在是这个条件受限，大家一起想办法吧。
这就是419案现场所有的检材，我们一直小心翼翼在这儿保管着。这是3个矿泉水瓶和2个饮料瓶，都在这儿。好，那我们开始吧。秦总，检材我们都已经复核过了，在其中一个饮料瓶的瓶口发现了嫌疑人的 DNA。跟现有的物证比对了吗？也跟其他的检材做过比对了，确定是出自同一个人的。虽然于事无补，但也算证明了检材是正确的。陶维志他们前面那么多的努力，至少是建立在正确的 DNA 数据上。你们辛苦了，早点休息。好。你们俩说说这案子到现在都没破，到底是什么原因？你们俩有想法没有？说实话，我就是觉得这案子给整夹上了。这案发时，各级领导和公安部门太过于重视，这问题往往就出在这上面。来了领导太多，底下的人都不敢说话了。这案子条件这么好，说是用 DNA 破案最多20个月，他连最基本的摸排工作都没做。这做 DNA 又没钱，只能做血型，画了那么大的范围，人手又不够，这里面肯定有排漏。这总之就是无头苍蝇，这哪头都没着没落。我听说啊，说来一个专家就把之前的给推翻了，一有什么消息就赶紧去查。哎，反正也不是他们想折腾，因为时代在变嘛。现在这个新的技术和这个传统的办案模式在相互的替换。现在很多这个一线的办案人员对这个新的技术还是有疑惑的，但是很明显呢，这个旧的工作模式呢也有很多局限性。反正你用这个传统的办案方式办案呢，它要求要快。72小时之内呢就要排查，你用这个新技术办案呢，它要更全，范围啊什么的要求也全一些，但很多时候它不具备这个条件，你知道吧？是啊，这个人员流动性大，侦查范围啊它不好划定。谁能想到东林的案子居然在鱼河撞库撞出来了？你们俩分析的都有道理啊。其实这个案子啊，是典型的新旧侦查思路跟技术手段转换过程当中出现的一个典型案件。说白了，就是新旧交替出现的无错啊。我们这次的这个疑难结案，首先要解决的也是这么个问题。对，其实就是这个问题。现在最关键的是要把大数据建立起来，要让这个新技术啊要发挥作用。是老陶吧？江处，陶队，陶吧？哎，刘春，哎，小张，好久不见，好久不见。陶队，这是我们秦总。秦总，没事没事，久仰你大名啊，终于见到真人了。踹开了吗？就那个真相的大门有没有踹开啊？快了，就是临门一脚了。临门一脚了。要不要咱那河边或者找个山坡坐下，我给汇报一下。河边山坡啊，别了，这样吧，没吃饭吗？我请你吃饭。哎，咱们边吃边说，好不好？走啊！再来一碗啊！好，再来一碗。晚用。你吃饱了吗？吃饱了，吃饱。你们吃饱了吗？啊，我们饱了。那咱说正事吧。那个从哪儿听起？那就从那个王冉找出来那个书城顾氏家族的适龄男性开始。啊，找到顾家的适龄男性呢，我就以为找到真相了。谁知道呢？万里长征，刚第一步。顾家的适龄男性能找的都找到了，怎么又都排除了呢？那按说那人就在姓顾的里边啊。这些适龄男性这些天，我们天南海北的都去见了 ，DNA 也做了，确实不是犯罪嫌疑人，这个又错不了。那到底哪儿出问题了？
DNA 这个事情啊，学问深得很，深得很，不是我们一时半会儿啊就能搞明白的啊。市局今天打电话了，说是咱们这个事情啊，一啊，继续跟着专家学习想办法啊。二呢，就是不让再搞这个大兵团作战了，钱花的太多了，没钱了。哎，又摊上。大队，吃饭了。吃饭吧，你不要弹了，你弹了4年了，你这个曲子你也弹不明白。咱让裴兴找曹操那后人去。你不要想着去裴兴了，办案经费都没有了，钱从哪儿出？我自己想法子。哎，你有啥办法？我自己出钱。行，就这个。喂，陶队。小苏，你在单位吧？我在啊，怎么了？我到你楼下了。你跟曹阳下来，我请你吃个饭呢。啊？那好吧，那你稍等一会儿，我们俩马上就下去。啊。来，陶队，案子再难破也得吃口饭。对啊，陶队。不甘心呐，我是真不甘心。你说咱这时间也花了，这钱也花了，顾家的适龄男性都找过了，等这结果一出，又都排除了，怎么回事呢？是这样的，陶队 ，DNA 比对很复杂，也很严谨。我们比对过了，这些适龄男性都是出自同一个家族的，他们的 DNA 跟东林案嫌疑人 DNA 有关联，但不完全一致，所以就都排除了。这个不会出错的。下大功夫。那你说这个一开始确定的顾家有没有可能搞错了？这应该不会出错吧？这样吧，要不我晚上再跑一遍数据。陶队这么一说，我也有点含糊。你看这怎么回事？那这经不住问了，你这一问，不是咋又含糊了呢？说实话，你们这办事真的就不扎实。哎呀，那个小曹，别怪他啊，他这个人啊，现在有强迫症，现在一遍一遍洗手，晚上睡觉一遍一遍关门。甭这和稀泥，甭和稀泥。我说真话，小曹，你别怨我，知道啊？咱们自己人，现在说难听，将来咱挺好听的，行不？真的，我谢谢你了，再跑一遍，真的再跑一遍，扎实了，行吧？你真的确定顾家没问题？我继续找，不再难为你，行不？
好，陶队，今天晚上就再做一遍数据，你放心。谢了。吃饭吧，陶队，来。陶队，吃点东西。陶队，来，陶队，看看结果。陶队，上次你们走了之后，我又查了文献，重新收集了一些资料，刚刚把检材又重新跑了一遍数据，我确认顾家的 DNA 跟犯罪嫌疑人的 DNA 确实存在关联。哦，就是说从顾家找没错是吧？你看看，我说人来着啊，你就再努力一下，不就证明顾家是对的吗？还是不扎实。不是陶队，不是这个意思。不，没怪你意思。谢谢。啊，你看我们找了这么久，好不容易才比中了顾家啊！你看你又重新跑一遍数据，又是顾家没跑了，这不是说有希望吗？对吧？可是上次我听你们说这个意思，我听懂了，就是说这个比对，他确定他就是说我们这波人是萝卜。你们这边是这个山药蛋子，但是哪个山药蛋子有虫呢？还要进一步确定，是这意思吧？那咱现在说结果，就说怎么确定，怎么找到有虫这个山药蛋子？陶队啊，陶队，现在是这个样子啊，现在出来的这个实验结论，就说明这个犯罪嫌疑人跟顾家离得都不远，甚至都没有出五福，肯定是顾氏的后人。是啊，陶队，来，您坐，我跟您说。但是这个情况呢，也有可能很复杂，不排除抱养、过继，甚至婚外的可能，或者这个家族在网上还有没有其他分支？他们的先辈是从哪里来的？有没有可能在老家还有兄弟、有后人？再加上我们中国人的姓氏来源很复杂，赐姓、改姓、避难、收养，这种现象都特别多。如果是这样的话，这个不确定性就很高了。按啥意思？就是这个可能性太多了。陶队，我是觉得呀，这条路不太适合再走下去了，因为现在这个报告上，很明显的就是说，这个嫌疑人他就是出自这个家族的。那就算出自这个家族，这可能性也太多了。要么就是这个人就是这个家族你们没排出来，要么就是说这个人过继给别人了，你们没找到。还有可能是说，可能这个家族里哪个男的跟谁的私生子，这种很多种可能性。你们这工作量太大了。你们说前面顾家的适龄男性都已经让你们跑遍全国了，你们没有库，没有数据资料，你们怎么比对？跟谁比对？你们现在等于是一个人在做一整个国家的项目，况且现在国家都没有看着这方面的工作。不是，就是我们。你说我们没做到工作，我们做了啊，哪儿没做到？你们说我们做，但你这什么意思？就是说，这 DNA 就不做了？不是，是这样的，陶队，我给你解释一下啊，我们现在 DNA 现在只能做到这一步。你们现在是想通过遗传去追根溯源，那就相当于是一片树叶跟一整个森林的关系，这真不是凭你们一己之力能够完成的。不是，这不你劝我的吗？哎，不是被老陶给绕进去了。您赶紧跟陶队解释解释吧。怎么了？你告诉我，又被这个老陶给绕进去了。我当初可不知道。陶队，您听听我们雷主任跟您解释解释这个事。老陶，你听我讲啊，老陶。雷主任，哎，你快坐。哎呀，老陶，你这个事儿啊，就是我们这个小苏啊、小曹，还有我们整个这个团队，都非常非常上心。说真心话，就你这件事儿啊，我呀仔仔细细的，我考虑了好多日子。我个人感觉啊，我是觉得你们把这个事情啊，就给想复杂了。这怎么？哎，你听我讲啊，侦办案件啊，它这个基本点就是缩小范围，就近原则，对吧？这没问题吧？对不对？你说从这个舒城到东陵县，400多公里，啊，你这跟东陵县有什么关系呢？你现在这个是干什么呢？查家族变迁史，你这不是破案，你这是搞人口学调查，你这是。我听这个意思，怎么你们现在都打算就说停了？哎，那不会，不是，我就是说啊，你说原来啊，
原来主任，哎，你别急，我不急，原来我们是传统班，我是传统班坚决拥护者，是你们教育了我这个 DNA，是最先进的。是吧？是一条捷径。1000年、上万年、1亿年，啪，就给贴一块了。这个是最近的距离啊。对，外边的400-500公里算什么？哎，我跟你讲，老陶没问题，没问题，我们讲的都没有问题啊。DNA 呀，现在它在全世界，它也属于前沿科技啊。但是关于 DNA 的使用啊，它有一个科学的方法。不是，它 DNA 它不是万能的。方法你们用。你们用，我这又不懂，没插手啊，没插手，你们用啊！不是，哎，我跟你讲，那个科学不是我们3个人定的标准啊，世界前沿都有一个统一的科学标准。我跟你说，你这话里话外就让我停，是不是？我跟你说，雷准，停不了了，停不了了。你们让我用这个 DNA， 我走到今天多少年了？走到现在了，对吧？我。哎，不要你慢慢说，来，老陶，你喝口水。3个女娃娃，3个女娃娃都知道啊，知道。3个妈妈都疯了，那3个家呀都完了。是，我走的今天没法子了，理解，没别的法子了，什么也别说了。哎，老陶，你别急，我不能停了这个案子就彻底没不会停，就成死案了。小苏，我不想再听这话了，行不？哎呀，不用，有什么事儿我负责。你真帮我忙，真帮我忙，一定帮你。下回这个检测你给我便宜点，比啥都强。一定帮你，老陶。钱给我便宜点，放心，你放心，一定会给你便宜。哎呀，再见，再见。哎呀，我的天，这真是个主意。哎，你说我们这算什么事儿啊？啊，满世界跑啊，这车都罢工了。查案就查案子嘛，怎么查人家家谱上去了呢？小张，都这个时候了，这些话就不要再说了啊。不过老陶啊，你说，咱们是不是真的把这个简单的事情给搞复杂了？咱们啊。就是不要受某些人的蛊惑，怎么是简单问题给复杂了呢？咱这是复杂问题简单化呀！你看曹操那个事情，你们都看见了，上千上百年的人，就因为 DNA， 啪一下子就跟站在你面前似的那么清楚，这是捷径啊！那 DNA 的事情让 DNA 去对吗？对吧？咱跑啥呢嘛？这是。线性思维，那王然那儿不是对上了吗？要说这是偶然，曹阳也验证了嘛。而且，曹阳是反复确认过，是郭家人没跑的。现在这个事儿啊，我告诉你们，咱要说不去书城了，那才是脑子真有病。又去书城了？那咱都去了多少回了？哎呀，杨队，你不要讲了。你这个是平面思维，哎，你就看见咱从 A 点到 B 点，B 点到 A 点再反复，那不是有个名人说了吗？成功是看似反复，但实际上它是螺旋式上升的，这个就是临门一脚。你看又是临门一脚啊！哎呀！可不临门一脚吗？哎呀，这一脚是
哎，四爷在吗？四爷，大姐啊，忙着了哈。爸，找你的。四爷爷，看你来了啊！来，鸽子，给孩子吃啊！哎呀，真好，这院子收拾的干净。四爷爷，挺省心。晒太阳了哈。晒太阳呢，四爷爷。那什么还记得吧？那天说，给你们顾家写个家族史，你那天说没空，今儿有时间吧？你这个人啊，太不实在了，还编瞎话呢。前几天你们来了那么多人，把我儿子弄去了1天多，还吼他了，这肯定是有案子。哎呀，大姐，有案子也没啥事儿，对吧？有案子就有案子呗，你就直说嘛，还弄什么家族史呢？我一听你们说话就不是我们这儿的，你们是临城的。哎呀，你猜得真准，我们就是临城的。哎，我跟你说实话，我们那边出了个案子，3个女娃娃让人给霍霍了。哎，你说这个事儿，我们不得出来去了解了解情况吗？啊？你知道什么，就让大爷跟我们说一说，我们也没有什么恶意。哎呀，还有这事儿呢？真是啊。哎，爸，那你要是知道啥，你就跟他们说说吧。你到底想问啥事儿？就是那个，是得写一本你们那个家族史，就顾家那个，您那个顾家老祖宗的那个事儿，我想听听。好，我的老祖宗叫顾安礼，他有2个儿子，韦勤、韦简，这个村儿全是韦勤的后代。韦简那一阵儿在曹湾村，韦勤有3个儿子，其中1个就是我的曾祖父。我们这个村呢，姓顾的人家都是我曾祖父的后人。就现在就剩这2支了啊。就剩我们这2支了。有那个过继的没？没听说。那个就是再往上倒，像您说顾万里是吧？顾万里老先生还有那个兄弟姐妹吗？没有，他是犯了事儿，从怀县逃过来的。从怀县？河东那怀县？对。哦，那就是咱东陵县旁边的嘛。您说，犯事儿是啥意思？他年轻的时候跟人家打架，把人家的辫子给拽断了。后来从怀县跑到咱这舒城，过了些年，还有人找过他，说你回家吧，你那事儿的官司都早就结了。他因为在舒城有子孙了嘛，不是？一直也没回去。您这老祖先就顾万里老先生，就是说他从怀县逃到这儿，他原来在怀县，是住在什么地方？您知道吗？具体说是，好像是顾家坡。顾家坡。
哎，停，回去。拍黄瓜，花生来了。哎，慢些吃啊。哎，哥哥们，听口音，你们是临城市的吧？啊，临城哪儿的呀？东临的。哎，我也是东陵人嘛。拿来吧。啥？烟。没有。拿来3包，别赖皮啊！说有烟了吗？你看看我身上还有烟吗？没有烟。哎，我有。哎，来。不是，老板，你不知道，我跟他打赌，我俩看见你这牌子，东陵饺子馆，我就说，哎呀，这还碰见个东陵人开的饺子馆。他说那不一定，人老板叫个东陵，可能是张东陵、李东陵。我俩打3包烟的赌，我赢了，你给做个证。原来是这么一回事，你们可真有意思。疯子啊，拿瓶酒，在这地方能碰个东陵人，这是缘分，咱得喝一杯，是吧？对，快点说了，说，对，他俩轮班开车，喝不了，我先干为敬啊，来，真是缘分啊，不容易。老板，听说你们树上出大美女了，真的？大哥，你说什么呢？我听不明白。这儿没大美女，你说你大老远从东陵到这地方开个饺子馆，你干什么？哎呀，你们可真神啊！我告诉你们，我老婆就是当地的。是吗？我就跟她一起来了。怎样？罚一杯吧。来，送美人计了是。来，哥哥们。哎，不会，谢谢。来个。你们先吃，我去看一下饺子，好吧？饺子来了，坐，一块吃。哎呀，我天天吃。哎，哥哥们，你们是做什么大买卖的？啥大买卖？我们就是收红枣的呀，收红枣的。我告诉你们，我们当地的红枣可好了。这2年干这买卖的人全都发大财了。你们知不知道？还弄了一个上市公司呢。我们这儿赶时间来不及了，就是咱是好不容易碰见东陵人，你会做咱东陵大烩菜吗？哎呀，那是我的拿手菜，给来一个。好，多放点肉啊。好，啊，来，等等，出锅多搁点老醋啊。好，没问题。特别好。哎，真是让你们笑话。草木皆兵，那时候啊，只要听见跟这个案件有关的词儿，有回我发现个写着东陵老醋的瓶子，知道吧？查了3天，神经病，真是让你们笑话。草木皆兵，那时候啊，只要听见跟这个案件有关的词儿，有回我发现个写着东陵老醋的瓶子，知道吧？查了3天，神经病。雷姐那一只我们也查过了，确实也没有啊。会不会怀县顾家那一阵儿啊？你是要顺着郭万里往上查？郭万里是不是怀县人？
他是不是把人家那个辫子给拽断了，从怀县跑到舒城来了？你这些事情你都咋证明了嘛？我有法子了。大清律例这个偶然发现啊，它可以证明顾秉银说的是真的，顾万里确实是从怀县逃到舒城的。我没明白呀，就算说的是真的，又能怎么样呢？你这个和当年苏畅说的差不多。陶队，你可真行，大清律都被你给翻出来了。不过，就算你能够证明这个，顾万里他有可能是从怀县逃到舒城的，那又能说明什么呢？你这个怀县那么大，你总不能挨家挨户的找吧？不是，就说怀县这一支儿，如果能找到这个顾家的后人，还能比对上，咱这个案子哈，就不是说临门一脚了，这就肯定要破门了，你知道吧？你说的这个是有道理，但是我觉得这条路不好走。那好走的路都给咱预备着，半山腰了，走呗。老陶，我觉得你的思路可能有问题。理论上也许都对，但是东陵县离怀县、舒城毕竟很远，总觉得哪里有点不太对劲。往上推20代，中国人的 DNA 都差不多啊，祖先全来自炎黄12姓。那如果按照你这个思路的话，那得全国建库才行啊。你这话说的没那么复杂，那绝望吧。我给你说一下，给你捋一下啊。就说咱在东陵县，是不是？东陵县发生的案件，找到这个犯罪嫌疑人的 DNA。就是说，这个 DNA 这个生物信息和舒城的这个故事分析出存在关联，那就是说，他俩一定有某种关系，没说错吧？这个舒城这一支，他的这个老祖宗上也是个罪犯，他是一个人从怀县逃过来的，也就是说，怀县这个留下的这个故事的后人，这个数量、这个几率远远要大于这个了。这多清楚了！而且我们现在这个其他的这个家族都没发现 DNA 有关联，就只有顾家有关联，这就是秃子脑袋上虱子，明摆着了。这多有价值的信息啊！这多有价值这个证据，干什么要停下了？这还不够这个追查下去的理由啊！老陶，你有没有想过还有其他可能啊？就是如果这个犯罪嫌疑人他在舒城，这是属于顾万里家族的非婚生后人，又或者是说他在东陵，但是跟这个顾家有着某种关系呢？是，你说这个啊，我承认。那你要是这说呢，这个就没边了，是不是？可能性永远有，但是这也不能说咱就停下来的理由啊。陶队，你说的这个有道理，但是这个情况太复杂了，试错的成本太高了。小草啊，小杨、小苏啊，你们都听一下啊。我跟你说，我就不爱听你们说这话，知道吧？试错成本高，那也得有人去试，要不然要我们这些刑警干什么？吃白饭的，是吧？这个案子5年了，你要说累，太累了。你说烦是不是？
我们比你们烦，太烦了。我恨不得就今天就结，可结不了啊，是不是？我跟你说，如果我说我一天好觉没睡过，那我胡说，没那么伟大。可是你说隔三差五的，那3个女娃娃，说咱就梦见，那我们的经常的事，人家这个妈爸，人家3个家都毁了，都疯了，知道不？好歹咱得给人个交代，好歹得给人个交代，知道不？我不想再听你说这个话了。陶队啊，行，别说了。顾家老家是淮县顾家坡，这不是一个人这么说了。咱直奔顾家坡吧。啊，行。疯子，咱直接开到县局跟他们打个招呼，就奔顾家坡。大娘，哎，我问一下，这是顾家坡吗？顾家坡，哎呀，不知道啊，你到后头问问吧。啊，啊。哦，导演。顾家坡在哪儿？你知道吧？顾家坡。嗯。哎呀，不知道。哎，人说顾家坡就在这儿。没有啊，你去其他地方打听打听吧。大哥，打听一下啊，你知道顾家坡吗？不知道。大娘，你知道顾家坡咋走了？不知道。大爷，顾家坡咋走了？不知道。老乡，大爷，你知道顾家坡吗？不知道啊。哎呀，你想一下嘛，顾家坡。哎，怪了啊。哎，大姐，啊，这地方有顾家坡没？不知道。前头有村子没？哦，就那个山后面有个小村子，你去问问吧。那怎么过去？就从那头绕一下就行了。得翻座山啊！啊。
大爷，大爷，咱这是顾家坡呗？什么？这是顾家坡吗？不是。这周围有没有顾家坡？没有。大爷，这村以前改过名没？以前是不是叫顾家坡？这个村啊，没有一家姓顾的，从古代到现在都叫东峡村。好。哎，后生。哦。你看见那个山了吗？那个山后面还有一个村子。你过去看看，是不是你要找的村子？那是顾家坡？不知道。不知道你让我翻山干什么？哎呦，大哥啊，听说过顾家坡吧？这就是顾家坡呀！这就顾家坡啊！顾家坡咋了？神经病！我们在走访中发现，顾家坡可能并不是一个自然村，当地的村民习惯了，只要居住地旁有道坡，就可能叫王家坡、李家坡。我们就是确定了怀县境内463个村庄为这个工作范围。最后呢，只找到了一个叫顾家坡的自然村。我们在这个顾家坡做了排查，结果呢，都没有作案嫌疑。不想就这么放下呀，这就开始查怀县所有的顾姓，30岁到70岁，所有顾姓男子查出14000多。这要是有什么不是结婚生的，或者其他什么亲，不就更复杂了？这不又跟书城的情况是一样了吗？是了，所以说这工作就是开展不下去了。离开这个怀县的前天晚上啊，可巧了，我无聊就上了个网。
这网友呢，在几百公里以外的平城。我顺着找到他，找到以后呢，他姓顾。按他说的，他老祖宗说，就是从怀县顾家坡迁到平城的。这个说法就和舒城那阵说法一样，啊，我也是幸运找到了他那个家谱，看看啊，把那个清一下的。我来。陶队啊，你逻辑很严密啊，每一步走的都是很扎实的啊。这个当刑警就应该这样，知识化、专业化。哎，您就别夸我了。我现在自己都觉得我可能是走火入魔了。哎，不疯魔不成活，你没准这个案子就让他这么给破了。你有100次失败，有1次成功就成了。是。都说我们这刑警干的是糙活，啊，是个粗糙的职业，其实真不是。哎，谢谢您夸奖了。不是，咱有个事儿哈，这样说。平城这一阵儿，很可能就是当年顾家这一阵儿了。就你看，他祖上还迁到过德仁县，啊，这个很可疑了。就说能不能省厅给我们点支持，咱干脆把这一阵儿给他查干净算了。这犯罪嫌疑人很可能就在这里头，临门一脚了，啊。老陶。我特敬佩你，但是你看啊，单是舒城顾家这一支就无限可能，对吧？现在你又找出一支来，我感觉你这不是找到了这个真相的大门，你这是掉进了顾家的汪洋大海里啊，是吧？啥意思？陶队，这样，今天呢你也太累了啊，你回去好好休息休息，好好睡一觉。好不好？明天咱们开会讨论，好吧？昨天呢，我们重新去看了现场，熟悉了一下周围的环境，啊，今天呢，咱们开一个工作会，啊，我们也请了全省的7位专家，啊，大家一起来确定一下侦查方案。秦总，您就直接布置工作吧，我们听领导的安排。好啊。首先呢，这个案件呢，它的基本事实和这个勘查没有问题。啊，我知道这么多年大家都很辛苦，先是在本地筛查 DNA， 然后在本地没找到人，那个。杨队、程队还有陶队，带着人全国各地的跑，花了很多时间，走得很远。就是这种执着和信念，是我们刑警，我们每一个刑警都应该学习的。但是呢，接下来我要说但是了啊。但是，我们是不是首先要确定犯罪嫌疑人他到底是本地人？还是外地人？你觉得是哪人啊？我觉得不像，应该是外地人。就是现在入戏的情况，但是现在我认为是本地人。理由呢有几个。第一个，这个案发现场的环境，啊，一般外人不会知道。这么个环境啊，它不像这个公园还有广场，啊，可以说是一个相对比较荒芜的一个大水泡子。那一般外人
能摸到这儿的可能性很小。第二呢，案发现场的烟头，这个香烟就是当地产的，在当地的这个小卖部都能买到啊。陶队，你说？我们去外地也抽当地烟卷儿，这不成立吧？哦，好，那接下来我说第三个理由，好吧？这个第三个理由呢，就是这个案发现场小窑口的这个造刺啊，这个很典型是当地人的一个生活习惯，是吧？而且是以前的习惯，只有出生在当地或者在当地生活了很久的人，他才会熟知这个习惯啊。随手这么一个动作，就暴露了他的这个生活环境和生活习惯。这个人应该很熟悉当地的农村生活，就这么下意识的一个动作，我们就能断定他是本地人。这个案件呢，不是预谋杀人，应该是犯罪嫌疑人啊跟3个小女孩遭遇，临时起意，把3个在那个沟下做蝌蚪的小女孩带到了这个案发窑洞。从这一点也可以说明犯罪嫌疑人对当地的环境很熟悉。另外呢，这个3个女孩子啊，虽然只有10岁左右吧，但是也不是一点反抗的能力也没有。如果说犯罪嫌疑人他不是本地人，他不是持本地口音，那么3个孩子也会有觉察，反抗也许会更激烈一些。不过这个是我们的推断，但估计就是这个样子。我们也基本是这么个考虑，只是这个案子一直破不了，就开始想有没有可能其他的，就开始向外寻求可能性了。秦总，那我们下一步该怎么排查？我们呢跟那个专家们商议了一下，在确定了犯罪嫌疑人是本地人啊，那么范围是什么程度？我认为不超过5公里。我们先圈定一个范围啊，以这个案发现场为中心，向外辐射5公里，就在这个范围里找，找不到5公里不行，10公里，10公里不行，再往外扩。总之，牢牢立足本地，利用 DNA 来排查和确定犯罪嫌疑人。我知道啊，这个我们不止一轮的进行过排查啊，我也知道啊，我们的干警非常不容易啊，非常辛苦。这个不是说啊，我们每一轮的排查有谁有意的要造成什么失误，是向外探索，没错。但是啊，这个新技术的应用是需要过程的。我们可以说6年前我们对 DNA 对新技术这个侦破办案啊不熟不规范，也没成体系，大家是摸索着干就你们这种肯花时间和精力去摸索着干这个劲儿，我非常欣赏。我相信通过这样的一次熏陶，在东林甚至我们整个中昌，对这个 DNA 新技术这个侦破都会有很深的了解，这个技术也会更加熟练是提高我们整个办案水平的一个重要的训练我不止一次说过，我们不是来追责的，我们用这种大规模的集团作战的方式来解决这些疑难急案，就是想利用新技术新方法来解决问题，来提高整个办案水平。同志们，这对咱们来说是一次学习的好机会。
不要有什么心理负担，好好干吧啊！好不好？好，好，好，好。我心里堵得慌。2年了，整整2年了，10万公里啊，跑了10万公里了，对吧？顾家家谱我们都找出来了。他一句话就给否了，啊？说放弃就放弃了，这算啥事儿吗？这是。秦总说了，犯罪嫌疑人就是当地人。其他专家也都这么说。再说，人家也没有全盘否定咱们的付出跟努力嘛。5公里嘛，从头再来。他们算啥啊？这是啥事儿吗？他们是神仙呢，是吧？他们能掐会算了，是吧？我们在干啥啊？我们跑10万公里是为啥啊？不就是在找证据吗？东陵县我们查了没查？东陵县我们查了没查？我们都排过了。我就是不甘心。我觉得我们这么努力在查，我们这么努力在。这个事情我也想过了，怀县这个事情，这个案子我们查了好几年了，有时候我都觉得恍惚了。就知道你们在这儿啊！哎，
哎，老头，老头，陶队，秦总知道你心里不痛快，特地让我过来找你。要不再换个地方吃？啊？走吧，走。秦总都安排好了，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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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哎，秦总来了，来请进。秦总，来，陶队，过来坐，来过来，来坐我边上来。来过来，喝了。喝不少啊，陶队。我今天也看出来了啊，会上看你有很多话憋着没说出来。那咱们这个会议桌上说不出来的话，咱们饭桌上说，好不好？啊，陶队，秦总这顿饭是特意为你安排的，我们都没有这个待遇，你还不赶紧把握机会把心里话都说出来？啥机会？陈官人，我不吃了。像我们一天到晚净吃了，闲着没事吃饱了撑的都难受了。哎呀，没啥可说的。就是钱总，你是领导啊，你的下的就是命令嘛，我们就执行嘛。那个，反正只有5公里、10公里的，我们的茶壶都是变了。老百姓那是真配合，他们这个也同情那3个娃娃跟家属。没事，你这还查呢，就查呗，来呗，没事。不是我觉得查啊，这个其实呢，我看出来啊，会上大家很多都有想法，这不能怪大家有想法啊。其实本来我也可以啊，什么都不说啊，就安排工作安排下去去干就行了。但是我觉得想不通不行啊，这个有心理包袱不行，想不通你就没有方向啊，也没有信心。所以还是得说说。咱们今天呢，就不说咱们这个啊，咱们说一说那个清江爆炸案，好吧？让我吹吹牛啊。就是2年前你牵头50多天侦破那个爆炸案。对，这案子破了，皆大欢喜，是吧？啊，但是这个其中的曲曲折折啊，千难万难，只有我们办案人员知道。DNA 不行。痕迹不行，现场就给你留那么一大坑，就找去吧。是啊，光找现场就花了好些日子，我到现在还能够记得当时的那种湿冷，什么叫往骨头缝里面钻。好在后来找到了遥控器，确定了以物找人。陶队啊，我们说这个是想，表达就是你们现在经历的你们的心情。我都非常理解，就像刚才你说的，要 DNA 排查，方圆5公里，3次5次都查了，但是查到了吗？没查到就不行，没查到就要接着查，接着查，要穷尽。穷尽是有条件的，就是你要坚定自己认定的方向。还有一个，要改变思路。我们就拿我们这个清江爆炸案来说，当时我们怎么排查的？几轮？第一轮找专家啊，搞清楚了那个物件是摩托车上的啊一个双向的防盗的遥控器。当时就全市加上郊区辐射100公里查，后来查清楚了，那品牌就是云城的，叫这个什么金刚明盾，金刚明盾。然后再联系厂家，这个什么销售记录啊、代理商，通讯联系电话全部弄过来，再找，啊，查出卖出18个，
18个人全部找着了，一个一个全都对上了，但是没有任何疑点。你怎么办？跟你们现在这个刚刚说的啊，抽血排查不是一样的情况吗？当时我们专家组下面500-600人，人困马乏，怎么办？当时我提出一个观点：我们是会计查账吗？还是破案呢？啊？对呀，我们不是会计查账嘛，我们是破案啊！你东西和人都对上，可是案子没破呀，案子没破就要查呀，我们就要追着案子跑，对不对？这个东西就是这个厂子生产的，但对不上，什么原因？有没有可能是假冒的，或者是贴牌？这就是刚才我说的，要换思路，换角度思考。当时啊，我们找到云城那个厂子了，人家过来看了东西，说这东西啊就是我们生产的，但是我们一共贴了4个牌子，这事儿可就大了啊！这底下的干警一听全炸了，这单单工作量就足足增加了4倍。接着我们就第2轮把其他3个的牌子又重新查了一遍，可结果呢，还是没查着。那个时候我们基层干警就情绪崩溃了。后来我们指挥部的人也轮流崩溃，第1个崩溃，第2个崩溃，最后我崩溃了。陶队，当时我在想，怎么办？就是你认定的方向，只要你觉得是对的，没有穷尽，不管遇到什么困难，都要查下去。所以决定再查一遍。再筛一遍，每次的排查都有收获。第1次查出金刚明顿的品牌，第2次又查出3个品牌，是吧？还有一个，要改变工作方法。人的习惯是什么？习惯是你让他做什么他做什么，是吧？人的这个大脑指令是分区分片的，所以我们排查的时候也分区分片，4个品牌一起查，辐射200公里。我就不信，结果功夫不负有心人，还真让我们查到了。我说这个什么意思呢？要学会改变思路。秦总啊，那个您说的都对，方法我们也都试了一遍，可我们确实有一些实际的困难。现在不要说了，你不要说了，知道吧？你闭嘴。就是没有穷尽，对不对？咱们就是没有穷尽。秦总说的对，秦总，我听懂了，这次我是真的明白了，我们就是没有穷尽。我们之前老说自己辛苦，觉得委屈，实际上呢，就是狗熊掰棒，圈画的挺大，可是每一颗井没挖到底。之前我们摸排可疑是重点人员，那个应该一个一个查进去可最后咱怎做的呀？没有穷尽。咱半截放下了，来专家说查 DNA， 咱就查，工作进展一半，对吧？又来一个专家说家族排查，那会儿我们真的是，就是我们遇到这个实际困难，经费不够，又放下了。就是没有穷尽，就是我们遇到这个实际困难，经费不够，又放下了，就是没有穷尽。秦总，我们听了专家的意见，先从血型开始查一遍，然后再从 DNA 的角度再查一遍。在采样的过程中，这个材料受到了污染，采上来的东西
用不成，就又放下。唉，我们就想办法，那就向外扩展，啊，到外地装库去。不要说了，你不要说了，你这没有穷尽吗？真的，秦总，我是真的明白，我谢谢你。就是今天秦总跟他说的就是2个关键词，第一个是穷尽，就是这个标准。你这个案子没有破，就是公务没下到，明白？我们就是公务没下到，就不要找借口。还有一个就是换思路啊，平心而论，这个我这个眼界就不行，就不愿意换思路啊。你比如这2年我们做的这个，就树城这条线做不下去，往下查不了，就往上查，这还是在面上啊，在弄。这思路下去呢，如果说顾家这条支线查不到犯罪嫌疑人，那就是得查顾家每一条支脉，那就给顾姓的这个人就真是做家谱了，查到秦始皇也查不出来。就是这样。好，行了，来，那场工作会了，吃饭。来，动筷子来。陶队，你不是说都吃撑了吗？怎么又吃上了？你和曹操 DNA 的数据都对上了是吧？我从警30年，经历过无数大大小小的恶性案件，见过数不清的杀人现场。这个案件，却是最令人发指，也最让我悲伤的案子。这一切罪恶，起源于28年前11起连环案。11名年轻女性，最大的29岁，最小的才8岁。犯罪嫌疑人手段极其残忍，杀人强奸，还损害尸体，有的割掉乳房，有的砍掉手。自此，梁城这座典型的矿业城市变得不再安宁。我不能想象，是什么样的人，对女性有什么样的仇恨，多么丧心病狂，才能犯下这样的滔天罪行。秦总，哎，你们来了。梁凡，你这前瞻打得怎么样啊？情况不是很乐观啊，工作有点开展不下去，当地不配合，抵触情绪很大。帮他们办案子，他们还抵触？先开会，先开会。啊，秦总这边，这个案子的情况呢，我们都看过了，大家不要有顾虑，啊，第一呢，我们不是来追责，第二，我们不是来抢功，案子破了是你们的，我们是来指导工作。梁城案呢，是我们这次来的工作重点，啊，省厅啊下了很大的决心，把这个案子重新捡起来。大家可以说说啊，可以畅所欲言，啊，说说。海部局长，关于这个案子，你有什么想法？先说说。钱总，
跟你们说心里话吧，你们来帮我们破这个案子，我们良城人民感谢你们。这个案子真的太难了，压力太大了。我们能想到的、用到的办法都想了，也用了，可良城就这么大一个地方，不要说挖地3尺，就是30尺，我们也挖到了，但是人还是没找到。28年了，我们良城人一直活得都很压抑，包括我们这些公安干警，心里也很憋屈。这案子就像我们心里压的一座山呢。专家不是没有来过，来了一波又一波，可结果呢？一次次的燃起希望，又一次次的破灭。现在破案的条件太差了，都快30年了，这个案子的房子基本上都没有了，还怎么破呢？不光现场没了，当年搜集的检材，这些年这个用那个用的，用一次少一次，也没做出什么结果，检材也快消耗完了。不是我们没有信心，实在是已经绝望了。为啥呢？为啥这些人这个案子又翻出来了呢？我们为这个案子付出的太多了。为了这个案子，我们有的刑警心脏病犯牺牲了，有的人得病得不到及时的治疗，瘫痪在床，有的人为了这个案子给逼疯了。我们这些年一刻也没有放弃过，可结果呢？明明要好了的伤疤，为啥要把它揭开呢？从他最后一次作案到现在，已经14年了。我说实话，我宁愿相信这个哈怂死了，死了这个哈怂。这我就不明白了，这帮人破个基案，怎么还到处受挤兑呢？受点挤兑也就算了，我就不明白了，他们为什么这么抵触？再试一次也不行吗？他们现在这个状态，说白了就是已经没什么斗志了。他们要是这个精气神和这个态度，那咱们的工作还真不好办。就好比是一个人身上长了疮，多年以后结痂了，现在有人非要把它撕开，而且还要把那个脓挤出来。这什么好吃的，这么香？雷主任，哎，雷主任，正好过来了。来看看。啊，这个是吴老师当年的这个案子的工作手册啊。那这是一些照片。哎，雷主任，这张照片还有你呢，您这不还挺年轻的？找你爸。哎呀，一晃这10多年都过去了。雷主任，这个人你认识吗？这个人？我们这不是老范吗？我良城的时候天天陪我们。这个人很专注，他对所有的案件都非常清楚。哎呀，到现在应该有70多了，差不多。老范，是不是叫范守良啊？对，你认识啊？很多案件记录都是他做的，所以我做了一些了解。能联系到他吗？能倒是能，但是他可能帮不上咱们。他怎么住养老院啊？没有儿女吗？具体的情况我就不知道了。哎，秦总，那就是老范。哎，这就是老范。对。哎呦，这个变化太大了。老范，老范，老范，我老雷，你怎么不认识我了？老范，这是刑侦总队秦总啊。
矿产资源丰富。上个世纪80、90年代，正是矿区最富有的时候。我那时候还是一个刚入职的小刑警，用现在的话说就是天天跟着我师傅沟头面打酱油。直到1988年5月26日。你不能这样！受害者才23岁，身中26刀，颈部被切开。她很漂亮，喜欢手工。被害前还给小侄子织了小毛衣毛裤。后来他弟弟无法接受姐姐惨死的现实，得了抑郁症自杀了。2年前他妈妈也走了。他哥哥把3人葬在了一起，说一家人要在一起。那个时候整个良城公安局全部警力还不到200个，案发地辖区的警力更是少得可怜。我们出警就靠骑自行车。一开始我们把这个案子作为个案来侦破，动用了大量的警力，调查他被杀的原因，仇杀、情杀还是谋财害命。那个年代既没有很高的技术采集手段，也没有视频监控，查了几个月什么都没查到。谁也想不到他竟然会发展成震惊全国的连环杀人案。再发案是6年后，1994年7月，良城供电局宿舍，受害者是一名不到19岁的女孩。怎么了，师傅？你不觉得跟6年前那个案子很像吗？死者也是身中36刀，而且颈部被拉开了。你是说这是连环杀人案？我也不知道，一种感觉吧。为了早日破案，局里面把指挥部设在了供电局，我们吃住都在大院里，但是侦查了很久，依旧没有进展。谢谢啊，老百姓有怨气，骂我们支持干饭。又到我们供电局吃饭呀？要馒头还是要面条？2个馒头就够了。不好意思，警察同志，这2年闹灾荒，一人只能1个馒头。当时没并案？当时的条件太差了。后来袁山那起案子有性侵，法医提取到了精斑，获取了 DNA， 没找过你们并案吗？找过，那个案子是97年的，当时检测条件不行，我们请专家做 DNA 比对，发现有一定的关联性。袁山警方在袁山200万人口中搜查出几百名良城人，可就是找不到。后来没想到这个犯罪嫌疑人又潜回来良城，他让1998年变成了良城历史上最黑暗的一年，也是他最疯狂最残忍的一年。1月16号到19号3天时间，疯狂作案2起，一时间整个良城人心惶惶。以当时我们良城公安的经验，根本不足以应对这类案件，我们只觉得焦头烂额，无能为力。师傅更是把自己的手机号码贴满了大街小巷，没有事儿，只要有线索，回家啊，随时可以给他打电话。好。 98年，这个犯罪嫌疑人一共作案4起，第3起是7月30号那天我值班，接了几十个怀疑自己被跟踪的报警电话。在什么地方？我们听到一个消息就赶紧扑了过去。老百姓跟警察都草木皆兵，都出去了，快要神经了。喂，良城市公安局，小宋，供电局又出事了，你赶紧过来。好，师傅，我马上过来。 我的孩子，别哭了，孩子们，起来，别哭了，起来吧，孩子。师傅，别哭了。他还是个娃娃，才8岁。8岁。
跟老范的外孙女一样大。这个女孩也是良辰系列案中首个遭性侵的受害者。犯罪嫌疑人杀完人，甚至给自己泡了一杯茶。我们在他喝茶的玻璃杯上提取到了2枚这指纹。不安全，早点回去啊！好。同一个单位连续出了2条人命，这才是个孩子。巨大的恐惧笼罩在良辰人的心头。从那以后，良辰的每个家长都看见了自己的孩子。来了，啥事儿这么急啊？哎，好好的头发，你给孩子剪掉干什么呀？全良城的姑娘都在剪呢，我们能不剪吗？前几天我可是命都没了，刚才还有人把我和然然都跟上了，谁知道那是不是个变态杀人魔呀？我给你爸打电话去。你给他打电话有什么用啊？他天天出去抓人。这么些年了，抓到了吗？哎呀，从那以后，我师傅回家的时间就更少了，一门心思都扑在了破案上。哎，你们家的门换了吗？换了，换了。哎，这个地方再固定一下。哎，你们家这门不行啊，太薄了，一脚就踢开了，赶紧加厚啊！我这边连门也得换呢，你说？人家连墙都有加高的呢，你换个门算个什么嘛？都说这杀人魔呀，大白天的窜来窜去的，来无影去无踪啊。你还是换了吧，这门呀肯定顶不住。不是说专门杀穿红衣服、长头发的漂亮姑娘吗？我们家都老头老太太了。你这是从哪儿瞎打听的？他这个人连8岁的娃娃都不放过，他想杀人，连警察都不敢定的事儿，你就能定了？安全第一。哎，我们良辰公安几乎调动了所有警力，就连社区大妈都发动了，3班倒着值班，24小时不间断的在大街小巷巡逻。警察同志，警察同志，警察同志，你的钢笔掉了。哦，谢谢了啊。不客气。姑娘，等一下。啊。来，把你的头发绑上，要注意安全嘛啊。谢谢。走了。知道你在哪儿，你不要太得意了，我一定要抓住你！
你给我出来！我知道你在哪儿，我一定要抓住你！从那以后，犯罪嫌疑人销声匿迹了2年，我们的案子一直没有进展。直到2000年的11月，他又动手了，当着一个2岁女孩的面杀了她妈妈，还带走了双手。他这是越来越肆无忌惮了。我记得特清楚，01年的2起案子，他是连续2天做的案，对吧？是的。01年5月22日，是我们最悔恨的一个案子。喂，梁山市公安局。什么？听不清楚啊！喂，你说清楚啊！来，给我。喂，你是要报警吗？报警？你家住什么地方？水门路吗？是。啊，是这。我说几个地名，你只回答是还是不是。同光大院、电机厂、农委大院。2单元201。好，知道了。那个护士很顽强，一直撑到了医院，但最后没撑住。临走，他说了2个字：长头发，本地人。这是个很关键的信息点啊！很快，上公安厅就把梁城案列为挂牌督办案件。在以后的几年中，多次派出刑侦及法律专家，跟省厅刑侦总队成员组成专家组，联手对案件进行会诊，扩大外延排查区域。40多岁，对我们梁城3县2区和多个系统单位及周边2县等符合年龄段的男性，展开拉网式排查，但始终没有结果。02年，犯罪嫌疑人最后一次作案，从此销声匿迹。2003年，省厅搞指纹破案攻坚，下载省厅现场指纹4000余枚，记录上报现场指纹300余枚，暗影指纹2100余枚，指纹信息查询4万余次。这一年，我们采了23万枚指纹，完成技术比对的有10万份。打指纹这件事儿，已经成为一代梁城百姓的记忆。大拇指要按，每个指头都要按，大拇指要摁，每个指头都要摁哦。那个年代，指纹比对只能靠人眼，一枚一枚的看，每个民警都要在看过的材料上盖章、按手印、立军令状，如果有漏掉的，直接拖警府。期间，经专家比对，确定元山市现场的 DNA 跟梁城案现场 DNA 系同一人。04年8月，省厅将梁城、元山2地案件并案，称梁元805案。我们也首次向社会公告案情，并发出悬赏。可是这个人始终没有找到。专家们也尽力了，我们能想的法子也想了。梁城所有的警察都绝望了。我师傅不愿意放弃，开始用最笨的法子，天天在案发现场附近转悠，希望有一天
能碰上这个杀人凶手。师娘抱怨他家也不顾，几次闹着跟他离婚。师傅，敬您一杯吧。您随意，我干了。师傅，今天这个酒，我想跟您告个别。怎么了？你要调岗吗？我不想干警察了，我想换一行。这么多年了，我做梦脑子里都是这个案子，各种法子都想遍了，真的破不了这个案子吗？我理解，你还年轻呢，啊，不要在这儿把你都耽搁了。来，把酒端起来，来。师父祝你以后的路啊，都是康庄大道。师傅，你也退了吧。尽人事听天命，人斗不过天，算了吧。我呀，60都过了，要是退早就退下了。干了一辈子刑警，案子没破，这辈子就白干了。话是这么说，这么多年了，换了那么多领导，来了那么多的专家都破不了这案子，您真的以为这案子能破吗？案子一定要破，案子不破，被害人家属的心永远落不下地。只要有一个人盯着，咱们的案子就有希望了吧？啊，你也不用劝我了。只要我活着，我就要去破这个案。如果我死了，案子还没破，有一天破了，你就在我的坟前把结案书给烧了。我是认真的啊。几度风雨几度春秋，风霜雪雨波激流，历经苦难知心不改。
知道他在哪儿了。我知道他在哪儿了。我知道他在哪儿了。我知道他在哪儿了。你要去哪儿？您慢点，师傅。往这儿走，就在这儿，就在这儿。你是谁？怎么了，师傅？你到底是谁吗？您别吓我啊，宋旭啊！哦，小宋，我跟你说啊，就在这儿，凶手一定是坐长途汽车来这儿的，这儿人多，容易躲藏。哎呀，所以在我们那儿是找不着他呀。他一定是坐长途汽车来这儿的，我们就在这儿等哦，我们就在这儿等，啊，一定把他等到，一定等到，一定要抓住他。我心里清楚，师傅已经魔怔了。为了他的健康，我把情况反映给了领导。领导知道后，决定让他退休。你干啥去啊？我上班办案子去，啊。退休了办啥案子啊？我怎么能退休呢？你错了，我还没退呢。你等一下。这你的退休证？不是我的。这上面不是写着你的名字了吗？你不要发神经了，好吧？姑娘打电话来让我们到岭州去呢，你赶紧换衣服，收拾一下，我们得赶紧走，再晚就赶不上火车了。我不去，我还要找凶手呢嘛。找啥找啊？你都找了这么些年了，半辈子都找不着，到哪儿找去啊？找不着了，这个人说不定已经死了。死了？他怎么能死呢嘛？我要亲手把他抓了。你干什么？你闹够了没有？就是这个案子，把你整个人弄得失禁了。我这是办案嘛。你看一下你现在，你像个正常人吗？你像个正常人吗？我让你找，我让你找，我让你找。哎呀，你知道把这个辞了吧？我让你找，我让你找。你，哎呀呀！你。你们看到了，我师傅现在就是这个样子。每年，师娘和她的女儿都要来看师傅几次。师傅就是不愿意跟他们走。我知道，师傅是因为案子没破，案子不破，师傅是不会走的。你不是转行了吗？转行了，脱了警服，师傅就不认识我了。我穿着警服，您才认识我是吧？我现在能够明白，你们为什么会这么抵触了。这么多年了，案子破不了。我觉得我自己心如刀绞一样，真的。我眼睁睁地看着梁城一天天的灰暗下去，没有色彩。
姑娘们不敢穿漂亮的衣服，不敢打扮自己，不敢留长头发。28年了，梁成儿是压在我们所有梁城心里的一个石头，一个伤疤，也是扎在我们所有梁城民警心里的一根刺。多希望梁城能回到过去，门不闭户，每个人都高高兴兴的，姑娘们可以穿着漂亮的衣服，打扮的满大街的红裙子，长发飘飘。我非常理解啊。我们这次做这个结案攻坚啊，就是下了必破的决心的，让死者安息，生者安宁。秦总，你们的到来，让我们看到了这个案子新的希望。你需要我们做什么，我全力配合。好。老范，我帮你吧。啊。你干啥呢嘛？我是秦川，这次结案攻坚战的总负责人。抓凶手！啊！抓凶手！秦总，那个档案袋里装的是什么呀？这是第一起案件的案发现场，28年了，房子都拆完了。这个地方是城乡结合部，搞城市开发，都拆差不多了。其他现场的位置呢？都离得不远。走，去看看。这地方现在人都搬得差不多了。啊，这还没拆是吧？啊，还没拆呢。刚才我们是从那个主干道上拐过来的吧？对，这儿离主干道很近。嗯。这就是以前那个供电局的宿舍楼。这案发现场离第一现场很近啊。这9起案子都不远，互相之间。刘林，你那个地图带了吗？带了，案发地点都已经标好了。这个地方就是这儿。
这9个案发现场都是在这个主干道的旁边啊。那就是说有可能啊，有可能这个犯罪嫌疑人对梁城的熟悉程度是有限的，啊，他路不太熟，怕走丢。可是有一个受害人，他在临死前说，这个凶手是本地人啊。周边县市口音都差不多，说是本地人，不一定就是这个梁城本地的，也有可能是周边县市，对吧？这9起案子，都是发生在周1到周4的上午8点半到11点半，下午的1点50到5点半这之间。也就是说，犯罪嫌疑人很有可能是从外地赶过来作案的。长途汽车站，老范蹲守的是对的。哦，对了，这儿不远就是长途汽车站。走。我问过了，离梁城最近的是临市金城下面的关河县，别的地方6个小时，关河县60公里1个小时就能到。犯罪嫌疑人每次作案，不都穿同样的鞋吗？那鞋样找到了吗？根据现场的线索和证人的证词，应该是一个薄塑料底儿、黑帮的半高跟的鞋。男人也穿高跟鞋？你没有经历过那个年代，那时候梁城很多人穿这种鞋，2、3厘米的跟儿呢。这么普遍，那应该很容易就找到啊。我们派了很多人，把能找的鞋厂都找遍了，就是没有线索。秦总，有句话不知道该不该讲。你说。当时有一个专家根据 DNA 的判断，嫌疑人有可能是同海人的基因。当时我们梁城很多外地人，很多同海人在做生意，做推销。你的意思是说，犯罪嫌疑人很可能不是本地人，或者这个周边县市了，是同海籍的推销人员？如果不是这样，我们地毯式的排查查不出来，那就说不过去嘛。我觉得这种结论的可靠性还有待评估，因为中国人的基因往上数都差不多，人口迁移的概率也很大。可是这个案件已经发生了14年了，总不可能这个犯罪嫌疑人14年一直在同海待着吧？对啊，而且你们不是已经地毯式的排查了吗？那肯定你梁城里，你不管是同海还是哪儿，肯定都调查过了呀。是的，我们也害怕是同海人，他要离开了梁城，那真的就找不着了。我还是倾向是本地人啊，或者是周边县市。这犯罪嫌疑人，这是典型的灯下黑犯罪类型，在白天闹市区作案，啊，这个人应该很普通，就站在你旁边，你都不见得能认出他来。瞅准机会就干，啊，做完案就跑，等局势稳定了，再出来。反侦查能力很强，属于最难抓的那一种。行了，差不多了，不还有一个现存的现场没去吗？走去看看。这就是那个女孩家。是的，案子刚出的那几年，被害人的父亲每个月都来问案子的进展情况，后来肝气郁结，导致肝腹水，没有多久就走了。这房子弟弟还留着呢，就盼着案子早点破了。领导同志，哎，领导同别志啊，求你们替我们做主啊！一定要抓住凶手，我的女儿死得冤枉啊，死得冤枉啊！她才23岁，还没有结婚，没有生娃，她的生活还没有开始啊！我姐就是在这儿被害。我爸走了以后，我们再没有去过派出所问。公安局的人
一直在开导我爸，说让我们相信政府，相信公安，说这个案子一定能破。可是我爸没等到，我都40多岁了，这个案子是不是破不了了？是不是等我老了，等我死了都破不了了？这个案子破不了了，我们一家人永远都放不下这事儿该了解的咱们都了解了，下面该干活了啊。苏畅、曹阳，你们今天就去市局复核建材。复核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节省，体谅一下当地同志的心情，他们非常非常珍惜这些建材。梁，你联系那个足迹专家了吗？联系上了，桐城市局的足迹专家聂成义老师，他正在往这赶呢。另外，鉴定报告已经出来了，这上边有鞋样的大概样式。好，那你就跟那个老宋，一起带着聂老去，先从那个本地鞋厂查，追根溯源，看看本地有没有生产过这种鞋。好，专家到了我就去。那时候你也是痕迹专家，那就一起去吧。行。刘林，你那个曹老师给你回复了吗？回了，他已经联系那些指纹专家了，明天就带他们过来，把指纹给会诊了。好。大家辛苦了啊！这个案子非常难，正因为难，所以我们才一定要去做，不能拖下去啊！来，慢一点。好，聂老师，这边慢点。聂老师啊，我们按您的要求，都打听了一下，以前鞋厂早就倒闭了。我们联系上一个在这工作多年的老工人，碰一下运气吧。他们就这样一直盯着咱们，我这动作都要不协调的过程紧张了。经过新疆爆炸案的事啊，我觉得人有敬畏心，会紧张，不是坏事。那你觉得这次咱有戏吗？秦总不是说了吗？按程序来，一步步走。我们这次的任务就是把梁城案的 DNA 做进一步的分析和确认，扩增数据。只要能做到这个，就能往下一步走。你看这个机器的压模啊，跟他们原先都不太一样。对，差别很大。是你啊？我就是老夏，你们找我有啥事儿吗？哎呀，你不要紧张，我们找你就是打听个事情。听说你之前在梁城制鞋厂工作了好多年。对，10几年了。这个鞋子，你们生产过没有？哎呦，这个鞋啊，生产过，不过这都是20几年前的鞋了吧？那你们现在还有没有库存啊？当年老厂子倒闭的时候，全都处理掉了。不过我想着开个厂子，还收购了鞋，多少年都没有打理了。没事儿，你带我们去，我们自己找嘛，好不好？好。哎，你看，这乱糟糟的。哎呀，你这好多年都没动过了吧？对，都在这里吗？啊。
真是这样写。聂老啊，对这个鞋就是仔细的进行了一个研究，判定了这个犯罪嫌疑人啊，这10几年作案，穿的都是同一双鞋，10多年穿一双。啊，对，你可见这个人性格多偏执。从这个鞋的磨损来看啊，它还比较新，这就说明啊，他应该是每次作案的时候穿，然后做完了就脱了。聂老师，您还是厉害，您一来就找着这鞋了。那销路呢？啊，当时的销量很大，还卖到周边的关河县一带。又是关河县？对，关河县，好。重点排查长途车站最近的关河县，侦查范围以梁城为中心，向周边县市辐射。喂，秦总，梁城案留下的 DNA 我们复核完了，曹岩还成功的扩增了 DNA 数据。好。你们这工作成果很大啊，为我们下面马上要开展起来比对工作增加了准确性。好，辛苦了。我们这次的这个排查还是以 DNA 为主啊。省厅出面协调，集中比对。雷主任，你帮着梁城的这些人员们做一些技术培训，好吧？王副所长你也参与进来，经费省厅出。这次会议呢，领导非常重视，省厅的这个袁副厅长呢，托我带话给大家啊，省厅会全力支持这项工作，要什么资源给什么资源，这个办案经费全部由省厅支出，就是希望大家能够放下包袱，全力以赴，打好这次攻坚战。由我呢任总指挥长，海副局长任组长。秦总，我们已经被压了28年了，现在真想摩拳擦掌，好好的干一场。那我就直接安排工作了啊。现在梁城的工作已经全面展开了啊，元山市的专案组也已经确立了。我们了解到现在就是曾经2个矿区跟这个梁城的公司有过合作，他们这个施工队的宿舍就离这个元山市的案发地点仅3公里，那这个犯罪嫌疑人很可能会藏在里面，所以下面要配合他们，积极配合，核查好这个人员的详细信息。曹老师来了，秦总啊，快坐。那个指纹那边有什么进展吗？现在还不好确定。28年时过境迁，很多指纹都是变形的。再加上专家的习惯各不一样，最关键的是没有标准化。我觉得办结案应该有办结案的方法，雷主任。想来我们再好好研究一下。行，秦总，我建议我们下决心使用新技术，系统采集数据，尽快的建立标准化指纹库，这恐怕才是一个长远的可行的办法。大家的意思呢？哎呀，这个指纹呢，它就是标准不同，就很受限制。我非常同意这个曹老师说这个说法，就是我顺便也多说一句，就是说其实我们 DNA 遇到的是同样的问题。如果说我们这次主要采用这个 DNA 排查，那技术上靠不靠得住呢？这关系到我们下一步的这个侦查策略和方向啊。这样，这方面现在曹阳是专家，他非常有发言权。曹阳给大家说说。这个技术啊没有问题。梁城这个案子，我也主张加大 DNA 的排查力度，但是难度在于没有库。王然他们使用这个技术比较早，建库也比较早，我觉得这个方法没有问题。我也是这个意见。那我再说一下我的个人感受吧，就是东林这个案子刚出的时候呢，我就明显的感觉到新旧办案方式结合的不是很好，转换的感觉很强烈，而且6年前还没有现在这么成熟的技术。
然后这次再来这儿办案子，还是这种感觉，而且更明显了。啊，当然我不是说传统的办案模式不好，但是传统的办案模式呢，的确遇到了很多新的挑战。好，大家的意思我都听明白了啊。现在这个案子呢，有足迹，有指纹，有 DNA， 不管是使用哪一种，都要加强协作啊。尤其要加大这个 DNA 的力度，尽快的展开系统排查。钱总，我到梁城了，向您汇报一下草河案的情况。我们主要是对草河案的现场检材进行检验，可不管是 DNA、指纹还是足迹，什么都验不出来。也就是说，犯罪嫌疑人什么都没留下。3起案子，3个现场，3个被害人，按理说不应该什么都检不出啊。你们有所不知，这3起案子发案都是在雨天，而且犯罪嫌疑人全程戴了手套。这就能解释了，雨水的冲刷对于 DNA 的提取有很大的影响，更别说是足迹了。那既然犯罪嫌疑人什么都没留下，那这3个案子怎么并的案呢？并案这个事儿，得从3个案子的详情说起。你们看，第一个案子，死者叫陈玉，是个小保姆。出事前呢，刚刚怀孕2个月。出事的那天晚上，她下了班就一直没回家，家里人呢也始终联系不上她。第2天一早，家属报了警。陈玉，警方和家属沿着陈玉下班的路线在周围搜寻，然后陈玉的姐姐在公园的一片树林里发现了她的尸体。小妹，小妹。这就是当时的案发现场环境，是公园的一片松树林。根据现场勘查，我们判断陈玉是被犯罪嫌疑人胁迫到遇害位置的。我有印象，这个陈玉当时的死因是勒颈窒息和颅脑损伤。没错，现场有一个带血的砖块是造成陈玉颅脑损伤的工具。然后警方在距离尸体19米的位置找到了一个红布条，是一条做广告用的横幅。犯罪嫌疑人就是用这个横幅勒死的陈玉。那这个红布条和砖块上面都没有检出 DNA 吗？那衣服上呢？死者外套上的拉链头被扯掉了，是暴力扯断，拉链齿掉了3颗，1颗变位，但是也检不出任何犯罪嫌疑人的生物信息，所以我们推测犯罪嫌疑人戴了手套。这个外套有被刀划过和挑过的这个痕迹，那这个是犯罪嫌疑人带的刀吗？对，这3起案子犯罪嫌疑人都带了刀。第2个案子发生在9天后，死者林玲马上大学毕业，在草河区法院实习。当天晚上，他与同事聚餐，分别后遇害，尸体在草河区孤雁山山顶被人发现的。第3个案子发生在2012年的元宵节，死者红霞下班后遇害。第2天呢，他父亲在一个废弃的仓库里找到了他的尸体。刚才曹阳问了这3个案子是怎么并的案，你再说说。这3个案子因为没有统一的物证，最终呢也只是串案侦查，说白了就是软并案。那么并案的依据是这3个案子有几大相似点。第一，3个案子侵害的对象都是年轻女性。第2，作案时间都是晚上的7点到9点。第3，作案地点都是靠近公路的偏僻地点。第4，作案方式都是拦截挟持、杀人、脱被害人的衣裤，但都没有发生实质性的性行为。第5，作案都是一个人，这个人对现场环境很熟悉。第6，被害人丢失的物品类似，现金、手机都被带走了。总的来看，这个还是一个以抢劫为目的的杀人。你们的办案方向没有错，
那被抢的手机追回了吗？3部手机，他总要销赃吧？红霞的手机有过2次短暂的开机，应该是拔了手机卡拍了一些照片。我们技术部门在二手市场追回了手机，但是没有找到交易人。手机捡了吗？捡了，什么都没有。钱总，我看这事儿僵住了，草河那边也不知道该怎么推进了。捡，还是得捡，啊。虽然这个犯罪嫌疑人全程都戴着手套，但他有没有可能摘下来过呢？啊，比如说拔那个手机卡的时候，他有没有可能没戴，或者是摘下来了？有这可能吧？还有现场的这些砖块啊、布条啊，我觉得都要再捡。秦总，唐初，我也觉得这个事情还没有定死。我在国外留学的时候碰到过类似的案例。一起多年未破的凶杀案，犯罪嫌疑人行凶用的刀具遗留在了现场，警方呢捡来捡去也没能够捡出什么来。后来有个法医把刀柄一点点拆开，最后在刀柄的缝隙里面提取到了犯罪嫌疑人的 DNA 数据。哎，你看，这个例子举得好啊，就是我们现在还没到那个穷途末路的时候，啊，生物信息的提取这个工作还是有空间的。这样吧，苏少、曹阳，你们跟小唐再跑一趟草河，把现场再捋一遍啊，重新复核一下检材，争取找到一些生物信息。好，你看啊，曹老师、雷主任，我们现在这4个案子都有了阶段性的进展，但是后续工作都必须要依赖指纹、DNA 这些技术，所以啊。必须要尽快的建立起系统型的专家库和数据库来支持这项工作。行了，你们之后开始工作，我明天就回培兴了，啊。你得多吃点啊！来，吴老师啊，哎呦，川儿，哎呦，你看看川儿，您身体怎么样啊？川儿啊，哎呦怎么样？啊，你来我就哪儿都好了，哎呦，多好啊！你，哎，吴老师，这个我没花钱，这不用给钱啊。那个青莲有一个朋友开了个采摘园，这个拿着，你拿着，哎呀，这不成灰色收入了吗？一早啊，听说你要来，饭也不好好吃，一直问你到了没。这叶老爷跟小孩哎呀，行了，让我们待会儿。好，川儿，你们聊哈，我也去透透气儿。好，师傅。哎呀，川儿快坐。多，吴老师啊，你可得好好吃饭啊，好好康复啊，有您在，我们才有主心骨啊。川儿，怎么样？是不是挺难的？比想象的难。所以现在看来，就得下大决心，集中各专业的专家，把那个大数据库要搞起来，用现代刑侦手段来解决问题。你没问题，你这敢干，又能干，想好的事儿啊，就能坚定的干下去，没问题。我刚到省厅那时候，心里想的就是能把张可汗这案子给破了，我就此生无憾了。没想到啊，一步一步走到今天。川儿，你还记得那年破了这个张可汗大案的那天，我跟你说的话吗？一切，它只是个开始。记得。对了，我这有个事儿
想求你。哎，你别求我呀，吴老师，有什么事儿您就说。我是希望啊，你如果要是能抽出点时间来，把我这辈子那个经验、心得，还有我写的那些课件，帮我整理出来呗。这些东西，这个可能有些陈旧了，但是对今天这些刑警年轻的人们，可能还会有点帮助，会有点启发。一定会。你这是从冰天雪地、风风雨雨中走过来的刑警啊，现在算是老刑警了，把这个中国的刑警的这个艰苦奋斗、精益求精这些光荣的传统传下去，你这责任还不轻呢。多给年轻人机会，带带他们，把这些新人带出来，咱们这个事业就能传下去了，才会兴旺。吴老师，您放心，我明白，明白，吴老师。林哥，任宁，简报我都看了，我非常赞同你的提议。上级领导也下了指示，要尽快建立我们自己的专家库和数据库。钱不够，我去问上级领导要。这笔钱花的值得，你们尽快推。哎呦，袁婷，真给力，真给力！行，有你的支持，那我大力推了。得嘞，走了。好。哎，秦总，小唐和苏畅他们电话。喂，哎，秦总，好消息，苏畅和曹阳在这个检材中提取到了犯罪嫌疑人的 DNA。好事啊，说说什么情况？哎，我来。秦总，是这样的，我们在这个第2起案子的受害人00的牛仔裤的裤腰处检出了一位男性的 DNA， 然后在第3个受害人的手机 SIM 卡的卡槽里捡到了相同的 DNA。秦总，还有从现场的那个作案工具砖块，草盒的技术人员把砖块画成了99个格子，最后分别在3个格子中提取到了同一个男性的 DNA。好，好事啊，太好了啊！现在我们正在搭建2库啊，数据共享。你们赶紧把草盒提取的数据发往各地比对。岭州市离竹城市近，外来人口多，先重点突破这2个市。哎，好的。好，提取到了是吧？有成效了。哎，唐，回来了。你这回可美了啊！秦总把草盒的案子交给你主管，这说不定就立了头功。我借你吉言，我在想这跨2个市，竹城市、岭州市，我咋弄啊？哎，你这样，把2边的技术人员呢拉到一个群里，这样就方便管理了。你这倒是个好办法，我是怕意见不合什么的怎么办？哎呀，你呀，凡事别想太多，干就完了。这有了问题再解决问题。秦总这个打法，你还看不出来？行。我
是刑侦总队唐一群。从今天开始，各位要辛苦一下了。我把大家拉到一个工作群里头，希望大家多多辛苦，多多支持。收到。我们每天都工作14个小时，数据太多，一下子都有点不知道从哪里入手。我们这里进度还算正常，我们把数据库做了分类，重点查近5年的案件，年龄段在25岁到35岁之间的人。我觉得竹城市局同志的做法靠谱。这是个大工程啊，会很熬人。一个一个的对，能不慢吗？你说有没有更好的办法呀？哎呀，我觉得呀，还是得出一个整体的方案。哎，你比如说，划分年龄段，比如说从哪个时间开始，哎，你再比如说，各区县分局能不能都参与进来？全省那么大的数据量，这可是海量啊！哎，江明，听到请回复，我找你有点事儿啊。收到，收到。领导有什么指示？哎，那个你们云和分局是不是也有技术中心呢？是这样哈，我们在排查一个案子，比对数据库里边有前科的犯罪人员，你能不能找人帮我问问，有没有更好的办法？我把东西给你发过去。好的，好的，你发过来吧，我试一试。谁啊？岭州市公安局云和分局的一个侦查员，能干脑的活，以前办案子认识的。哎，佳明，有事儿啊？怎么说呢？我们最近不是在做一个基案的比对吗？我在想，能不能换种方式，比如啊，把我们近期录入的一些数据，一个区域一个区域的进行比对，这样是不是能够容易一些，更快一点？我明白你的意思，这种分区比对啊，比按时间段、年龄段快。我们收到很多排查通知，有时候啊也忙不过来。我先试一下，有结果通知你啊。好，这几天啊集中打击，有很多资料入库，今晚呀全部都会入库，你就放心吧。多谢你了。哎呀，其实两库建立以后真的挺好的，信息全面共享，再也不用像以前那样背着 DNA 图谱到处走了。对呀，现在效率飞速提升，没准啊我今晚录进去，明天就能查出在逃犯。先走了。怎么了？喂，亚明，快回来吧！我比中了，我比中了，比中了！哎，我说，你这东西还吃不吃了？哎，佳明，你过来！我比中了，你猜是谁？就是你们前几天抓的那个偷手机的贼呀，就李丽。居然是他！居然是他！是。幸亏我上次没放过他，啊！他这个手机偷的，真是天网恢恢，疏而不漏啊！啊！秦总，草河那个案子在岭州给比中了。比中了？对，太好了！
这么快啊？你好，刑侦总队值班室。喂，我是岭州公安局的。哎，你等一下啊，岭州公安局。啊，你说。我们的同志比中了草河案的犯罪嫌疑人，这个人叫李丽，是我们5月份抓到的一个偷手机的贼。啊，那这样，你们赶紧把材料传过来，然后他人现在在什么地方？先前被我们拘留了10天，放出去了。我们现在正在找，看他现在在哪里。我是秦川，你们赶紧查人，落实以后啊，先不要着急抓捕，通知这个竹城市局，2家一起行动啊。哦，秦总，好，我们马上布置。好，秦总，还得说是有两过，这才多久啊，这就给比中了。是啊，多亏了这些技术人员，还有我们地方民警啊。刘丽，你赶紧通知竹城市局，让他们派人去那个岭州，然后2家一起抓人。明白了。谁呀？是我，房东啊，收房租了。有没有搞错呀，大姐？大半夜收房租，过2天我就给你了。这几天找不到你人，你先开门，快点啊！来了，真是！警察，别动！警察，过来！起来！你们干什么？为什么抓我？放开我！警察，叫什么名字？李丽。靠上。走。哎，秦总，刘处，小唐，赶紧把画面切过来吧。问你呢，叫什么名字？你的年龄，还有职业。李丽，26岁，职业没有职业。知不知道为什么抓你啊？问你话，说。怎么样？你进去。什么意思？啊？你哑了？问不出话来，是不是？偷手机不是已经抓过了吗？我们今天不说偷手机的事儿，我们说点别的。来岭州之前，你在哪儿？看看这个，这是什么？草河，记不记得？这3个人认识吧？这些场景你应该很熟悉吧？怎么回事？啊？为什么要做这么残暴的事情？怎么想的？
这3个人认识吧？这些场景你应该很熟悉吧？为什么要做这么残暴的事情？怎么想的？问你呢？这些案子啊，就这些急案，现在看来，审讯也是比想象中的难。不说是吧？啊，能找到你，你以为是开玩笑的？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不是我呀。喂，秦总，不好意思，大半夜给你打电话，我们实在是控制不住了。东林那个案子，曹阳比中了。比中了？确定吗？确定，我们全都复核过了，是东林县本地的姓穆，跟现场检材比中了。他们送来的样本刚做到1/3就出来了。好，你们都在吗？我们都在呢。好，我马上过去。比中了，秦总。去物证中心，比中了。雷润，在哪儿呢？我看看。你这嘴的。秦总，您看，这2个姓穆的人跟东林案犯罪嫌疑人的生物材料比对上了，曹阳又做了身份鉴别，不是他俩，但是犯罪嫌疑人肯定出自这一支这个家族。好，太好了，终于看见希望了啊！今天绝对是应该纪念的日子，赶紧通知东林，组织排查啊！最后一站了，大家辛苦几天，尽快拿下。方女，省厅来消息了，我们第一批送去的检材比中了 ，DNA 有关联，是西关村9组的穆新生和他的侄子。我们查了，西关村离中心现场只有1.5公里，这么近啊？对呀。哎呀，就在咱眼皮子底下了。是啊。哎呀，这就是人省厅的水平啊，还真的在东陵县呢。不说了，马上开会，不说后面的事。省厅下通知了，立即展开排查。我们这儿的刑侦、刑事技术人员也都到了，这回可不能再掉链子了。好啊，人家都喂到嘴里了。是，这案子再破不了啊，那可真是。是。那里头还有3个。出来了。谁呀？没有，穆氏家族里的成年男性全排除了。哎，别这样！那这又排除，这又都排除了。哎，报告不要了，啊，拿着。哎呀，你这个驴脾气！哎，怎么回事？穆家成年男性里就没一个是。咋回事嘛？真愁人。
本来以为一棵树找个树杈，这老天爷一大森林找个草籽儿。不接，我们不能接。不管怎么说，我们已经知道是这棵树，所以这次我们先不急着动人，先从查家史入手。不是，穆先生，他哥，他侄儿，他爹所有这个适龄男性后人都查了，没有啊。穆家现有的男性基本上都排除了有其他非婚生后代的可能，所以我们想办法往上查，那就是穆新生的父亲穆春光。穆春光生于1930年，已经过世20多年了。接下来我们必须调查清楚，他是不是还有别的孩子，非婚生，或者以前是不是结过婚。我们必须搞清楚穆氏家族的所有成员，这样犯罪嫌疑人就会浮出水面。但是这个工作量之大呀，我们都要有心理准备啊。又查家史，会不会跟以前那个书生的顾家一样？闭眼往前走吧。我就是穆春光的外甥女。来，你们吃核桃吧。啊，不用。哎呀，我不知道你们找我妈有什么事儿啊？她已经去世10几年了。就随便聊聊，您知道什么呀？就随便跟我们说说他情况。就说我舅。就是哦。哎，我舅他93年就过世了。3年以后呢，我妈也就走了。他有几个娃？他有5个娃娃，3个女儿，2个小子。他大女儿跟我的年龄差不多，也60多了。哦，他大小子也快60了。我舅吧，他结婚结得比较晚，年轻的时候啊，在部队当兵来着，后来转了业之后，就在东林县当了个干部。哎呀，就是这些情况哈，你们还是回东林去问吧。你说，我知道的情况也不多，要胡说八道，给人家乱说些什么也不太好，是吧？你老家是哪儿的呀？我老家，我老家就在东林。哦。你要是说，我老家的事情吧，我一般也不愿意跟别人说。可是你们是办案的嘛，哈，就跟你们说一说。我舅啊，他原来不姓穆，他原来姓季。哪个季？就是纪律的纪。烂脚丝儿那个季。对，因为我舅跟我妈在很小的时候，我姥爷就去世了，我姥姥呢就改嫁了，就把我舅舅呢就过继给我家舅姥爷，知道了吧？是改嫁了，然后过继了就改姓了。哎，对，就改成穆了。哎，就这么来的啊！是，哎呀，其实我姥姥她也是个可怜人，她嫁给了一个姓范的人，也没给人家生下一男半女，后来死了呢，就跟我家亲姥爷就合葬在一块儿，就回了老家了。你老家在哪儿呢？他就在东林。在东林是具体什么地方？越具体越好。东林县城关镇，东井村。那你姥爷叫什么名字？他叫，季三坡。三哪个三？三，1、2、3、4的三。坡呢？坡上坡的坡。
土坡的坡。哎，土坡的坡。祭三坡。哎，祭三坡。嗯，知道了。哎，好，知道了。哎，刚查了，陈关镇确实有个东景村。啊？哎，溜了啊！哎呀，来去吧。你说咱这个事情闹的，成天的上山下坡的，这加起来有10万8千里了吧？人没走残，车都走残了。就是啊，你说我们绕啥呢？啊，先是碰顾家，啊，跑到了舒城，全国绕一圈，最后又到了怀县了。这回呢？说省厅比对的是啥？是西关村的木匠，怎么又出来个木匠呢？啊！哎呀，这回又跑到了曲县了。本以为这回终于是要云开日出了，结果呢，人家比对中的那一只木匠根本就不姓木，姓季。哎呀，我这过继过去的。你说这事儿闹的啊！我希望啊，东景村这一站是最后一站，要不然我真的绕得越来越糊涂，根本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已经。哎呀，你叨叨是个人了，吵死了，跟一坨苍蝇似的。这有什么呀？都临门一脚了。这不就是那个东景村？咱要找那个姓季的，啊，万一再查出他那真儿那个后人，是吧？再把那个人揪出来，不就完了吗？多简单个事儿，说说。老说临门一脚，临门一脚的，你都临门几脚了？你是临门无影脚，连个边儿都没有。长得那是吧你？呀，这你跟我来劲！杨队，救我！哎，大哥啊，前面这是东景村吗？是了。哎，是了。兜兜转转，6年了。离案发现场，9公里，
在哪儿啊？这儿，临门一脚了。射门！哎呀，跑慢点儿！哎，慢点儿！哎，大哥，大哥，村委会在哪儿？从这个巷子穿过去就是了。哦，行了。哎，等会儿，等会儿，咱不太对啊！听我说，咱家那段心夫妻的喜上眉梢是吧？对，咱得稳住，稳下来，把这气儿缓下来，就好像什么都没发生似的。你说的对吧？专业素质不能丢。哎呀，挤什么呀？别挤！大爷，我问一下啊，这个是村委会吗？是啊。主任在吗？好几天都不在了啊。那个，我问一下啊，你们村有没有一个姓季的？哎呀，我们村没有姓季的，你是不是记错了？不是你。大爷，我是来找我那亲戚。人说就是咱村的老人都应该知道，叫季三坡，说他那个死了以后，媳妇儿改嫁了，他那个娃过继给了舅舅，叫穆春光。穆春光啊，没听说过。我跟你说，我在这个村住了一辈子，今年都80多了。真没咋听说过。不会吧？那个他那个外甥女跟我说的，就在这村。那你就去找他嘛。要我说，谁跟你说的，你就去找谁嘛。大爷，咱这村里有姓季的没？不知道。季应该有啊，就绞丝儿的那个纪律的纪。不知道。嘿，嘿嘿嘿嘿，哎，大爷，我问你个事儿啊，咱村里有姓季的吗？哎呀，不知道。临门一脚了。哎，人说这有纪啊，就纪律的纪。哎，你没听说过吗？这纪没有。有人没？
接着查。挖地3次，全县姓纪的都给他找出来。喂，哎，秦总，我跟您汇报一下，那个清江打指纹的事儿进行的不太顺利，可能有点进行不下去了。都经历爆炸案了，还推不动啊？人之常情嘛，您在这儿跟不在这儿就不一样。再说，人就是这样，你要是看不到希望啊，不知道从哪儿下手，不知道结果是什么样的，他就没动力。你再说了，这工作量太大了，人手也不够啊。人手不够，想办法。那个街道干部、居委会、社区干部、工青副组织，啊，跟他们商量商量啊，想办法收拾工作。好了，秦总，那我就再跟他们商量商量吧。一定要多鼓励啊！这个时候没办法，咬牙也得上，而且还要加大力度。好嘞，秦总，明白了。您放心。你们看啊，你们每个人都自己试一下，然后回去之后，再教你们所里面的同志们啊。其实呢，这个事情啊，就是说简单也简单，但是你要是说它复杂呢，也是挺复杂的啊。但是最重要的就是我们采集上来的这个指纹一定要符合我们的标准啊。我给你们示范一下啊，这个是每个指头指纹。有一个关键就是按手指头的时候要左右转一下这个指腹，明白吧？然后这个4指呢，要摁实啊，大拇指的摁在这儿，啊，明白吧？啊，左手一样的，你们可以试一下，来吧，我来试一下。来吧，试一下。哎呀，龙所长，你要加油啊！好好发动一下你们身边的亲戚朋友，因为你们派出所和群众接触的多，像看守所呀，还有养老院这些都发动一下。看守所呀，现在都是些年轻的，30岁以下的比较多。这个案子都18年了，总不能11、12岁就犯案吧？这养老院也太离谱了吧？哎，那可不一定哦。你想，18年前30岁的话，现在已经48岁了。哦，也是啊，48岁去养老院确实有点年轻了些，但是看守所不一定。看守所有些犯案子的，尤其有一些职务犯罪，可能那个时候才30岁，到现在48，刚好是当科长、当处长的年纪。哎呀，真要是干出这样的事情，恐怕就没有机会当处长、当科长了。说得对。好，可以吗？可以。大家看一下啊，学会了没有？有什么问题可以现在问我。有没有问题？啊，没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没有啊，没有问题。都试一下，来，都过来。老龙，你回来了。哎，老张，哎，今天怎么回来这么早啊？今天我值夜班，早点回来吃个饭再过去。你手里拿的什么呀？啊，这个局里面啊，重新安排了，从明天开始下到街道去收集指纹信息。这个呢，就是收指纹的仪器。我们今天啊，还培训了一个下午呢。哎，你们那里安排好没有？我们那里早就打完了。哦，昨天刚下的命令啊，这一次省厅下了死命令了，不找到犯罪嫌疑人啊，绝不收兵。对。你们那儿有没有新来的犯人？哎，前天还真转来一个。哦，不过不是局里面的，是市纪委转过来的，是因为职务犯罪被查了，留在我们这里监管。哦，还真有这样的人啊！有啊，今天在局里面培训的时候还在说呢，这个看守所里面啊，就有可能有年龄大的人。哎呀，老张，你就帮我打一个吧，万一比中了呢？
就算比不中，也算做贡献了嘛。是，好吧。老左，我今天晚上就帮你打一个，顺便看一下那些新来的有没有没打的，都打一下。好的，谢谢。做饭，回去了啊。好。取一下您的指纹，按照上面的提示。好。按重一点啊。最新的一批啊。好，龙队。把那个名字登记好，不要搞错啊！你们抓紧时间比对，上传好就赶紧比对，好吧？有5万块钱奖金呢，给个人的。哎呀，这些上传录入都是很复杂的事情，没有时间去比对。不过无论哪个比对上都是好的，只要能把坏人抓住就好了。哎呀，是的嘛，你们这个太关键了，好好弄仔细点，千万别漏了啊！辛苦了啊！哎，你怎么来了？你不是在家带孩子吗？孩子吃过饭了，他爸爸回来了，就让他爸爸陪一下孩子。我跟你说啊，清江那边动作特别快，已经比对了几万组了，这刚刚又上传了一批。那你来了，我就先走了啊，你慢慢看啊。啊，好嘞。进。秦总，您找我？那个东林那边什么情况？不是说要继续在全县查姓纪的吗？啊，这么多天过去了，查到没有？他们正查着呢。要不这样，我一会儿直接联系陶位置，让他跟您视个频，直接给您汇报一下他们现在工作的进展，怎么样？行，你约个时间，叫那个曹阳和苏畅一块儿来，有什么问题、技术问题，他们直接回答。钱总好，大家好啊！啊，老陶。那我就开门见山了。你说吧。就是上一次啊，我们在这个东井村，没有查到这个记姓的人，所以后来回去了以后呢，我就在这个全县这个范围啊，查找这个记姓啊。包括这个烂脚丝儿的这个季，还有吉祥的吉，季节的季，就是拼音里头所有这个发记忆这个音啊，进行了排查摸底，全部被排除了。那会不会是后人提供的信息错了？穆春光的父亲他压根儿就不姓季，也不在东井村。这个呢，我们也有所怀疑。你听我说啊，就后来有了个这个发现，就说东井村它实际上是有4个坡组成的，其中有一个坡，你们猜叫什么？该不会是顾家坡吧？就是顾家坡。所以后来我想啊，就是这个顾万里是不是从顾家坡走出去的？要不然顾家的 DNA 怎么会对上呢？姓穆的这个穆春光啊，他说他的祖先是东井村人。我想呢，这两者之间有没有什么关系呢？这么一说，这条线索确实不可以轻易放弃。所以啊，再听我往后说，终于有了一个大的这个收获，就是无意间得到的一个，就是说，在1957年，
东景村呢，它实际上分成了2个村，东景上村和东景下村。分成2个村呢，这个当地老百姓呢，就管这个东景上村还叫东景村。一直约定俗成，到今天了，年轻人呢，很多人就不知道这个事情了。所以这里啊，我们就闹了一个岔子。每次呢，我带人去我们走访一下东景村吧，东景村，就他们就直接把我们带到这个东景上村，就把这个东景下村呢给漏了。哎呀，你再给想想，是不是有什么犄角旮旯没去到啊？应该有啊，应该有啊。这个我想想啊，你看东景村，哎呀，你们想找的是不是就是原来的那个东景村啊？啥叫原来东景村？还有2个东景村？啊，1957年的时候啊，这个东景村啊，就分了2个村，一个叫东景上村，一个叫东景下村。当时啊，在我们这片就是东景上村，老百姓都叫习惯了，都说是东景村啊，就都叫成东景村了。这样呢，我们赶紧呢就寻找这个东景下村的这个资料，最后呢无意中找到了这个1957年之前的老的这个村志。果然在这个东景村志里边就查到，在现在东景下村这个位置啊，存在一个道观。这个道观里有一个功德碑，在这功德碑上清楚的铭文刻着，就是存在绞丝旁这个祭姓，而且是个大姓。哎，祭祀学，是不是？乾隆24年，季永清捐，季永清。哎呀，还真有这个，你看这。季永江，啊，季永随，季，这不都季吗？我说什么？啊？就是咱村里有没有造册、登记什么影印的？啊，这个功德碑呢，之前有人踏碑了。啊，没关系，没关系，你给我找找，也许有踏好的，都拍下来。我想想在哪儿啊？就是这个龙，这个龙就是乾隆年间刻的，它这个，你看在这个脑本儿上啊，哈，明显颜色不一样，就是它是这个民国时候啊给补上去的。哎，不好意思啊，我这一说这个又开始上头了。没事儿，老头，你就按你节奏来啊。你刚才说这些过程啊都很重要，这个有时候破案的一些线索啊就藏到这些细节里面啊。你说的很细，你就按你的来。就是陶队，要没有你这股轴劲儿，也查不到这个纪姓，他就藏在东景下村。那个我讲这个重点的汇报了。后来呢，我们就走访了这个东景下村的很多地方。碰到一位老人呢，这老人快100岁了啊。他恰好认识这个穆春光的生父，叫季三坡，而且巧了，他家这个马槽子哈，就给马给牲口喂料的这个食槽子，就是季三坡家的。张大爷，还认得我吗？哎，咱们村有没有个姓季的呀？啊？你看着我的嘴说，咱们村有没有个姓季的呀？他们来找了。没有，没有。那个原来修村志的时候，那提供情况的人是谁了？就是他提供的呀，就属他最大了。你看他现在聋成什么了？当年那个将军
在这儿写村志的时候，我还见过他呢。他在这住了好多天。他就是我们村子从这里出去最大的官了。那他有这个联系方式吗？没有什么联系方式了，当时也没有电话。要不这样吧，你在这儿陪他一会儿，我去看看村里的会计，和他有没有书信来往。麻烦了啊！哎，没事没事啊。大爷，你这村里原来有姓季的吗？就那个烂脚丝儿季呀，有没？这个村儿没有姓季的。不是，原来他们说还是你说的呢。1880年说是咱这村上最大的姓了。最大的姓季，烂脚丝那个季呀！哎呦，看看这，啊，这个，你看着行吗？哎呀，就是村里这个长兴观道士念经的那个道士，长兴观的石头碑上说刻着呢。有这个季这姓啊？这村没有姓季的。不是，这还是你说的了，大爷。修村志，说是都是您老给提供的季呀。你回来修村志，你出去当兵多少年了？那个房子背后有一块玉米地，山下有一个窝棚，这个窝棚后边有一个坟。10几岁吧，我和我爸一起犁地。我爸说：“看见这边这个坟了吧？这就是咱村季家三坡的坟。”你说谁的坟？谁的坟？季家三坡的坟。你看，这不就季吗？你这刚说这不就季三坡吗？这不就季家呀？怎么说没有呢？我是吧？季三坡是吧？季三坡季三坡，季三坡，这不就对了吗？你接着说，大爷，接着说。那个山坡下面，原来坟头早先就在那儿，季家没人后人，孩子都给舅舅了。60几年吧，季家三坡的媳妇还来过我们村。他指着我们家的马槽说：“这个马槽是我们家的。”大爷，那个，你说这媳妇儿是那个改嫁了吧？对呀，2个男娃和1个女娃，都没带走，都跟了他舅，姓了穆了。大爷，你说这个娃就跟他舅，是不是有个叫穆春光的？穆春光啊！对呀，对呀，你看看，是有一个叫什么春光的。是，所以后来他是怎的合葬了吗？是，听说是合葬了。哎呀，照我说，那老爷子脑子是乱的，你还真信他呀？那么大岁数能记得啥呀？还说你是当兵的，那不胡说吗？这是。我觉得也是。哎呀，那么大年纪了，他就是顺着你说的，你还真当真了，真是。那是个
我帮。嗯。哎。老陶啊，你现在做的事儿很像是考古啊，就很像历史学家做的事儿，但是你是为了破案啊，刑警就应该这么当啊。他们都说我是走火入魔了，没有，别听他们的。你们也确实太不容易了，从一片森林里找一个草籽，这个草籽呢，正常人都会觉得它是肉眼可见的。但实际筛查起来，它却是隐秘连接的。反正呢，我今天啊是对这个基因排查、DNA 啊这个是服了。你看咱这个一条线，5公里范围，这就是一个面。线和面，它这个耗费的人力、精力、物力、财力。那不是一个数量级的。对，我觉得如果可能的话，要尽可能采取线和面的结合。这就好比是新和旧的结合，不可以再拖了。老陶，你做得很好，做得不错，但是问题没解决啊。要解决问题，就必须下决心全面排查。哦，这样，刘林，你们去把东井上村、东井下村所有适龄男性全部排查一遍。我对上了，比中了，比中了，我比中了。秦总比中了，清江两岸这指纹比中了，啊，我简单跟您汇报一下情况啊。这个是竹城市南文分局的技术中心，一个叫杨小杰的技术辅警给比中的，啊，这犯罪嫌疑人跟咱们想的一样，就是清江本地的，对，那指纹是绛台县看守所送过来的，纪委专案送过来监管的案子，这人是个干部，因为职务犯罪，前天晚上刚送过来。比中了，袁婷，比中了。比中了，啥比中了？清江两岸指纹比中了，真的？就是当地的一个技术辅警叫杨小杰比中的。哦，这小子就是清江的，现在在那个绛台县看守所里面打的指纹，纪委专案组放那儿监管的，前几天刚刚送过去。哦，好，太棒了，好吧？好啊，我这就过去。什么时候走啊？我明天上午啊。哦，明天上午。这小子是一个职务犯罪的干部，18年了，很多证据全没了。估计不太好对付，我得多带几个人过去啊！我真想和你一起去。袁婷，那我给你订票啊。别说风就是雨的，我得在后方坐镇。你去了之后，需要任何资源，我来给你协调。好，你不去别后悔啊。杨队啊，对了，说什么？杨队，比中了，真的比中了。那个人就是清江的，原先当了干部，他犯了事情啊，前几天刚被监管，比中了，那个人抓到了。
谁都比中了，谁都比中了，啊！18年了。18年了。哎，秦总，这案子可算拿下来了，真不容易。是啊，恭喜你们，终于见天日了，你们辛苦了。我们不辛苦，你要说辛苦的话，那肯定是清江这些同志们最辛苦。18年了，压在他们心上这块石头18年，终于要搬下来了。是。啊，下面还有艰难的一步，就是怎么审。这小子是干部，本来是职务犯罪接受审查的，突然给刑拘了，肯定要反抗的。如果可以的话，可以请检察院的同志提前介入，好好商量商量，看怎么拿下他。好。还有那个技术辅警杨小杰在吗？我去清江之前，能不能先见见他？没问题啊，我马上安排。好。秦总，哎，杨小杰来了。哎呦，杨小杰，这是我们秦总。啊，秦总。秦总，听说你比中了清江的指纹，特意要见见你。辛苦了。谢谢你，谢谢领导。恭喜你，我也要谢谢你。我不辛苦，这都是我应该做的。啊，我们那些采集指纹的同志们也很辛苦，啊，你们也很辛苦。你快坐，快坐，快坐！来，坐。来，你看，咱们基层的同志多质朴啊，多本分。小杰，你多大了？31了。哦，那干这个工作多少年了？8年了，大学一毕业就考到了技术中心。哎，秦总，我们了解了一下，杨小杰平时工作非常认真，而且对指纹比对很有研究。哎，杨小杰，咱们中昌省厅已经研究过了，准备奖励你5万块钱，等这案子结了之后，专门搞个仪式。也是希望你能再接再厉，继续努力工作。这个不行，领导，功劳是集体的，是大家一起努力创造的，不是我一个人的。这个钱我不能要。这个奖励就是你个人的，集体还有集体的说法。对，小杰啊，你知不知道你做了一件有多了不起的事情啊？领导，这也到饭点了，你晚上没安排事儿吧？我能不能请你吃个饭啊？杨小杰，你看你这面子，你知道清江爆炸案破了之后，园林州的领导那排着队的想请秦总吃饭，秦总愣没去。秦总今天亲自请你吃饭，你说你这面子大不大？他就应该有这么大面子。走，啊，现在就去走。领导，谢谢你的鼓励，但是饭是真的不能吃，我还要赶着去接我女儿，她幼儿园大班。这段时间我总是忙着加班，没有时间管她，扔给老师，老师都有点不高兴了。你看，这还请不成了，那这样行吗？我派人把孩子接过来，然后一块儿吃，行不行？哎不，哎对，哎杨小杰，哪个幼儿园我就给你把孩子接过来。不行，我今天实在是不好意思了，这个饭能不能就不吃了？我是真的要去接我女儿，我想陪我女儿。我女儿才这么高，你说也不适合来这种场合吗？哎，好，是不是领导？好，不吃了，不吃饭。接孩子，接女儿，现在就去接，好吧？谢谢领导，谢谢。慢点啊，杨小姐。哎，谢谢啊。不用。太不容易了，你看，多朴实。哎呀，
爷爷，来，爸爸，轮子，乖乖，妈妈，乖乖，妈妈。妈妈，你今天怎么这么好，按时来接我？妈妈按时来接你，你高不高兴啊？高兴。妈妈答应过你的事情，就一定会做的，你知道吗？妈妈做了件大事，妈妈抓到一个大坏蛋。妈妈，你真厉害，我爱你，妈妈。干什么？为什么给我带铐子？你们要干什么呀？为什么把我带到这儿来？你们又不是纪委的人。闭嘴！少讲废话，问你什么说什么。姓名、年龄、职业。杜坤，48岁，职务是清江市棚户区改造办副主任。我们是清江市公安局的，知道为什么找你吗？问你话呢。我怎么知道你们要干什么吗？1998年10月17号，你在什么地方？1998年12月1号，你又在什么地方？98年的事情，谁还能记得住吗？这是要干什么？是什么？你要问我们吗？啊？杜坤，1998年10月17号，你在录像厅干了什么？还有，1998年12月1号，你在邱行长家干了什么？你心里都不清楚吗？杜坤，你涉嫌1998年10月17号和1998年12月1号2起杀人案。我们现在依法对你实行刑事拘留。你们这就是污蔑，是诽谤。我也是懂法的人，不要拿个手印就往我头上扣帽子。是，我是收了钱，贪了钱，但是我没有杀人。我要见律师，我要告你们。你们也不去打听一下，我大小也是一个正科级干部嘛，什么样的场面我没见过？简简单单几句话就想往我身上倒脏水，这怎么可能啊？你们这就是诽谤，是人格侮辱。我要见律师，我要见你们领导。真是块滚刀肉，到现在还在那摆官架子呢。秦总，嘴巴硬得很，死都不认。目前我们掌握的，也就是他在1201案中留下的指纹。但现在他这个状态不可能承认。犯罪同伙是谁？他抢的枪在哪儿？谁持的刀？谁开的枪？这些问题不解决，那我们就会很被动。没错，我们现在手上掌握的证据确实不够。你这么审没有用，先放他几天。
做一下外围的一些搜查和调查。关键是他家，看能不能查到枪的线索。好的。方局长，大队，我们先上去啊。哦。方局，哎，老陶，老陶，新疆那个案子指纹比中了，这快啊！那咱们这个案子也得开始抓紧了啊。是，方局，好。哎，方局长，我正找您呢。刘处，刘处，听说清江的案子比中了。是啊，比中了，刚从清江过来呢。真好啊，真好。是，那边也是不容易。哎，咱们这边进展的怎么样了？严军严主任领着人，已经3天3夜没合眼了。省厅的同志也都跟着忙，跟现场的、检测的，那物证中心又派来了5名专家，还调来了测试盒。硬件条件可是够了，进度也不是跟不上，就是检测量太大了。还是要沉得住气，不差这一时半会儿的。啊，是啊，别着急，老头，没问题。好，行了，咱们赶紧分头忙吧。啊，走吧。哦。哎，结果出来了没有？哎，方局长，稍等一下，马上出结果。方局长，比中了，比中了啊！不是1个人，是4个人，就在东林东井下村一个姓王的家里头，他家有4个人的 DNA 信息，跟咱们东林案发现场的 DNA 有关联，这就说明什么？犯罪嫌疑人就在这4个人里头。哎，你说你看什么？你能看懂？好歹搞这么些年 DNA， 一眼就看明白了。你看把你能的，你还成 DNA 专家了呢？啊，你不要感兴趣了，你开个工作室，寻个亲打个拐，你啥都能干嘛？有这考虑？你考虑什么嘛？回去开会，想办法怎么找人。是，走。行啊。哎呦，老王都在呢。哎，主任，你来了啊？有事？咱们村里不是交电费呢吗？咱们的分表和总表老是对不上数，查一下，看看你家的电表有没有问题。电表？对。主任，咱可从来不干那事儿。这电都是从这儿直接接进来的。不是，我们都没动过。不是，咱们各家都要查一下嘛。啊，你查吧。
玩你的吧，我就看看你家的表。哥，啊，没事，玩你的吧。哎，查完了，没事。咱们走吧。老王，你先忙着啊。慢走啊，主任。啊，行了，赶紧忙吧。确认了，王海家人都在呢。怎么办，督察？不要急，就说检查身体的。严主任，4个人都在这儿了。走，现在就做。好。大哥，这么晚了，来吃点东西吧。吃点东西，来。不要着急，检查结果可能还得等一会儿啊。哎，你们家里几口人啊？哎呀，你们家以前是村里老住户吧？家从哪儿来的？我头疼，神经疼。头疼？是不是刚才坐车坐的？哎，不要着急啊！哎，你吃点东西，在这儿多休息一会儿。成功了，就是他，就是他。结果出来了，就是王海。出来了。王海。出来了，王海，是王海，是王海，王海，王海。哎，我头疼，我受不了了，我头疼。行了，不要叫了。知道为啥铐你吗？从下午到这儿，10来个小时，你一直喊头疼。为啥带你到这儿？
一句没有问。说吧，知道为啥抓你吗？2010年4月18号，你在啥地方？老西沟那3个女娃娃，是不是你弄死的？是我干的，那3个女孩都是我干的。我早就知道有这么一天，我不敢问你们为什么叫我到这儿来。你们早上在我家查电表的时候，我就知道了。秦总，东林的案子破了，就是东井下村的一个村民王海，他已经招供了。好，好，好好审，好好办。我没有上过什么学，初中毕业以后，我一直在家里边待着。我爸我妈嫌我干啥啥不成，我就出去打工，干不了1个月就不想干了。那几天我正在闲逛，我就在西沟山坡上睡了一觉。中午的时候，过来3个女孩就把我吵醒了，我就拿仿真枪逼他们到坡上去。后来这3个女孩要跑，我就那天晚上我就跑到东林县城，在一个建筑工地上睡了一晚上。第2天我就回到家里边，我妈、我姐还有我姐夫都在，我就把事情的经过告诉他们。我姐夫说是这事情太大了，肯定躲不过去了，就叫我投案去。我不甘心，我就给我爸打电话，我爸回来训我妈，说是这么大事情怎么能让女婿知道呢？我爸就叫我姐夫走了。后来我爸给我拿几百块钱，叫我到岭州去。我在岭州待了1年多，1年多以后才回来。我知道错，我养了一个不成才的儿子，他犯了错，我怎么能亲自送他去死？亲亲相依，人之常情。亲亲相隐，你这个时候相信你儿子了？你有没有想想那3个娃娃的父母？那3个孩子那么小，你这个时候给我讲感情，说亲情，说亲亲相隐，我跟你说，你们家都犯了包庇罪，你给我老实交代。我认罪，我服法，我认。
这案子这回是真破了，我感觉这心里还空落落的呢。你说咱们走了几千里路了啊，这最后1公里咋都走不通了？人家秦总一来，一下就把这个纸给捅破了啊！哥仨在这儿呢，啊，找你们半天。太尉，哎，走走走，跟你们说个好消息啊！这次这个一南攻坚的案子，咱们东岭是第1个破案的啊，祝贺！不是清江吗？清江那个案子，嫌疑人是抓着了，但是他没招供啊。咱们这边不是直接破案了吗？王海是直接招供了，所以咱们是第1个破案的。老唐，好样的，啊，好样的！行了，今天踏踏实实睡个好觉，好好休息。我赶紧把我那点活忙完，走了。在吹，就在此刻，谁寻找那一束光？拼凑着月色斑驳，啊，黑和白雨起落，四季的树叶从右翻到左，啊，明和暗模糊交错。案子终于破了，我也越来越明白。可能我干不了刑警了，一线刑警啊，应该是干脆、敏锐的，而我现在满脑子都是 DNA， 还有那些碑刻、村志、家谱，甚至是那个马槽，这些关于人、关于历史的碎片，像一条线引领着我，同时也拴住了我。我不知道未来我该去哪儿，那就走吧。也许走着走着就有答案了。望头了到了起就退，该退苍呀个。到这个带，要害怕老天爷也害怕。小这个蛋。这么久了，住在这里很舒服，是不是？啊，有吃有喝的。人不是我杀的，我什么都没做了。你杀死了那么多年轻的女孩，用那么残忍的方式，你怎么都下得了手啊？啊？你不觉得你自己太残暴了吗？啊？我知道你心里在想什么。你以为啊，只要你不张嘴，我们就拿你没办法，是不是？你的人生经验，跟你有限的这个犯罪知识，你对我们警察的认识，还有你看过的那些电影、电视剧，都给你了一个误区，让你以为啊，这个犯罪杀人都得是啊被现场抓住才会认，所以你以为你跑了就没事了。就算让我们警察再次抓住，只要你打死不承认，我们就动不了你，是吧？嗯？来，我跟你说，该给你看的证据呢，都给你看过了，指纹对上了，你使用的手机号码，你出现在案发现场的证据，甚至你老家我们都去过了，啊？
在你家里搜出你的衣服，上面有被害人的血迹。你不认，我们照样可以起诉你。法官会根据证据链，照样判你。不说是吧？行，来，我给你看样东西。我们去你老家的时候，见到你的父亲，跟你姐姐，他们知道了你的事情，很难过。本来呢，我们想带他们过来，跟你见个面，他们拒绝了。他从17岁的时候就离家出走了，到外面去了，和老乡一起到竹城去打工。听说是在工地做事情，刚开始啊还偶尔回来一次，后来4、5年都不回来。那一年秋天他跑回来过，在家住了10几天，就又走了。我也就再没有见过他。你们说他在外面干坏事，还杀了人，我也不知道，也不想知道。不要放了！我这个儿子，不要放了！是白养了。我说不要放了，不要放了！放下一段。他们不想知道我的事，我也不想知道他们的事。他们不想见我，我也不想见他们。我弟弟是很老实的，小的时候上学读书，每天都要走很远的路，家里穷，很多时候都吃不上饭。他鞋子坏了，不肯去上学，爸爸就总是打他。关掉，关掉，关掉！我不要看了，关掉！你不想看可以，但是有句话我要说给你听。我们离开你家的时候呢，车子已经开出很远了。你大姐跑着追上来，她让我们给你带2件换洗的衣裳。她卖了1头猪，给你买了衣服，又找人借了1000块钱。她其实过得并不好，你姐夫老是动不动就打她。但是我能感觉到，他很想来看你，但是怕花钱，想把路费省下来，让我们给你。看到没？你那么穷凶极恶，那么罪不可恕，总有人记得你，总有人把你当人看。你一个字都不说，你对得起谁啊？啊！衣服你可以收啊，钱我们也会帮你存到卡上，不收了。等等，可不可以给我1碗米粉吃，多放点辣椒
和牛肉存在我那个钱里。我讲，人是我杀的，3个都是我杀的。好，说一下过程。我想问一句啊，我会不会死啊？你觉得呢？反正他们3个已经死了，我可以去工地打工，把钱寄给他们的家人。反正他们3个已经死了，我可以去工地打工，把钱寄给他们的家人。这个样子，我可不可以不死？你是真是不懂法呀？啊，都这个时候了，你还在讨价还价呀？可是你刚才说了，即使我不说，法官照样可以判我，那为什么还要我说？我这样跟你说啊，让你说是给你机会。如果你从内心深处真心的认了罪、服了法，向社会、向受害人家属表达了歉意和忏悔，在最后的时刻就能证明啊，你还是个人，还有起码的良知和人性。如果你坚持不说，那只能说明你起码的良知和人性都没了。那你做人跟死了就没有区别。我讲，杜宽，考虑怎么样了？打算什么时候说？讲什么呀？说齐焕生，说什么？我不认识，真不知道。那你1997年是不是开我歌舞厅？是。你的歌舞厅就在齐焕生的管辖区，你再说不认识他？不认识。不要跟我鸭子死了嘴巴硬。你跟齐焕生是同年上的8中。再问你一遍，认不认识他？就算是同一届，8中那么多学生，我为什么就一定能认识他？你告诉我嘛。那讲一下邱行长，认识他吗？认识。怎么认识的？98年的时候，我在开冰淇淋厂。那年那个气候特别的反常，一个夏天都在下雨，气温低，冷饮都卖不出去，我就着急嘛，生意特别差，实在是干不下去了，我就去找他，想弄点贷款。在哪里？在他家里。和谁？我自己。哪一天？谁可以作证？那么久了，谁还能记住啊？一共去了几次？1次。1次就进人家卧室，啊？他喊我帮他搬东西，我就帮着搬了。头一次进人家
人家就喊你搬东西。我说的都是真的。你们要是不相信，我也没有办法。你们可以去查嘛。如果查出来我是在胡说，我就认。我也是当领导的人，从开发区的城管局局长，到现在的棚户区改造办副主任，这些都是我这么多年辛辛苦苦干出来的。我的意思是说，我是有水平的人。如果你们真的查到了，有证据，我服气啊，我认。但是如果你们像现在这样诬陷我绝对是不干。你刚有声先停。他这个人呢，当过干部，很会打官腔，还懂得点法，确实不太好对付。这个他也不慌，就在那里编，还都能圆得上。这就是一块滚刀肉，以为我们拿他没办法，那胡编，希望能把咱们糊弄过去。咱们得请个外援，喂，秦爸。秦总。怎么样？你们那个新策掌握的怎么样了？应该可以吧？那你们能不能来清江一趟啊？现在清江那个抢劫银行行长那案子，指纹对上了，你们能不能过来帮个忙？行，您稍等一下啊，我得请示一下我们高队，他就在我边上。高队，秦总问咱能不能去清江的案子。秦总啊。哎，秦总你好，我是高小英。哦，让我们去清江是吧？好，正好我们刚下案子，正总结呢。大概晚饭前倒应该是没有问题的。我们3个人，都是女的，带2套设备啊，得搭车接了。好嘞，再见，晚上见。好。这就挂了，咱还没问案情呢，那咱怎么准备啊？问什么啊？秦总的案子都是大案要案，清江那个案子，做警察的谁不知道？哎，行了，你俩赶紧收拾，带2套设备啊！能上秦总的案子，可是咱莫大的荣幸哦。你们好好准备，千万别掉链子啊！放心，高队一定完成任务。行，我去跟支队长汇报一下。不认识，不要跟我鸭子死了嘴巴硬。你跟齐焕生是同年上的8中，再问你一遍，认不认识他？就算是同一届，8中那么多学生，我为什么就一定能认识他？秦爸，秦队，秦总，坐。哎呀，来了，我们特别期待你们来啊！现在我们要仰仗你们啊！这是我们应该做的。案发地址在哪儿？我们方便过去看吗？可以，但是还是先看一下材料吧。咱们这个材料很详细的。主要是想看一下指纹的位置在哪儿。指纹的位置啊，材料上都有。我们这个材料啊非常详细啊，上下左右、东西南北，都在这里，精确到这个毫米，秦总都看过。先去现场看一下吧，这些回头看也不晚。听专家的。好的。还有这个人在什么地方上班，他工作的地方我们也需要去看一下，还有他家，还有所长跟行长被杀害的地方，就是所有有关的地方，我们都需要去看一下。好的，但是所长被害的这个地方拆掉了，那我们也需要去看一下，了解一下情况。听专家的，他想去哪儿看就去哪儿看。好的。
秦总，我得跟您汇报一下，我们去看完现场之后回来是需要针对性的编题。好啊。那秦总，我们这次测试的重点是？重点是枪。明白。好。哦，还有一件事儿，就是他本人同意接受测试吗？我们需要他本人签署的同意书。同意哦，不但他同意，他请的律师也同意了。这个杜坤是个滚刀肉，他是怎么答应同意新测的？秦总，是这样的，我们之前已经对他进行了测前谈话，我们也设置了一些与事实有关或者无关的问题，对他进行测试，这些他都是清楚的。那新测这个手段，它就是探测个人的生理和心理反应，那反映出来的数据都是非常客观的。那犯了罪的人要面对新测，他就会担心，会抗拒。那无辜的人面对新测，大可放心，因为他不会测出任何的异常。那杜坤他会接受测试，无非就是想极力证明自己的清白。这种人通常就比较自信，或者说他懂得一些关于心理学方面的知识，觉得自己有能力有办法来对抗。他应该是有准备的。那你觉得海平能拿下来？这个现在不好说。海平他有一定的经验，但是这个人不好对付。你好，我是新测员叶海平，这位是姚杰。你们好。很高兴你积极配合我们的工作。你手有些凉啊，是紧张吗？不紧张。我这有个暖宝宝，你把它撕开，暖暖手。不用紧张。谢谢你。给你站起来，双手打开。海平这么做有两个用途，上仪器，他这个手太凉会影响测试结果，也非常的还有就是他这么做它不会对你能的够缓解嫌疑人的抵抗情绪。过一会儿测试的时候，回答我的问题，你只需要回答是、不是或者不知道就可以，不用做过多的解释或者回答。知道了。好了。那我们可以开始了吗？可以。你是不是杜坤？是。你是不是去过邱行长家的卧室？是。你知不知道邱行长家卧室的抽屉里有什么东西？不知道。是证书吗？不知道。是存折吗？不知道。是珠宝吗？不知道。是黄金吗？不知道。是纪念币？不知道。是现金？不知道。你是汉族人吗？是。你是杜坤吗？是。你知不知道杀害邱行长的凶器是什么？不知道。是绳子吗？不知道。是菜刀吗？不知道。是砖头吗？不知道。是匕首吗？不知道。是铁锤吗？不知道。是手枪吗？不知道。你是汉族人吗？是。这一组题作废，我们重新再来一遍。为什么？因为我在问你是不是铁锤的时候，你用脚抠地了，这是不允许的。在你回答问题的时候，你要做好。他刚才脚抠地的那个小动作，说明他在不然试图数据出来不准确，对你也没有好处，是不是？
等一下，可不可以喝杯水啊？可以。但是有一点我要跟你说明一下，我们测试程序呢是要一套题问3轮，现在我们已经问了2轮了。如果你现在选择中途休息，那我们就要从头再来。你也可以忍耐一下，我们尽早结束，或者是你想休息的话，那我们就从头再来。那就继续吧。你是杜坤吗？是。你知不知道杀害邱行长的凶器是什么？不知道。是绳子吗？不知道。是菜刀吗？不知道。是砖头吗？他不敢了。不知道。是匕首吗？他不敢再动。不知道。是铁锤吗？不知道。是手枪吗？不知道。你是不是在看守所里？是。你是杜坤吗？是。你知不知道作案用的手枪现在在哪里？不知道。在家里？不知道。在办公室里？不知道。在山上？不知道。在水里？不知道。你是不是在看守所里？不知道。啊，不是。看一下吧，我相信你能看懂。你是叫杜坤吗？是。邱行长家卧室的抽屉里放了什么？不知道。是纪念币吗？不知道。杀害邱行长的凶器是什么？不知道。是手枪吗？不知道。手枪现在在哪里？不知道。在水里吗？不知道。重复我上一个问题。手枪是不是在山里面？啊，不对，手枪是不是在水里面？对，手枪是不是在水里？对。你别问，不辞了，是我干的，是我杀的，是我跟庞德平干的，我们一共杀了5个人，那把手枪一直就在我身上带着，后来藏到仓库里面去了。再后来，就被我丢在旧手枪里面了。测试结束。大平，很好，真好，真的刮目相看，啊！你们就是这么把犯罪嫌疑人一步步逼到死角的。这个还不算最激烈的，还有比这更激烈的。
我们这俩小姑娘可厉害了，海平编题一绝。姚姐，你别小看她，她会通过仪器捕捉到嫌疑人的每一个细节，再把它记录下来。哎，我刚才看半天啊，你别说他，我听着都迷糊，但是我还是没明白，你们是怎么让他撂了呢？最后，对啊，哎，我觉得啊，和我们平时的询问差不多，但是就是比我们问的细，还有就是这个，哎呀，讲不清楚。其实上测试本身就是给对方添加心理压力的。你刚才把那个测试结果打出来，给他就是想进一步的给他施加压力，是吗？对，因为我把测试结果给他看，他就能看到每一句话的峰值变化，所以就知道了他哪一句话在撒谎。其实我们第3轮的问题问完的时候，测试也算结束了。只是海平我贪功了。很好，很好。哎，有没有这种可能啊？就是说这个人他心理素质很好，他能对抗这个东西，有没有可能？他心理素质就挺强的，但是没有用的，人不可能对抗本能的。就好像我跟你说，你别眨眼。我没眨呀，没眨呀。坚持住啊，坚持住！你看，你可以坚持一会儿，但不能坚持更长时间了。所以，生理反应这个东西特别有意思。如果你抵抗了，等到你防线垮掉的时候，它就会加倍反馈的。明白。对，其实传统审讯肯定也能拿下来，只是我们这个测试快。领教了，领教了，很好。亚秋，赶紧审，然后把他刚才提到那个庞德平控制起来，快。好。我是靖江人，初中毕业就在汽车公司当司机，后来就下海做生意，开过录像厅、歌舞厅，生意勉强维持。后来歌舞厅着了一场大火，我辛苦5、6年挣的钱全都烧光了。再后来我找人借钱，又开了一家冰淇淋加工厂。那一年我们这里气温太低了，冰淇淋卖不出去，就倒闭了，欠了一屁股债，还还不上钱。我就开始动歪脑筋，想搞点钱。我就找到从小跟我一起长大的庞德平，他也没有钱，我们2个一拍即合，说好了一起干。我们想去搞钱，得先抢把枪，然后去抢银行的运钞车。为什么盯上齐焕生？我初中就知道他，他当了所长以后，在街上见到过几回。他那个枪一直都是带在身上的，我们跟了他一段时间，直到他晚上10点到11点之间下班回家，我们就计划在这个时间段下手。但是齐副所长很强壮，我们怕不好搞，就找了一个废弃的民房，提前演练，计划路线，锻炼身体，还买了作案的刀和哑铃，还有手套。不要吹了，走。本来我们想着抢到枪后就去抢银行的运钞车，但是齐副所长出事以后，
清江破案抓得太严，银行跟信用税这些地方都加强了警戒，抢运钞车难度太大了，所以我们又把目标转移到金店，但最后还是考虑也是困难太大。怎么盯上邱行长呢？有一天，我在银行门口看见他开着车，穿得很气派。我就想，他们家肯定很有钱，就想从他们家搞钱。你到底认不认识邱行长？我认得他，他不认得我。清江很多人都认得他，他是大学生，年纪轻轻就当了行长，特别的威风。我开歌舞厅那个地方，离他上班的地方也不远。有段时间，他们银行盖大楼，就在我店面附近办公。他每天进出都特别的气派，好多人围着他要贷款。那你找他贷款和帮你老婆找工作的情况呢？假的。邱行长家里的情况，你是怎么知道的？我们跟踪了他几回，发现他们每天下班回家都比较晚，但是每天中午回家吃饭。他们家有2道防盗门，家里面的人一回家就把门锁上，所以我们就选择了中午他家孩子离开家去上学的时候动手。爸妈，你们别伤害我孩子，不要伤害我女儿。老实点，你们有什么？老实点，你们随便拿。你们怎么回事啊？为什么打孩子呀？啊！过来！杀完人之后，我们在行长家只找到2000多块钱的现金和一些纪念币。走之前，我们就想着把现场炸了算了。我就把他们家的煤气罐切开管子，搬到客厅，又把电饭煲端出来，把他们家的酒洒在被子上。等到要走的时候，我是越想越生气，杀了4个人，才抢到这么点钱。从行长家跑了以后，我们就把枪和东西都藏在仓库里面。那天穿的衣服也少了。庞德平2次杀人都是穿的同一双鞋子，鞋子沾了血，我就买了一双新鞋子给他。后来我们就各干各的，各过各的日子。2001年我就把枪扔到清水江里面。后面的事情，你详细讲一下。你是怎么当上官的？案子太大，警察天天查。我知道我犯的是死罪，心里面很害怕，特别的怕，所以我就在家里面躲了1年多。后来托亲戚找关系，到经济开发区去当司机。再后来，
慢的跟领导关系搞好了，我就当上了开发区城管局的局长。前2年市里面搞棚户改造，上头又把我调过去当改造办副主任。你跟我们说一下，这一次抓到你，服不服气？为什么前面那么久你不肯招？服气是服气，前面我不讲，是觉得自己已经当了领导了吗？何况案子都过去18年了，我自己都忘了，不想承认，也不愿意面对。不过现在我想通了，只要是犯了案，不管过了多久，不管你跑多远，始终还是会找回来的。带过去，是这里吗？好好辨认一下。我就是站在这里，把枪丢下去的，应该就是那个位置。弹匣和子弹呢？弹匣被我卸了，一起丢下去的，没有子弹。我在前面那个乡镇上过班，5年前这里不是这个样子。带走，带走，带走。秦总，我们商量一下怎么找枪吧。这个地方我了解了一下，那边啊是个谷地，叫状元堤，那边还有个村口。这边这个桥以前没有，是后来才修建的。这条江就是青树江，水深呢大概是5米。先前政府为了修河道，就把河水放干了，挖走了一些泥沙。现在就是不确定，当时挖沙的时候会不会把枪也挖走了。再难也要把枪找到，光是指纹和口供不行，证据链缺失，枪才是最关键的物证。虽然说弹匣给卸了，就剩那枪把子，枪把子有点分量，你这水流不可能给冲走，冲肯定冲不走。对的嘛。下决心吧，爸。我的妈哟，这得用好多人，花好多钱哦。你看啊，先要把上游截断，水抽干，要干半个月吧。人数的话，至少500人，就是1000人也得干。干！走，我们去找武装部、预备役、民兵，全部上。还可以嘛，水也没有想象的那么深，刚到膝盖。就是的。可以可以。
杨兄，秦总，这不行啊！我们几百个人干了好几天了，拉网式排查，一个一个的找，就是找不到啊！行，我想办法。好，接着干啊！继续。秦总给我们想办法，干啊！任听，我在清江呢，这边找枪呢，啊，找1个多星期了，这水都放干了，不好找啊。我想，看来得用这个专用仪器了，就那种金属探测器啊，要不然这样不行啊。这时间长了人也受不了啊，啊，一直下雨这些天，那水库也存不了那么多水啊。所以我想联络一下这个省军区的人，你看行不行？我听说他们有一个刚出完任务回来的一个工兵营，他有这种专用设备。可以，我跟他们政委打个招呼，你过一会儿直接和他们联络。好，谢谢袁听。秦总，王营长，这个雨下得太大了，天气预报讲这10几天还要下雨。青树江上游水电站水坝满了要放水，最晚能撑到今天中午12点，要不然就垮坝了。放水要经过咱们的捞枪地点，弄不好就把手枪冲跑了。我从昨天开始就跟他们一直在吵，州里面也在出面协调，就是我们这边能不能快一点？实在是不行喽！已经拼命在干了，一天10多个小时呢。你看能不能这样啊？你让上游的算一下，如果非要放水的话，放到这儿需要多少时间？这样我们抓紧干。实在不行的话，就下网，网眼弄得细一点啊。等水过去之后，我们接着捞。你帮我算一下，从那边放水到这边要多长时间？啊，只有1个小时。喂，同志们，你们再抓点紧！12点钟，上游水电站要放水，我们能不能在水到之前把枪找到，好不好？干活，抓紧时间！抓紧时间！我找到手枪了！我找到了！看一下，收手了，看不到枪了。你傻不傻呀？你就不知道怎么石头磨一下呀？磨一下。
脚步走过山与河，他走过泥泞沼泽，让一切故事从头说。是沉默，谁留下那一束光？友谊在无边夜色，风在吹，就在此刻，谁寻找那一束光，拼凑着月色斑驳。同志们，今天我们举行一个简单的仪式。我们分局呢，技术辅警杨小杰同志，比中了清江两岸犯罪嫌疑人的指纹，为案件的侦破做出了重大的贡献。现在我宣布，奖励杨小杰同志5万元人民币，以资鼓励。希望大家都要向杨小杰同志学习啊！秦总，您找我？你梁城那边怎么样啊？检测开始做了没有？哦，还没呢。不过已经让物证中心督导他们，将这些年来采集到的样本做 DNA 对比。那检材怎么还没送过来呢？我听说是这样啊，梁城那边呢想自己做，他们也有这个能力。不管谁做，得抓紧做呀。你给梁城打个电话，让他们抓紧。经费由厅里出。哎，好，我现在就去。罗大姐，我们今天做了多少了？400多份吧。这是今天最后一批了，咱们辛苦一点，争取把它做了吧。我没有问题。罗大姐，罗大姐，比中了，出来了，确定了，朱局，这个长姓家族的这几个人可以划到范围里面。赶紧布置下去，找人，明天全市动员，尽快把这些人给我找到。一个一个的查。喂？什么？脑出血？怎么样了？还在手术。怎么回事嘛？前2天不是还好好的吗？医生说以前就有些基础病，这个病发病急，很难预防。有点啥？你好，你是叫常兴荣吧？怎么了？我们是派出所的。
现在做那个人口普查，我们要办2代身份证，需要采集指纹，麻烦你给咱打个样。来，你看，你就从这儿摁到这儿，然后这个样子摁一下。这个办这个2代身份证还要做这些东西的吗？大家都得做，我们也得做呢。啊，你们也做呀？嗯。哎呀，你们但凡要是做的话，看起来是非做不成了。谢谢啊。这儿。对，就这样。滚一下啊。对，来，还有这个。真是麻烦。来，给你，谢谢啊。可以了啊。可以了，谢谢。啊，我们走了啊。慢走啊。谢谢。停车！我感觉就是他。你看一眼就能认得出来？上级发下来的指纹我天天看，特征我都背下来了。你把人盯紧了，不要让这个人跑了。好。我取了常兴荣的指纹，是那个常小兵的叔叔，我感觉像，家里赶紧对一下。宋队，对上了，就是常兴荣，关河县人，在凉城开小卖部。出来！听到没有？别动！跳起来！起来！终于见面了。你们好像抓错了吧？我们不认识啊。我找了你28年了。知道为什么抓你吗？说！知道。我杀了人了。杀了几个？杀了11个。你们报道过的那些案子，都是我做下的。我知道，我迟早会有这么一天的。
害了呀！畜生！带走！你知不知道，你犯下这些案子，给良辰人民带来多大的伤害？我做下的事情，我都不敢想。这么多年，你的心里一直没有愧疚吗？事情已经做下了，怎么办？你说？我问一下，我做下的事情会不会影响到我的2个儿子？你只关心你的孩子，那被你杀害的孩子呢？你说一下，你作案的过程，要一件一件的说。我第一次作案，那是1988年，那时候我已经结婚有了娃，家里实在是困难的很呐。我本来想着去偷些东西，结果动静大了，那女的醒了，就开始喊，喊的声音大得很，可把我吓坏了，我就动了手了。你做下这么多案子，你家里人知道不？你做下这么多案子，有没有后怕、后悔的时候？有的，2个，一个是医院里那个女护士，还有一个就是那个8岁的小女娃娃。我后悔得很呢。哎，秦总，这是我们领导秦总，公安报的记者李云。你好，你好，你好。
金总，这个案子的社会关注度非常高，但是关注的点呢比较奇怪，说什么的都有，所以他们这次来想有一个更深入的了解，写一些比较有深度的文章出来。好，请坐。好。金总，这么十恶不赦的罪犯，你还给他带吃了？这是我的习惯。开始吧。把人带进来吧。程金荣，你对你这个案子的罪名，还有这个作案过程的认定，有没有什么问题？你被捕之后有没有受到过虐待之类的？没有，他们对我挺好的。你能不能说一下，给我开一些高血压的药？我吃的都是进口的，进口的好一些，给我准备些，行不行？这么长时间有没有反省过？到底为什么干这么残忍的事？我背一想，我血压高得很。唉，杀了就杀了嘛，想那么多做什么？那2002年之后呢？这10几年的时间，为什么停止作案了？不想杀就不杀了嘛。我问一下，我的这个事情会不会影响到我儿子？那你对受害者家属有什么要说的吗？这事情已经做下了，说什么呀？赔偿金我也没拿条件，不说了。人嘛，终归是要死的。过几天我也就死了，死了我也就解脱了。那在你家里，你跟谁的关系最好呢？我和我妈的关系还可以，我爸他基本上没有管过我。小的时候他把我打得不成样子。那时候我们家的生活条件实在是困难得很呢。那一年我高中毕业以后，要找飞行员的，我也报考了，体检都过了，后来又没考上。我打听了一下，我的名额让别人顶替了。我现在进来了，我做下的这个事情不会影响到我儿子吧？张先生，你刚才说你高中毕业考飞行员，别人顶替了是吧？我们也了解了一下啊，你当时呢只是过了初试，2选1的时候呢没被选上，根本就不是你说的什么被人顶替了啊。我喝一口可以吗？从你被抓那一刻，你就一直在问会不会影响你儿子，可见你很关心你儿子。看着我，但你毁掉了多少年轻的生命，知道吗？他们的年龄有的比你儿子还小。你毁掉了多少美满的家庭，知道吗？
他们同样关心他们的孩子。看着我，我现在可以告诉你，你的儿子一定会以你为耻，你的后人会一直背负着你的罪恶，受尽人性的煎熬。你的罪恶没有理由，没有借口，你会得到惩罚，但你永远都得不到解脱，永远都不会。秦总，从凉城回来之后，您就一句话也没有说。您没什么事儿吧？没事，可能有点累了。刘，你知道什么叫 PTSD 吗？我知道啊，创伤后应激障碍。您不会的，您都已经身经百战了，不会有什么事儿的。为什么？我不配吗？我不是这个意思。你要知道，我们警察也是人，也是血肉之躯，也有困惑、迷茫、恐惧、沮丧。这么多年，之所以没有被打败，那是因为心里面有信念，就是保护人民，伸张正义，痛恨罪恶，心向光明。可是凉城这个案子，常兴荣这个罪犯，还是让我无法平静，让我不得不思考人性。人性的阴暗和扭曲，究竟是为什么？哎，老宋。哦，我知道了。老潘去世了。哦。师傅，案子结了，您放心吧。几度风雨，几度春秋，风霜雪雨波激流。历经苦难，痴心不改，少年壮志不言愁。几
度风雨几度春宵，风霜雪雨波激流，历经苦难知且不甘。傻乐什么呢？今天办案回来，在路上，我们开着车，正好碰上红绿灯，就停在人行道边上了。3个小女孩过马路，见着我们警车，鞠了一躬，高兴。你这人啊，看着你凶巴巴的，其实呢，心里最软，心细，知道疼人，有大爱。你最近又看什么书了？大爱都出来了啊！你就是小瞧人，我跟你说，你这辈子，最看不清的就是我。我看不清你啊！我从第一次见你，我就知道你犯罪动机是什么。爸，你回来了，你们俩笑什么呢？快，吃饭，拿碗快吃饭。你吃饺子，我剥半天，你不吃。你尝一下。不。爸，我有事儿要告诉你。我要去反诈中心工作。为什么？现在互联网这些骗子，他们太猖獗了，他们就是从高维度向低维度里降维打击，我得制止他们。啥叫降维打击啊？啥叫降维打击啊？降维打击就是说，那些骗子要骗你们，就是分分钟的事儿。你们还没看清他们套路就上钩。你看，听不懂了吧？所以我告诉你，一方面你们要打击电诈犯罪，另外一方面要加大宣传力度，要提醒老百姓有防范意识，尤其像你妈这样的啊，这个别什么都信啊。你又小瞧我，我现在这反电诈意识不比你们差啊。那诈骗团伙无利不起早嘛。这老百姓要做的，第一，别相信天上能掉馅饼；第二，这行得端坐得正，别怕有人敲诈。完了呢。我知道你妈最近看什么书了。什么书？哲学书，全说在点儿上了。
哟，海平，整个吃饭。喂，亲爸，海平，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我得了中国青年科技奖。哎呦，你等会儿，我打开免提，你再说一遍。怎么了？说。我得了中国青年科技奖，这可是国家级的大奖。这次得奖是我们新测那个项目，下个月我就会作为中国青年科学家代表去旭城领奖。哎呦，我们海平可真是棒呀！海平，恭喜你啊！秦爸，恭喜你，太好了啊！别骄傲啊！我陪你去啊。没事，秦爸，你要是忙的话，你就不用去了。我们市局领导会陪我一起去的。哎，你这傻孩子，你为什么就不能让我高兴高兴呢？这样说定了啊，如果除非有什么这个突发的大案要案啊，要不我就陪你去啊。行，那我就天天许愿，我希望没有大案要案。到时候你就能陪我去了。哎呀，我们丫头这么出息，你说你妈得多为你骄傲呀！骄傲，开心的都合不拢嘴了。哎，李媛呀，那个你的事情也要抓紧办了呀。啊？啥事儿啊？你们又装傻呢？你跟老赵啊，这啊，海平领奖回来，你俩回来就把事儿办了。你听见没？行了，知道了，挂了啊，挂了。一说这事儿就装傻，他这事儿真得抓紧办啊！一晃20多年，苦一辈子。妈，我觉得老赵不错。这个小孩子家什么不错，大人的事儿你少管啊。我怎么不能管啊？哎，香蕉还堵不上你的嘴是不是？来，你给我堵上。你呀，才是一个心里面有大爱的人，谁的事儿都惦记着。酱多啊。咸了。你笑什么呀？没什么。下星期啊，把你女朋友带过来，让我们看看。爸，我没女朋友。重说，你忘了我是干什么的了是吗？可是我真没女朋友。是吗？不是，我真没女朋友，你跟看着我干嘛呀？抓紧，抓紧！蒙这么多年，这次没蒙对。原来你都是蒙我的。有那个感觉。有时候我觉得现在挺好的啊。你看，你想让他上医学院，他现在也，完成你心愿，他也都读完了，也当警察了，是不是？你是叶海平吧？哦，我是。你能不能跟我去个地方？
你要带他去哪儿啊？你是谁呀？我叫牛静儿，牛玉国的女儿。叶警官，我爸他得癌症了，快不行了，你能不能跟我去趟医院，去看看他？不能，我们还有事儿呢。别走，别走，别走，别走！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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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求你们了，听我说完行吗？我也恨他，但是他是我爸爸呀，我没有办法。他这么些年一直被病折磨着，这都是他的报应。但是你说他快死了，怎么办？我知道他心里一直有愧，我也知道他想有个悔过的机会，我都知道。他虽然不说，叶警官，我其实我没有脸跟你提这样的要求，但是我做闺女的，我就想替他做最后一件事儿。我想让他走的时候能安心一点，行吗？我求你了。走了，别走，别走，别走！求求你们了，求求你们了！妈，我想去。我送你们。谢谢，谢谢。其实这些年，我爸就是偷了条命回来，活着也是受罪。这又得了大病，每天都是一种煎熬。我其实一直在找你呢。我昨天看了电视，才知道你来旭城了。爸，爸，你听好了啊！这位警官，他叫叶海平，他是叶茂生警官的女儿。爸，你别动！爸，你看，我知道你心里想的，你不是一直想找叶警官道歉谢罪吗？我这不是给你找来了吗？爸，你看一眼，爸，在这儿呢，叶警官在这儿呢，爸。医生，医生！
当了7年的片警，总算是过了一把刑警的瘾。马上就要去抓捕了，要是有不幸，我也算是对得起我这身警服了。我是刑警，我是刑警。案子结了，有1份，咱就算1份。